那么右三魔中呢，知善男子，坚尼正心，魔不得变。那么右三魔中呢，知善男子，坚尼正心，魔不得变。穷生类本，官比忧亲，常劳动远，疑惑或无，生嫉妒得，世人坠入了七断灭论，或即生灭，或欲尽灭，或苦尽灭，或极乐灭，或极舍灭，如是循环。穷尽七际，现前消灭灭于无故，由此嫉妒死后断灭，堕落外道获菩提心，这则名为第九外道立五阴中，死后断灭心颠倒。这个我们要了解那个死是身体断灭呢，我们佛性都还在不会断灭。所以说死后断灭就不正确。那么右三魔中知善男子，坚尼正心，魔得变。穷生类本，官比忧亲呢，常劳动远，疑惑或有，生嫉妒得，世人坠入五涅盘论。所以这个五涅盘，或于欲界为正转一。关键严敏，生爱慕故，或以初禅性无忧故，或以二禅心无苦故，或以三禅局业随故，或以四禅苦乐二往，不受轮回生灭性故。这个呢已经到了这个10个。迷有漏失，迷有漏天作无为解，这个有漏天把它当作呢无为来解说。那么五次呢，安隐为圣净一，如是循环。五次呢，究竟由此嫉妒五现涅盘，堕落外道呢获菩提心，是则名为第10外道。立五中呢，五现涅盘，心颠倒，而那如是10种，禅那狂解，就是狂慧的解说，皆是行因用心交付，故现呢，失误，这样的领悟都是在行因呢，用心来这个去想去记行因的内容，众生呢顽迷顽固迷昧，不自呢逞量，逢此现前以迷为解，我们还在迷昧中认为说已经呢了解领悟了，自言登圣，大妄已成，堕无间狱。汝等必须将如来语以我灭后呢传施末法，遍令众生解了思义都令众生呢能够了解这个义理，无令呢心魔自起身内，保持护复消习邪见。就让我们那个整个不正确的见解都已经消灭了，没有了，所以我们了解，在无问自说的方面呢，在我们来讲都是离得好远了。可是呢，毕竟要努力修就会有一些呢会遇到。
那么佛就呢一直交代呢说将这一些呢都要告诉这个我们现在末劫修道的人，那么教其身心呢开解真义这个导师都蛮重要就是一定呢要开解真义疑无上道不招呢知起就是那个分之七路勿令呢兴起得少为主做大觉王清净呢标主所以我们了解这个都是施以这个交代阿难要呢去行使的。阿难彼善男子修三摩地行因尽者诸世间性忧轻劳动同分生机肃然挥泪就是我们呢这个忧轻劳动那个行因同分生机已经呢肃然，就是很快的都已经挥泪就不见了。那么晨系刚扭补特切柔，补特切柔呢就是众生让众生呢再犯的叫做补特切柔。那么愁叶生脉感应玄觉。那么以涅盘天将大明悟就是已经接近那个涅盘了已经呢快成就。那么如鸡后面给哪里提都已经天要光瞻顾东方已见金色已经日头要出来六根呢虚静无护持意心都不会外放，不会跑掉了。那么内外瞻明入手入深达十方12种类寿命的缘由就是这个12类生它为什么会生，它为什么生出来是那个形象它的因由我们都已经知道了观有直远之类不招，于十方界以惑其同。那么精色不成发现幽密此则名为世因的区域已经呢前面色受想行这个世因已经全部都破了，现在已经最后一个世因。那么世因再破呢就已经正了所以最后一个那么这一边所讲的这一段就是通明世因的始终世因的开始跟世因的结束那个相就在这一段的文字里面行因已经尽了或始终不起狂解不起狂解就不用经历那一些魔或妄念便能觉知常住圆定，故呢乃称修三摩地就是实际的那个已经在正定之中。那么行因尽者知世间性及行因那个生灭性知世间一切的有为之法，那么无非呢流变生灭老轻忧轻劳动同分的生机所以行因就是这个忧轻劳动。那么观呢幽隐清清这个劳动之根源就是12类生同分的生机为什么会生在凡尘那个同分一样一起的。那么即同呢生机，机就是表生之处机呢明动之时。那其意就是一肃然挥泪呢这个晨系刚扭肃然呢即忽然挥毁坏破裂裂破了晨系呢刚扭，晨呢就是深沉，细就是微细，刚呢就是往上的那个大刚牛呢为一中的纽扣。那么此状生机是刚牛
为刚一之枢要。功夫到这个地方，忽然呢挥泪，承系刚扭，则不透切容。我们中文叫做四取去，就是中有生众生呢由此能事事趋早于知趣而受生，就是六道。我们六道呢受生，受生所以酬答夙业，就是我们往事造了什么业，现在要来就是回报。而酬业之生前脉络即是行因，为生灭的根源。感应玄觉，感应呢就是因果。而缘呢，玄觉者以行因既然已经尽了，生前脉络已经断，那么因往果上，不复受生，已经呢不再还尘再受生，故云玄觉。以涅盘性天为五阴守护，人转生死，昏如长夜就是拢黑黑暗暗，黑夜长夜，将呢大明物天要亮了。那么言将者为才有明物之前兆，故下雨显之前三阴尽，如鸡出以及二三明为色为这个见金色，要不看到天光。那么行因寂尽离好像鸡最后这个题名瞻顾性天一落东方已有精明之色但未大明白已经天快亮了，还没有很亮。那么以其上为四阴守护，还被这个最后一个四阴这个覆盖。那么六根呢虚静无复持意，受阴尽故虚没有领纳。所以我们受阴就是领纳外境，所以我们在完成日常生活之中不要领纳外境就是不受。那不受的话呢，就是一心正受我们的佛性最理想。可是呢，我们一下子说一切都不受呢，大概也不那么容易都是要努力。那么想因静故静，这个想因不会想了就没有烦恼那我们想就引起很多的事那离分别一想我们就有分别心那想因尽了分别心就没有了。那么行因尽的时候就已经呢不会再外跑了。我们的六根不向外跑了，就不会当家做主六根呢都可以降伏了绝圈流，不会再圈流。那么内这六性既以湛然明净况色阴先尽，外这六尘起更呢纷扰就不会纷纷扰扰第一个色阴尽外尘就已经呢我们都不住相了。那么如是的内跟外境同归暂明这一体内跟外境全部都归回来，暂然常住我们那真心佛性那个一体故曰入无所入入无所入就是已经回到本来。那深达十方12种类寿命的缘由为什么会在凡尘呈现现象？那么自此根尘既消六根六尘都已经消亡了，消灭了，没有了刚牛自破已经破除。第八世从此显现。那么寿命缘由即是四因我们呢就是要了解我们生呢从四起这个四因先来，然后我们要破除的话
要色因先破。然意是呢，类生的别相，所谓的各命由序呀，各个的那个命由来的根源，怎么来的？显义前之总相而见。现在是已经呢个别12类生呢，都知道。故曰深达。十方世界呢12种类，众生投胎寿命的根本缘由。若知此是无明幻力所起，那么离以依他起性，我们呢就离以依他起，则是因自可以顿超，就是已经全部都超越了，超越是因，没有被是因覆盖。那么其乃行人至此，我们修道人到这个地方呢，观彼寿命的缘由。执此为本源真心，那个寿命为什么会落入凡尘的那个原因我们认为是我们的本源真心，所以讲观有执远，遂至是因终不可破，就是错误的一个观念是因就破不了，到达最后的一点点一里路就走不到。那么虽不可破，而行因已经尽了，果报不迁，果报已经不迁我们去接受那个果报，故曰呢，知类不招，12种类没给咱招啦，来出修这个种类，则尽12种类皆不能牵引受身。那么唯见呢十方的世界同一的事性，同是为是，一体变现，更无别法之可得，故曰以惑其同。那此即已得六消，还没有亡一就是我们的眼耳鼻舌身意六已经消了，可是这个一还在，还没有亡一，精色不成发现幽密，为世经言明，常得现前，如痴见性天，已有精明之色，不复更沉，袂个定落，虽为大明难以东方花白，显现幽暗隐秘之处，缘起具见暗中之物，此则名为是因未破之区域，所以这段呢，因为比较重要，所以我们全部都加以分析。那么若以勤招以后同中磨灭消磨六门，合开成就见闻通灵，互用清净，十方世界即以身心如慧琉璃，内外明彻明是因际，所以这个讲是因际的状态。那么是能则能呢超越命浊。那么观其所由为什么会有着是因的覆盖？就是妄象虚无颠倒妄想，以为其本。就是我们的那个就一样呢，就是妄想。可是呢，这个妄象虚无，没有形象的，只是我们的念头颠倒。那么勤招为呢群生果报，就是12类生12类生的果报那个叫勤招。若能圈招受生呢，故曰皆能。就是12类生呢，拢会甲咱牵去出世，只要你的缘甲相较深，甲一个种类较深就牵去出世，所以群招。那么以后其同行因已经破了，那么知类不招，12种类都不这个着急。那是因现前故观呢十方为是，十方呢全部都剩下是，一体变现，更无别法，都是是。是谓以后同中，大家呢都一样相同之中。那么同就是一体，消磨六门，合开成就，
就是基于铜中呢，加工用型啊，这个消融，磨练六根的门头啊，合之呢则一呀，开之呢则六，以六根呢为一根用，以眼睛啊能够看见，眼睛呢能够听到，眼睛呢能够闻到气味，眼睛呢好像舌头，眼睛好像身有触摸，眼睛呢好像意啊能够这个想象，所以一根呢为六根用，所以我们看到这边大概会觉得说好像卡通影片，可是这个真的是可以修到达的状态，就是这个合开呢，就是能够全部一根呢合开成就，一根当六根用，所以这个我们了解到很不容易到达这个状态，多合明合成就，以一根呢为六根用，以眼呢不睹见色，而能闻嗅尝觉，触知名，知名为这个开成就，那么一根如是根呢合开皆然，这个每一根都一样，耳根我们耳朵也可以这个看见了，所以为什么这个仙佛来借窍都不用转头他的这个身根身根可以当眼根用，所以后脑袋瓜有眼睛那个点完师讲师在抄黑板，他说你那个字错了，他根本就没有转过去看，可是他为什么知道？就是这样。我们每一个人都可以六根互用，只要我们都修到这个成就了以后就是六根可以互用，所以我们知道了真理以后，就会说原来仙佛他身根一根可以当六根用，根本不用转头就知道，而且他也不用这个起心动念就知道你现在想什么，有那个六通那个他心通，所以我们了解说这个是我们修就有办法达到的。见闻通灵互用清净，不为呢情界脱缠，亦以情气交彻。那个我们呢这个情界有情跟世界啦，那个情就是有情，然后界就是无情，已经脱缠，情界脱缠，脱离那个缠爱。那么以这个情趣交彻，就是我们这个有情的这一些器官这一些器具都可以互相交彻，见闻类举六根之二，通灵其结一结集体不隔，就是不会有隔开了，已经只能够看，是我们现在的现象。就是隔开，那不隔开的话，就是全部都可以用，互用提记无隔，用呢可以互通，以及迥脱浮尘圣意两种根觉，浮尘根就是呢我们那个身体方面浮在凡尘浮尘，那么圣意呢就是我们六根里面都有那个不生不灭方面的义理，那个是属于圣意，就是我们的意念可以用在凡尘方面，我们也可以用在修道方面，那个就叫圣意。那么这两种根觉无障无碍，故曰呢这个清净。那么此即情界脱缠，下则去界交彻，十方世界即以真心
外气啊内根，那么前世自己啊心光，所以各位同学，外面啊是整个世界，我们里面的六根，前世啊自己的心光，世界跟身心啊，当然不复更有，就是已经融成一体了，世界跟身心啊，已经呢一体了，故云呢如慧琉璃，内外啊明澈，及前这个所谓啊山河大地啊，应念化成啊无上知觉，整个这个山河大地啊，无上知觉就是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整个山河大地呢，就是我们的佛性本体。那么自此啊，一念不生，不生不灭，以生灭和合之相啊，灭，已经呢，消失了。不云呐，名世因啊，已经尽。那么世人则能超越啊，命浊。那么此经的命浊，以一性呢，六用。同这个义这个相知啊为体，同义啊，它互相指之变成了一体。那么观其世因之所由来，莫非呢梦幻，所以我们了解世因也是假的，非有啊谓之妄，非无啊谓之相，妄相，就是非有也非无，有就相。无啊就妄，妄相。那么性体啊空寂，故名啊虚无，虚无。那迷呢真性啊名为颠倒。我们迷了违背了真性，就叫颠倒。那么言无啊别法，唯此妄想，没有别的法了，有的话就是妄想，就是我们的妄想。那么以为世因之根本，世因的根本啊，就是妄想，所以我们了解啊，我们假如说能够了解到世因是假的，不真，我们就可以超越，超越世因，整个啊，就已经证悟了。但能呢达妄，则世因啊何有？达妄就是啊，你通达那个妄。就是全部啊都是空，能够达妄啊，就是已经恢复到真。那么阿难当知啊，是善男子，穷诸行空，一世啊还原，以昧生昧啊，而以极昧啊，精妙啊未远。所以那个世因还没有消除之前啊，就是极昧精妙啊还没有圆满。这个呢，告诉我们世因啊，这个10种邪执啊，就是我们执着第一个呢，这个因所因执啊，穷之行空，为呢研究啊，到根源穷尽啊，那个行因，而至于空，其行因已经尽了一世啊还原。已经到达那个事的状态，那么指行尽啊示现，行因已经尽了事因啊呈现，那么以八事啊还本还原在我们第八事，所以我们呢这个修道呢这个认第八事啊很重要，因为第八事它的功用很大，我们呢这个来投胎这个第八世先来，我们归空一口气不来，第八世最后离开身体，所以叫气后来先呐，做主翁。我们呢这个子人翁啊，就是第八。那么第八呢，在佛经里面呢，就叫含藏识，含藏识就叫如来藏。所以我们了解我们众生啊比较重视的是我们的善恶种子，所以啊我们就讲第八阿赖耶识啊含藏善恶种子，我们认为这样比较熟悉呀，可是它还含藏
山河大地。所以我们了解我们第八的阿赖耶识啊，含藏山河大地。可是我们比较好像山河大地含藏在我们的真心佛性之中啊，没有研究的人会觉得很奇怪，所以社会就不强调了。我们外面听啊，就很少听了，都说含藏善恶种子，其实它含藏的是间的山河大地，是整个啦。我们阿赖耶识啊，它是整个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啊。因为我们要了解到虽然是佛性本体啊，可是我们在完成应用的时候啊，我们能够修道，努力的来做，我们还会啊把整个阿赖耶识啊发挥到淋漓尽致。那一般我们看社会人士啊，会不会？绝对不会。他一定投入完成能力的追求。那他对呢第几世啊，他重不重要？你第一、第二一直到第七、第八，他都没知呀，不知道了。他也不去追求，因为他认为不关他的事。关不关？是非常重要啦。我们要了解到，或许都一直讲，假如说我们够智慧了，我们一出生以后我们把第八的阿赖耶识把它转成阿摩罗识。那转成阿摩罗识我们不要转成我们现在自然而然天地之间就把我们转到第七。第七是末那识。我们讲那个六根呢就是第七识就是根六的根源。然后六根是依赖第七末那所以末那识给前面眼耳鼻舌身意有它全部都是依赖第七所以第八给第七，第七给前面的六，那我们就这样一直在前面六一直在运转。所以我们讲六呢是讲意识讲意根呢那个是讲第七末那识所以我们就已经形成习惯性，不会说把那个第八的阿赖耶识转到阿摩罗识，我们一定转到第七的末那识。末那识呢是我们的潜意识潜意识。第八是含藏识，它含藏我们都重视三恶种子可是它也含藏山河大地。可是我们只有重视三恶种子，因为我们在凡尘看看你的善恶种子善多的话你的福报大恶多的话你就很坎坷我们重视这个然后我们就接着前面跑到七又跑到前面的六就一定是这样都没有好像说没有那个这个改善的空间所以各位以后假如说再转世的话，记得出生以后把第八转成阿摩罗识。阿摩罗识叫无垢识，没有污垢了，这样会不会？都没人背因为这个我们一般都称，因为没有这个名称你说没做第九识那个没有那个第九识。阿摩罗识是佛成佛的果位，它果位的名称叫阿摩罗识。那阿摩罗识它跟阿赖耶识阿赖耶识我们把它修的话就变成大圆镜智，对不对？大圆镜智就是说物来则现，物去不留
那阿摩罗氏呢，他不是说物来则现而已，他能够分辨万物啦，万物都分辨，可是他不染，不染万物，差在他能够投入万物，不染万物，所以阿摩罗氏的殊胜比那个阿赖耶识来的阿赖耶识的话，我们就把自己的脸当成一面镜子我就一面镜，你物件来，我就让你显出来，你物件若去就无去我不留，物来则现，物去不留所以我们在生活之中运用物来则现，物去不留，最理想那个已经都呈现了我们性清净了性都清净，可是我们都不会用了所以我们要先了解了解真理以后我们会用会用了以后对我们帮助就很大。所以呢，我们就看这一段就是那个四因的那个第一个所以这个八识还本还原已经呢灭掉那个机识牵流生灭之性，而以四因呢寂灭之性精妙未远寂就是常德离生死，灭就是净德灭烦恼。那么精呢即我德有真体就是有真正的那个体。那妙呢乐德寂神用。那么总为就是一个涅槃必呢透过这个四因使得圆满。那么虽已现前，但呢真经妙明尚未发光被这个四因覆盖过去有这个四因看掉的。那么能令己身根格合开，亦以十方呢之类通觉觉知通闻能入言远若于所归立真常因生圣洁者，世人则堕呢因所因持这个索毗迦罗所归的名地这个索毗迦罗就是印度有名的外道很有名的外道，他建立那个名地就是25地那么承其伴侣弥佛菩提王师之见是名第一立所得心成所归国，言为圆通违背涅槃尘生呢外道种那么先举那个起执之有，为什么会执着的原因道凡这个起执必睹大定之中殊胜之相所以我们在大定之中有形象呈现要很注意殊胜之相你也不要住相，住相就有问题了。那么能令自己之身六根隔爱消融，合六根为一根之用，开一根为六根之用亦以十方12类身通一见闻觉知。那么此为其心这通同吻合，能入圆远圆远就是四因圆呢就是表万化脱死就是整个我们凡尘万象化这个变化开始言表之类遍含。那么其言能入者亦名四因荡尽四因色受想行已经尽了归是已处而已才归到这个地方。那么下方是所起的法执，若以所归
即是能入言远，犹不达，即是因，不知道呢，这样呢就是是因，虽妄力啊增长，堪可依据，就是认为啊，当挖这挖可，因即依也，以为举果，已经到达呢，佛果位，生殊胜之解。那么世人呢，则堕呢因所因执啊，本非可依，本来不能依的，而谬执啊，这个能依之心，所依之境，故曰呢因所因执。那么是乃无明的幻影，妄象虚无啊，咱的那个是因妄象虚无。那么毕竟啊无实。如人梦见啊，依归得脱之地，岂有真实哉？不是真实的啦，假。这个索毗迦罗，我们中文叫做黄华外道，这个印度很有名，这个士师啊，梵天，以我为能归啊，以明帝啊为所归，承取伴侣，就是同类。那么弥佛菩提啊，王师呢这个知见，弥了佛果菩提呀，无德之真道，无德啊才是德啦，有德就不对了。我是自己呀，因地啊知见啊之妙心，是名第一力所得心，是不是呢？圆满菩提呀，归无所得。我们修道呢，圆满菩提呢，就是归无所得，什么都无所得就是对了。你认为有所得啊，那错了。就已经还没到达那个佛的那个果位。那么即你心有所得，果有所归。如人呢，梦见啊，蛇得黄金，归于家中啊，所得所归啊。皆非真实也，你若醒起来，逐项嘛拢无，梦见讲有啊，金啊拢摕转来，拢搬转来，醒起来拢无半项，唯言圆通，悲涅盘成，生呢外道走。这个是十语是因的第一个。阿难又善男子，穷诸行空，以昧生昧啊，所有的生昧都已经昧了。那行空啊，也已经穷了，所有行啊都空，而以极昧啊，精妙未圆，若以所归啊，染为自体，尽是啊空界，12类内，12类身里面，所有的众生啊，皆我身中一类流出，生圣劫者啊，世人则堕。能挥能直，摩悉所罗，这个呢魔王，摩悉所罗现无边身，承其伴侣，弥佛菩提王师之见，是名第二，力能为心成能事果，为远圆通，涅盘成，生大漫天，就是骄傲，我片远走。这个能挥能直啊，就是有能。若以所归，前旦呢，直为归托之处，此则呢，然为自体，即妄生观世，久久观尘唯见事体无边，不见呢有身故，即以是心呢为自体，遂谓呢虚空，尽虚空界。12种类12类身呢，所有的众生皆我身中呢，一类流出生殊胜劫者，将必呢以我为能生彼，而彼非能生我，我可以生他呢，他不可以生我，又是骄傲了，故曰呢，世人则堕呢，能挥能直，摩悉所罗。即色界顶天乃这个3目8臂，骑白牛，持白佛，
自在天是也，所以这个摩须娑罗天在他化自在天里面管辖。那么君云现无边身者，为大自在天自具于身中，能现无边众生之身。而此世因的修行人，具我生彼12类身，以彼具头，跟他那个摩须娑罗所这个记的一样，故云曾取伴侣，不信别有因果，弥佛所证的菩提是果觉，忘记比天为甚，王师正知正见的因心，是名第二，力能为心，成能是果，因见是因，能摄能生，遂力为能，为因心，十方众生皆我流出，虽未成就能事之果，违背远离圆通，违背涅盘，那个成生大漫天，就是骄傲即大自在天，自己能生一切，故以大漫为名，又即自体周遍虚空，严含一切，故曰我遍圆种，所以这个是实以这个世因的第二个。又善男子，穷之行空，以昧生昧而以即昧，精妙未远。若以所归，有所归依，自以身心，从彼流出，十方虚空，显起生起，即以多起所宣流地，作真常身，无生昧解，在生昧中早即常住，既或不生亦迷生昧，安置存迷，生圣劫者，世人则堕常非常持，即自在天曾取伴侣，弥佛菩提王师之见，是名第三，力因一心曾忘记国，唯远圆通悲涅盘城，生导圆种，颠倒的圆，这个是以这个第三，常非常，若有所归有所归依这个此以上科这个差别，上科以所归四缘染为自体，那么此科以所归的四缘为我所归依处，至于我这身心从彼流出，不仅彼能生我，及十方虚空显起生起，全部都是他生的。那么况空中所有一切也，即于多起所先流地地即处，地方所在。然世因即为虚空等，多所起处为身心等，所先流处也。作真常身，无生昧解，以彼所归世因始终不见生昧，故即作真常之身，无有生昧解也。在生昧之中早即常住，这个就属于世因。由真如不生不昧，以生昧和合，名和合事，非是不生不昧。要必破和合事昧相续心，方为常住真心。那么今世因未尽，在生昧之中早即常住者，不亦惑乎？就是使以迷惑。那么此证不了真如为不生昧性，亦见不了世因有使以微细的生昧。那么既曰这个惑不生有迷生昧，且真妄双迷，迷真又迷妄，安心住早，住在双迷之中，故曰纯迷，这个很深沉的那个迷昧。那么缓生圣解，
那个迷妹把它认为是圣洁，是以世因而作呢常住，这样解说。那么我及万物皆是非常，故曰呢，则堕呢常非常直，即自在天及异界的顶天，魔王天呐，这个涅盘经呢加瞻言说，一切众生呢悉至自在天座。那么楞伽经呢，这个图非外道说，即自在天为万物因。那么今以世因为身心，从彼流出，及虚空万物皆其生起。那么正以此天呢相似，所以讲成其伴侣。那么既或不生昧性则必迷佛果菩提道；亦迷生昧的世因，则必亡失正知正见。是名第三，立因一心，既是能生我身心为因，又既是我归依之处，成忘记果，为以生灭世因作增长身，成就呢忘记之果，亡失呢本修，是以圆通相违远，流入外道。正与涅盘相反背。那么此一上科同一世因，而手执则异指的内容不一样。前指我缘能生万物，那么此指彼缘能生我心。所以两个指故指的内容不同。那么右彼右善男子，穷之行空呢，以昧生昧。而以极昧精妙为缘，所以我们对这个本来的佛讲的经文里面就已经明确的告诉我们，说在极昧的那个精妙还没有圆满。那么若以所知知片缘，所知这个知已经片缘，因知立解。我们呢不能建立那变有为，有为就已经不对了，所以因知在立结，就已经错误了。那么十方的草木皆称有情，那我们了解这个草木它不会呢，这个产生情爱，以人无义这样呢就怪了。草木为人，人时完成了十方的草树。无则骗之生圣解，这样把它认为是圣洁。那么人呢就堕入知无知那个执着，那这个整下呢破查占理持一切觉成其伴侣，就使以这个外道的弥佛菩提王师之见。是名第四具缘之心成虚妙果。为圆通被涅盘成生导之种，这个实以第四。那我们小就不看了。又善男子，穷之行空，以昧生昧而以极昧精妙为缘。若于圆融根复用之中，以得随顺，便于圆化一切发生，求佛光明。热水清净，爱风周流，观尘成就，各个从事以此勤诚，作本因，立常注解，世人则堕生无生执，所以我们了解这个一切求佛光明，热水清净，爱风周流，观尘成就这个凡尘的尘世。完成的事这个让它去自然你不能以这个凡尘事把它列入你修道的内容所以它呢常不常住你就不用去在意了你一在意呢就堕入生无生这一些呢到底是产生呢还是没有这个支架设佛呢并婆罗门勤心一生呢是否从水
求出生死啊，成其伴侣。这个已经呢都弥佛菩提，王师呢知见，是名第五。既着从事啊，迷心从物，已经迷自己的心呐，都已经注重在外相物，力望呢求因呐，求忘记，委圆圆通，就是啊，希望呢得到呢圆通，就违背啊涅盘城，生变化走，所以我们了解这个也一样的都不正确。又善男子，穷之行空，以昧生昧，而以极昧啊，精妙未圆，漏于言明，这个句呀，明中虚，灰昧呢群化，以永昧一呀，这个昧群化永昧一呀，为所归依，所归依我们要归入啊，不是不昧的佛性本体，不要归入呢这一些现象。那以这个为圣觉的话，世人就堕入呢，这个归无啊，归执，无想天中呢，这个生肉多成其伴侣，弥佛的菩提呀，王师知见，是名第六呢，这个圆虚无心呐，成空王果，唯眼圆通呢，被涅盘城，生断灭懂。就已经呢断灭。又善男子，穷之行空，以昧生昧啊，而以极昧，精妙未圆，若于圆常，故生常住啊，同于这个精圆，常不请示生圣洁者。所以我们了解说，这个常不请示啊，都是讲啊，伫咧活拢未死啊，拢唔免倒的。拢徛咧，这样呢，生圣洁，这个人就堕入啊，贪非贪执啊，就是贪心，知而是头，求长命者，成其伴侣，那个而是头呢，就是求长命，一样弥佛菩提呀，王师知见，是名第七呢，执着命缘，立故忘因啊，去长老果。为圆通呢，被涅盘城，生呢妄言种，这个已经呢，已经是错误的。那么又善男子，穷之行空，以昧生昧，而以极昧啊，精妙未圆，观命啊，互通，切流尘劳，恐其啊，这个消尽啊，便以此计啊，做莲华功，广化七真。多真呢，保暖，知重呢其心，生圣洁者啊，世人则多，真无真执，这个知扎子，加柔成其伴侣啊，弥佛菩提王师知见，是名第八呢，花邪思因啊，利啊，吃人果，唯远圆通，被涅盘城。这个生天魔种，这个比较厉害，生这个天魔，因为他都还落入啊凡尘的这一些肉身享受。那么又善男子，穷之行空，以昧生昧，而以其昧呢精妙未圆，以命圆中，分别精出啊，思结真味，因果相酬。为求感应，被呢清净道，所谓呢见苦断集呀，正昧修道，居昧以修，更不前进，生圣洁者啊，世人则堕，定性的声闻，知无闻声增上者成其伴侣，弥佛这个菩提王师知见，是名第九，严经呢应心成。去极果，唯眼圆通，被涅盘城，生禅空种，这个已经呢定性的声闻，都已经呢没办法再前进了。用呢善男子，穷之行空，以昧生昧啊，而极昧，精妙未圆，若于圆融清净觉明，花语深妙，
极力涅盘而不前进啊，生圣劫者。所以我们了解说，这个假如说已经对什么有生圣劫啊，那个都不正确啦。一定要回归呢到我们佛性的那个正定。那么世人则堕入定性的蔽知。前面是定性声闻，这个定性的蔽知。诸言独论。就是远觉啦，修12因缘，不回心者成其伴侣。弥佛菩提王师之见，是名第10。圆觉稳心，成赞名果，回远圆通悲涅盘成。生觉圆明，不化圆走。这个定性呢，一落入定性就成就不了了。而呢，如是10种禅那，中途成狂，就是在修持的中间他没有按照我们佛性的本定来修持都会成问题。那么因依迷惑，以未足之中生满足症，还没有修持到了，他以为都是到了。那么皆是世因，用心交付故生思维。在世因显现形象的时候没有认清。那么众生迷惘，不自陈量，逢此现前各以所受先习迷心而自修习。那么将为毕竟所归宁地，自言满足无上菩提。大妄已成外道邪魔，所感业中堕无间狱。声闻缘觉不成这个精进。所以这个10种禅那就是那个世因。那么世因未曾起执总使以善境都不要执，就是使以善境界。那么中成狂因依迷惑，未自圆通。那么中间遭知起，就是知业，然后欺入，各起狂结，因依颠倒见，不自觉知，故曰迷惑。又以未足之中生满足症。还没有到极昧现前就已经满足了。那么宝果不浅，就是认为已经到了。智慧已经足了。就其所以皆是世因未破，那用心不纯。所以我们还是要深入这个自己的用功要存心。妄念以正念交互而起。若妄念盛的时候就有一些比较显现善的境界。那正念的时候这一些境界又不见了。所以正念我们要了解说是正确的，没有来引诱我们。那么众生迷惘，不自己这个思成量度逢此境界现前各以所爱而取。先习迷心，已经虚结欣喜偏爱邪种，迷暗自心。那么今以定中所的境界是以先心相似，头鼻并根，发起顾及疾病熏起而自修习。那么前8种以自守记果迷是毕竟所归宁地，将为即是安身立命之处。那么后2种以自守正果自言满足无上菩提妄言即正。大妄已成外道邪魔8种所感有漏缠缚所感之业终尽，必堕入无间地狱。声闻缘觉所证乃是无漏所感，必无堕狱之事。为是不成增进永必化尘，就永远住在化尘里面。
不达保守，没有办法到达呢妙觉，那么以圆通之中呢变这个魔障碍。那么汝等诚心秉如来道，将此法门以我灭后传世末世，不令众生呢解了私意无令见谋自作成内保虽哀救消其邪也，令其身心呢入佛之见。那么从此成就不遭欺辱。如是法门先过去世恒沙劫中，微尘如来惩处心开，得无上道。所以这一段呢，佛就很慎重的在讲说汝等呢成大悲救世之心，秉如来觉他之道，将此变魔法门以我灭后传世末世保虽哀救消息邪也这个虽安也保虽禅定哀救行人消磨习灭邪见之眼，邪眼即前颠倒分别见爱前障真知这个真正的知见。那么今既习灭，则障尽离现，令其身心自然得入佛之知见。那么从此为始成就圆通，中中流入萨婆罗海这个中中流入即以此修正圆通之心，用中心如汝的妙智观中道如汝的妙理，中中流入妙觉果海萨婆罗海就是妙觉果海。那么直至成佛，不遭其辱。所谓的终始地位中间永无之委屈相都是直心如是法门指五因变魔的法门先过去世恒沙劫中微尘如来乘此心开，得无上道，就是过去的成道都是这样。那么世因漏尽则汝现前知根互用，从互用之中能入菩萨金刚前会圆明精心仪中花化，如镜琉璃，内含宝月，如是乃超实性实住实行实回向，释迦行心，菩萨所行金刚实地，等觉圆明，入于如来妙庄严海，圆满菩提归无所得所以我们了解到这个圆满菩提归无所得就是佛已经讲到究竟了已经全部都不保留全部都讲了。那么世因漏尽知根可以互用，从互用之中便能入于菩萨金刚前会及前之前会地实地之后这个佛位之前及等觉圆明精心仪中花化扩周法界就是圆局照无边就是明前具云，现在之菩萨今各入圆明，此即圆通体故号精心，为成真无妄之妙心，如镜琉璃，欲圆明精心含月比喻于中花化发起神通变化如论这个物证以其佛果这个物证已经跟佛的果位一样了。如是乃超实性实住等亦以出住为能超。那么中间这个滋味为所超所以我们了解这个无问自收前面那个渐修的方法，在无问自收之前都已经收了。
那么这一段无问之说啊，是从凡夫啊直接到达佛定，所以才讲说超过实性实智啊，然后实行实为相，那个啊，已经呢全部都超过，这个是属于啊，顿入法门顿教的，不像呢，那个渐修一阶一阶的。所以这个比较会有那个考验。如来妙庄严海，以万德庄严国海各尽啊其妙是为呢这个胡究竟圆满菩提啊，以正得一切种子圆满无余啊是自究竟。那么归无所得，以契合性真本有不从外得啊，是离究竟。所以我们了解啊，我们性本来就有所以啊不用再从外面得啦，无所得就契合我们的性真本来就有不从外得。那么从性呢起修修还呢去性。我们要全性起修啊，全修在性，所以这个性啊，让我们成就离性真之外啊，无有少法可得，一点点法都没有。前面有讲狂性自歇啊，歇即菩提，圣境啊明心不从人得。那么此事过去啊，先佛世尊奢摩他中啊，毗婆舍奴结明分析啊，微细的模式，魔境现前啊，汝能暗示心过洗除，不落邪见啊，阴魔消灭天魔垂璨，大力鬼神啊此破逃世，魑魅魍魉无护啊出生，直至菩提啊。无知少华，下列增进啊，一大涅盘，心不迷闷。这又是非常这个好的一个交代。即凡这个佛遍摩法门啊，授于修习大定啊，增进这个圣位之心要。奢摩他呢，指定之中，用毗婆舍奴观会。毗婆舍奴就是观啦，然后我们就是了解奢摩他呢，就是领悟圆融的道理，定慧呢均等，因中始觉啊，自明分析呢微细的模式，魔境啊，现前，汝便呢能视，魔境现前呢就能够认识，自魔虽然由定啊，实乃由心。但心中呢，不生圣洁呀，则心垢洗除，子人不迷，则彼魔事啊，无来如何啊？只要你不迷，那个魔啊就没有你的办法，自不落于啊邪见网之中，那个阴魔及心见啊恶魔，由心垢洗除啊，则阴魔消灭。内魔既消啊，则外之天魔啊，自应呢垂璨，大力鬼神啊，见其王上而垂璨啊，自应啊上胆逃世，魑魅魍魉知晓鬼神，自应啊潜中匿迹，无护啊出生，直至菩提啊，无之少华，所谓啊一物啊一切物，一正啊一切正，无知呢，少华以知谓功德。那么从事下列二圣啊，亦能回小向大。以如来所大涅盘心啊，不迷闷。若知末世啊，已顿的众生，为是禅呐，不知说法，乐修三昧，如恐同学一心啊，欠令持我佛顶陀罗尼咒。若未能诵啊，写于禅堂，或带身上，一切之魔所不能动。
这个呢转令啊，这个咒护众生，这个咒来保护众生所以这个蛮高的一个咒。那么持曰呢末世之法气盛啊时了，此感呢忧虑啊况以迷啊暗顿众生志不明根不立，以志不明啊为是禅那之中差别的镜像，根不立啊不知呢佛所说变魔的法要自力法力啊二元啊全部都缺少，而乃乐修呢耳根三昧直修还轮之定，如空未能呢这个暗示啊魔境，就是认识魔境，误入邪网，其同于邪也进入邪网就跟血一样。那么自当劝令啊，一心呢持我佛顶呢陀罗尼咒按专呢这个持咒既称佛顶，即最真呢最胜之法，又称呢陀罗尼即总一切法持无量义一切法义啊皆在其中事后呢无这个诵信就是讲袂晓去上，那么写于禅堂咱咧怀所在，或是呢带在身上，那么一切之魔所不能动你有这个咒楞严咒那个魔就不能动。以此咒呢常有金刚藏金刚藏王菩萨种族啊，并其见熟昼夜啊随事故也拢伫咧咧甲你鼓励的这个修持啊。那么汝当恭敬啊十方如来究竟啊进修最后的垂法那么如来反复的叮咛之意啊深切恭亲啊，此是十方如来自始至终究竟进修之法，当呢恭敬亲诚而修习以次力，临悯末世啊垂范，而宣传之以利他垂是痴心啊修习一范。阿难呢即从咒起，温和是回顶礼亲奉，义词呢无失，于大众之中呢重复白佛如佛所言，五阴相中啊五种虚妄为本想心，我等平常为蒙如来啊微妙开示，又此五阴啊未并消除，为次第尽是做一概拢该消除，还是一项一项来？如是五重以何为戒啊？这个五阴五重以什么为戒？唯愿如来发宣大慈，为此大众呢清明心目，以为末世啊一切众生咒呢将来也当机呢即从咒起，温和最后这个取垂一范开示呢教诲，顶礼接受，义词啊无失。那么重复问佛，五阴相中呢五种妄想色阴啊坚固妄想受阴呢虚名妄想，想阴啊融通妄想，行阴呢幽云妄想，事阴啊虚有妄想以为根本想心。我等平常啊只知五阴的相望当体乾空，为蒙如来呢微细的开示，又此五阴呢为并消，为次第尽，如是五重以何为戒唯愿如来能够呢这个教诲啊。那么佛告阿难经真妙明啊，本觉严净，挥流生死啊集之成垢，乃至虚空呢皆因妄想之手生起所以我们了解又是呢讲得非常根源。那么五阴呢皆以妄想为本经真啊妙明，谓呢成一无杂自真呢无妄，妙则啊局意
名呢是造育，本觉呀非修成，不是我们修才成，它本来就有，特言圆净及密满清净，非流生死。即无界呢，没有界内的分段生死，即知成过，也没有界外的那个守正涅盘，如前语想象为成，事情为过，二句远离则如华也，应时清明，乃至虚空，乃至超越世界众生举于虚空，前云后面呢空本无况复之三有。总之呢，生死涅盘即知众生世界而至虚空，皆因妄想之所生起。界内分段生死，即受想行三因；界外呢变异涅盘，即是四因。依正，依报正报，乃至虚空，即是色因。但是本觉妙明的心中，言无五因真空实相之中本无也。我们的佛性本体之中呢，没有这个五因。那么思源本觉，妙明精真，妄以发生呢知气世间，如言洛达多呢弥陀任也。思指这个五因，皆是妄想所生。那么言呢是本觉即本有的觉性，妙明精真呢即是一真法界，义显呢体用互融。既言是一真，何有五因？既一念妄动而成业事，依动呢故能见，发生呢见分，依能见故境界妄见。所以我们能见才有境界，发生呢相分。那么既有见相两分，所以发生有情世间及呢无情器界的世间。如是呢，空跟见不分，色因以节奏并起，总以不了为心，不了解就是整个都是我们真心，用之妄想，辗转妄生五因，妄成五因，故曰呢，如言洛达多就是弥陀论言。一大早睡醒了以后去照镜子。我头那无语，一直在找他的头啦。这个言洛达多究竟呢真本有，而妄呢本空。真呢本来就有，妄本来没有啦。所以我们不要像言洛达多早上起来在找自己的头。妄呢言无因这个妄没有因，于妄想中呢立因缘现。所以没有因的里面我们已经妄想了。在妄想来对我们建立因缘性。那么迷因缘者称为自然。彼虚空性由此幻生。因缘自然皆是众生呢妄心嫉妒。所以拢假啦，自然甲因缘拢假，拢不真。那么此中所以必次二记者以五因呢始从妄想而生，虽有恒无中医导计这个颠倒，然后我们去这个计算它而就，虽无恒有。所谓从毕竟无变成究竟有，是故二计不往，这两个不把它消除的话，则五因牢不可破。所以如来呢欲解妄想之言，要把妄想的根源要给除掉，先赐所依之计。那么妄呢言无因妄以发生而来，本无有，本无所有。妄呢无有因，如前面讲过，若有所因允何名妄？有因就不叫妄，就是没有，是知现前的无因为是妄想，全部呢都是妄想。
以其辗转相因，地相呢为种，于妄想之中呢，立因缘性。那么以是方便，非有实义何况呢外道邪见波无因果，故名因缘则而称五因为自然性。因缘自然这两个呢，都是我们众生的妄心嫉妒，比虚空性虽是不动不坏，有时幻妄所生，所以都是假的，才呢讲说迷妄呢有虚空依空呢立世界所以我们留下呢就一点点然后我们下次讲的时候我们把上次所抄的就是要回复到前面都在讲，我们都有写下来，对不对？我们就把那个写下来的内容又重复一次啦，这样我们对整个那个楞严经就会比较连贯，不然我们前面都忘掉了。然后我们又把它连贯下来，跟最后面这一段一起讲，就是还有一次，我们下课。各位师、各位讲师、各位坛师、各位千贤，大家好。谢谢三道天师的老千贤大德，以及感谢各位千贤给或学机会学讲。我们呢把这个最后面那个五音的这个地方我们把它讲完。270页，对不对？各位都还记得吗？讲到呢这个阿难这个即从咒起来问佛，说五阴相中这个五种虚妄是我们的本想心说我等平常都没有听过如来微妙的开示，那么现在呢这个五阴是为病消除，还是呢这次第一个一个让它呢记。那么如是五重意何为界？就是到什么呢为这个境界。那么唯愿如来发些大求，为此大众清明心目以为末世一切众生的将来缘。那佛呢就回答说阿难，这个经真妙明本觉圆净，非有呢生死极之成垢，乃至虚空皆因妄想之所生起。所以这个佛呢就跟阿难讲说呢，这个经真妙明本觉圆净就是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非留生死，不是留在生死，以及之成垢，在凡尘的污垢，乃至虚空皆因妄想之所生起。虚空也是妄想才生起的。那呢，世界就在虚空之中，是我们妄想生起来的这个虚空，然后呢出生世界，所以一切都是不真。那么思源本觉妙明经真，妄语花生知气世间，就是我们的那个佛性本体妙明经真。所以我们了解那个不废之体曰妙随缘之用曰明妙明经真，它呢就是生不灭不会变化的。那么妄以花生妄呢才会有知气世间，所以妄以花生知气世间，如眼肉达多弥陀论也。眼肉达多在他们印度很有名，就是早上呢起来的时候照镜子，那么忽然呢看不见自己的头认的那个影
所以那个佛就讲，所以那个名就是妄。可是我们把妄当成真，就是好像眼肉打斗一样。那么妄言无因妄没有原因。那么以妄想之中建立因缘性，妄想之中呢产生这个因缘性。那么迷因缘者称为自然。那么彼虚空性由实幻生，那个虚空性实在呢是由幻所产生。那么因缘自然，我们讲因缘讲自然，那么皆是众生妄心嫉妒，都是我们众生呢忘了以后去收的因缘自然，本来没有我们佛学本体里面没有名也没有相。那么而那知妄所起说妄业现在我们知道那个妄所起是什么这个状态所起，说妄因缘才会讲这个因缘自然。若妄言无，假如说这个妄本来就没有，那么说妄因缘言无所有，那个因缘自然本来就都没有。那么何况不知推自然者，因缘都没有那么推到自然更是一样没有。是故如来呢以五花明五因的本因同是妄想，我们五因全部呢都是妄想所以会称为因那我们了解我们在凡尘就是要培养那个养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这个超出所有名所有相，不在名不在相里面那我们呢要回到我们佛性本体。那么如体先因父母想生，汝心非想父母想生。假如说你的心没有想，则不来想中传命父母想生，可是我们的心不想，那这样呢就不能够来凡尘现象，就没有这个形象呢在凡尘示现所以佛就讲如我先言心想处味之前有讲说我们心中想那个处的味道，那口中呢延伸我们这个口内呢就有那个口水这个诞生。那么心想登高此心酸起悬崖不有次未来就是我们心只要想登高登高了以后到那个悬崖的边，我们的那个慈心会酸涩。那么悬崖不有没有悬崖这个出现，也错误也没有来。那么如体必非虚妄东人，口水如何呢阴痰臭出假如说我们这个身体没有跟虚妄来通轮没有通，没有跟它相通的话，那我们呢不会产生动作，那个口水不会产生所以因为我们有谈到呢那个触有想到登高，所以呢才会有反射作用。那么是故当知汝现色身名为坚固第一妄想，就是我们现在呢显现的这身体，就是第一坚固妄想。这个妄想非常的这个坚固即此所说临高想心能令汝行我们想到很高的地方就能够让我们的这个形体就是身体真受酸涩，真正的接受到那个酸涩。那么有受身能动色体，因为我们接受了接受那个现象能够呢这个影响到我们的身体。那么如今现前圣意为神二现七时
名为虚名呢第二妄想第一呢是坚固第二是虚名。那么犹如念律实如色身身归念轮我们的身体跟那个念不同轮，就是不同一类。那么汝身合因呢随念所使种种取向心生呢行取。我们的这个身体是什么原因会被我们的念头所支使？那种种的取向，我们心中呢有形象，那么心生这个寻起，我们心这个产生以后，我们的身体这个形就取，以念相应。那么悟即想心，就是我们呢醒过来那个时候就是想心。那么寐为之梦，寐就是睡觉睡着那个变成梦。所以我们了解说想跟我们的那个心都相通，不管是醒不管是睡都有都是在。则如想念劳动的妄情，名为笼通的第三妄想。所以我们那个想就是笼通笼通妄想。所以我们了解说整个五蕴呢都是妄想。那么话理不住韵律密语这应该是运转密语或者把它写印。那么甲长发生，我们指甲生长，头发呢也这个生长比较长的。那么气消容皱，我们慢慢岁数一直这个增加，我们的容貌呢皱纹都呈现。日夜相待真无觉悟白天黑夜一直过去然后我们都没有这个觉知不知道。而那若此非云何提牵？这个假如说不是你的话，为什么我们的身体会由小孩子变大人，大人变中年老人提牵？如必是真，假如说这个一定是真的，那么如何无解？你为什么都没有知觉？则汝知行念念不停就是我们这个念头一念接一念，然后时间呢一分接一分这个知行都念念不停，名为幽云这个第四妄想。这个是行因这个幽云第四妄想。那么又如精明呢暂不遥处，名恒常者一生呢不出，见闻觉知若实精真不容呢虚妄。假如说精真的话，我们容纳我们习性里面有妄。那么何因汝等增于习年独一其物经历年岁，亦妄呢既无，以后忽然复睹前意，记忆宛然。这个佛呢就讲说呢昔年往昔很多年前了看到呢一个奇物很这个不跟凡俗一般一样的那个奇怪的东西那么经过非常久的时间意也没有，妄也没有欲望都没有了。那么以后忽然复睹前意，后来呢这个被你看到很奇怪的东西你又看到了已经真久几十年前你看到这嘛几十年后你还可以记的啦记忆惘然就拢会记。那么诚不遗失那个记忆都不遗失。则此精了暂不遥中这个精了暂不遥中呢，就是咧讲咱佛性内底念念受熏我们的念头在熏呢我们的佛性本体。那么有何筹算？咱都无咧改算一天一年一年都没有在筹算。阿难当知此暂归真
这一种能够让你记得非常久以前的这个记忆它不是真如急流水望如田地，好像水看水面静止不动，可是水那个水下水面跟水下不一样水面望如田径就是拢静静无咧叮当水的脚流急不见，那个流得很湍急我们没有看到非是无流，不是水它没有流动。那么若非想缘灵受妄喜，假如说不是想的根源，我们怎么会接受我们那个妄的习性？那么非如六根互用开合此之妄想无始得灭一定要到达我们的六根互用一根当六根用六根给一根用互用开合这个妄想才会灭所以我们了解六根已经都归还给佛性本体了妄想都消失了。故如现在见闻觉知中串习机，则占了往向西无这个是第五颠倒微细的经想就是实以我们那个五蕴五蕴就是五蕴所以我们了解这个五蕴是我们在凡尘生活的时候把它酝酿酝酿本来没有，我们把它当成有了，所以才会示现在凡尘。那么而那是五受因五妄想成这个五受因我们了解这个受想行识是五受因，那么就五妄想就成就了。那么如今亦知因界的浅深为色与空是色的边际，然后因为阿难有悟佛就讲就色跟空是色的边际，为处以理是受的边际，所以我们接触凡尘万象万事以及离开就是接受。所以我们在受的这一个范围就是最需要用功的时候只要我们事来则应，事去则见那就是一切不受。那么一切都不受就是一心正受正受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那以后的想行识就没有。可是我们都认为这一些是实在的所以就接受了以后就变成是我们要去接受那个果报。那么为记与妄是想的边际你记得跟妄就是想。为昧与生生昧是行的边际占入合占归事的边际这个五因缘重叠升起一个一个色受想行识重叠升起。那么生因是有，我们为什么会在凡尘出生，就是因为是才让我们生。那灭的时候要从色除，所以灭我们就是从身体除。那么身体要从哪里除？就从不住相所有的相都不住了，就是灭灭除色相，色都灭了，然后反过来。那么离则顿悟成悟并消。我们能够领悟到最上升的真理成悟就可以消除所有的过往。那事非顿除这个理可以顿悟但是事不是顿除。因次第进，就是要一个一个来这个事一个一个把它清除。那么我以是如
金节，就是一条金打成6个结。那么何所不明？佛呢是责怪阿难，说已经跟你讲了，金只有一条，可是我们把它打成6个结，就是我们的佛性本来就是只有一体，可是我们有6根。所以这个就用把形象来比喻，这个已经呢很明白的跟你说了，为什么再次询问你再问，如应将此妄想根源，心得开通，传世未来，说你应该呢要将这个妄想根源。妄想从哪里来？它的根本源头，妄想根源要呢心得开通，就是不要有妄想，妄想都消除了，将这个真理传世，将来，就是一直流传，末法之中，知修行者。在末法之中呢，所有修行的人，让他知道这个妄。就不进入妄的那个内涵，就能够呢在佛性的那个真理之中努力。那么令是虚妄，修行的人呢，要令他认识所有的假的不真的虚的妄的要他认识实相。实相就是佛性本体，那剩下呢佛性本体以外，所有一切都是虚妄，都是假的，都不真，然后知道所有的一切都虚，都是妄，就会深深的讨厌，深深讨厌这一些呢虚妄，不实在的。就会自己产生，自己产生深深的讨厌，为什么一切都是假的，都是妄的，然后知道呢，有涅槃，知道我们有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就不念不贪念三界，就是欲界、色界、无色界都不贪念，就会努力的来修，回到我们的本来。而那若复有人遍满十方，所有虚空盈满七宝，持以这个奉上微尘之佛，曾是供养，心无虚度于云何？世人以此施佛因缘，得福多不？所以这个就用那个比较法来说呢，这个法殊胜，说我们这个虚空已经都盈满七宝，最珍贵的东西，我们用这个东西来奉上呢微尘之佛，就是供养，承事供养，这个心都没有虚度，都是实实在在的在承事供养。那问阿难说：“你的意思怎么样世人以此施佛的因缘，得福多否？施佛的因缘得到福报多不多？”那阿难呢，他回答说：“虚空无尽珍宝无边，珍宝无量无边，虚空没有尽头。那么若有众生施佛期前舍身犹或短人王位。”这个施佛期前，那个就是在讲那个各位都了解到那个阿耨利，就是施必之佛那个就是供养必之佛，那个这个糙米就是一点点而已不是一点点而已，可是他的福报就已经可以61劫都免除了这个饥饿，所以这个阿难回答说，只要你布施是真心的，也不用期待那个果报，果报自然会呈现，所以我们了解到这个实际的那个布施的话，那个得到的福都无量。况复现前虚空既穷，
佛土充满啊，皆施珍宝，那么穷劫施呀，尚不能及。是福呢，云何啊，更有边际啊？所以他得到的福报啊，没有边际。那么佛高阿难，知佛如来于无虚妄，就是已经成道成佛的啊，讲话呢都没有虚假，都是真正的讲。若复有人这身具四重四波罗夷。这个就是最重的罪了。身已经具备非常重的罪。那么甚习极经此方他方阿鼻地狱呀，乃至呢穷尽十方无间弥不经历，能以一念将此法门于末劫之中开示呢未显。所以佛就讲说，假如说能够将这个顿教的法门在末劫之中呢开示还没有学的人世人罪障应念的消灭这个人的罪障他能够来度化呢都还没有学过的人去讲这个顿教法门给他听的话，那么所有的罪障都消灭了。遍其所受呢地狱苦因成安乐国，他所受地狱的苦就已经都消失了变成安乐的国度。那么得福超越前之施人，得到的福呢超过前面呢用七宝来布施的人百千百倍千倍千万亿倍如是乃至算是比喻所不能及。而难若有众生呢能诵此经能持此咒，如我广说穷劫不尽依我教言如教行道，直成菩提无复魔业。佛说此经里比丘比丘尼优婆塞优婆夷一切世间天人阿修罗及之他方菩萨二圣圣仙童子，并持发心大力鬼神皆大欢喜作礼而去。所以呢，我们了解说释迦牟尼佛讲经说法49年，那么讲性理心法只有一部楞严经那剩下呢都是开列的题而已没有那么全部详细的讲。那因为我们已经讲太久了有68集可以说前面讲的大概都忘了。那或许就有把那个最重要的地方呢就把它呢把它这个提示我们之前都有抄了，对不对？8、9、29、49、76、98有没有？我们都有抄了。那我们就按照这个我们来回顾先翻到呢这个第8页。那么第8页的那个后面佛言这边各位就可以看到这个佛言善哉阿难，汝等当知一切众生从无始来生死相续皆由不知常住真心，性净明体，用之妄想，此想不真，故有人转。各位有没有找到看很多人都还在翻呢，看他在翻，一定是还没找到第8页前面第8页这个呢佛就讲这个开始讲经的时候所以我们呢从这边就可以知道说一切的众生众缘积聚而现的生相。那么从无始来就是没有开始了，已经太久的久非常久
从无始以来啊，生死啊相续，生又死啊，死又生，生死相续。所以啊，我们各位就是要了解到，这个南极老仙翁来介绍的时候啊，都会讲说，自我成道以来啊，我们这个大地啊混沌几次，7次还有几个缘会，就7个缘会啦，所以我们要了解到我们一个缘会中啊，我们就已经轮回的没有办法算，那何况是无止境的那个缘会，之前啊也就非常久，之后啊也非常久，所以啊我们研究啊中间呢我们有讲这个易经啊，各位先生，我们有讲过易经，对不对？那因为或许这一阵子就比较时间比较充裕啊，就全部呢又投入在这个易经的领域里面。那因为或许已经40年了都没有复习过看过易经了，所以在重看之下，竟然就发现我们那个河图跟肉书啊，竟然是上个缘会留下来的。那各位就可以了解到，那个不是说这个很神秘，那么很不可这个理解，不是这样，而是说上个缘会，那么上个缘会的人他们的智慧啊也不比我们这个缘会差。那他们了解到天地的真理呀，知道说要留给后代，那他们就把所有的精华刻在玉上面。玉就是玉它可以经过很高温啊都不会融化，也不会破坏。所以我们在几千年前啊，伏羲看到的时候啊，那就是看到那个玉，形态啊就好像那个龙马，所以我们就以那个河图黄河之图，所以从上一个缘会啊一直延续下来，那上一个缘会的精华又累积啊上的缘会，所以我们了解说在我们这一代啊有孔老夫子啊教化万代师表，那我们下一个缘会啊也一样，有孔老夫子出来教化我们众生，所以我们接受这个先人的智慧，他们已经呢有经验的，然后告诉我们，然后我们就可以发现最近我们的这个整个那个科技业发达得很快，在大概10年前我们不会想到说我们这个手机竟然讲话可以看到对方，对不对？竟然会拍照，它可以连续，大概在10年前我们都不敢想象，现在都呈现。那我们要了解到这一些高科技它的根据原理就是易经，所以它从易经的原理然后发挥让我们实际的得到那个方便，现在越来生活越方便各位只要智慧型的手机也可以通话，也可以传影像，然后里面功能非常多了，现在很多都变成低头族，现在不管是年纪轻的年纪这个长的全部都投入了，所以在我们南部还没有那么沉迷，你在北部的话那个沉迷的程度真的是没办法想象，
小孩子他也沉迷在低头，老人也沉迷低头，年轻人呢更不用说了。他在走路哦，走路都在用哦，所以你看到他一直来了，你赶快闪开，因为他会撞上你啊，他没有在看路啊，在看他的那个智慧型手机，所以我们一直追溯到那个计算机呀，一发明出来，它的原理呀，就是我们的八卦，然后再后来第一个发明电脑的，他竟然注册商标就是八卦，他的商标就是八卦，所以我们了解，就整个对我们人类啊，提供啊，这个很便利的生活。这个呢都是我们的先贤们的智慧，然后留下来，所以我们知道说我们这个从无始以来生死相续生了又死，死了又生。各位先生，我们谢谢你那一首歌老师不是跟我们讲吗？我们都能够知道我们几个研会之前就有，然后我们这个研会又轮了多少次？老师是鼓励我们我们先生，我们知道我们已经出生在凡尘，有多少生多少世。我看完一世人都唔知。问一问我们前身在哪里呀？不知道。那我们已经无始以来没有开始了，就是很早各位就可以想象，不只有这一个研会了，还有上个研会，还有更上个研会所以我们就从那个时候一直延续下来各位就想想看，我们要不要一直延续受苦赶快修啦，对不对？去修等来研会就不用一直在六道轮回都很苦啦。尤其我们都有一点年岁了知道凡尘不可爱。年轻的话还可以年轻的话充满好奇这个凡尘很好玩。等到年岁大了不好玩了身体越来越多状况发生去医院看，说你这个是老化了，有办法跟他抵抗吗？可不可以抵抗？没法度了，都老化机能都退化到后来，所以我们都求长寿了各位就可以看这个长寿好不好这个很多视听联动都有问题活在凡尘真的是很苦可是我们因为都还没有到那个时候了还不知道苦不苦听后你才会知现在也不知啦可是我们要了解到这个是固定的白天黑夜春夏秋冬一年就过现在过来嘛是同款，白天黑夜春夏秋冬过一年很快我们5日这长假现在8月中秋连会到对不月饼若吃过年又到，对不对？很快又一年了，囡仔真欢喜啦过年到老的欢乐真的是无情岁月真中减一直减。所以我们呢就在凡尘生活的时候，一定要让我们的佛性出来当家不要让六根当家。那我们佛性当家，佛性就可以指挥我们身体视听言动，它就可以自由自在。各位前贤，我们现在佛性自不自由？自不自由？有咱六根绑条的不？有没有？你看不自由，那我们要知道
一口气不来的时候啊，我们的佛性啊，生的时候就不自由，我们一口气不来，死了有办法自由吗？那个时候我们佛性不自由会怎么样啊？各位先生，我们要知道，受业力呀，推促，业力把我们推，把我们促进到哪里，我们就要到哪里，自己呀没办法做主。那假如说我们现在努力的把权柄交给佛性，由佛性来指挥，自由自在。一口气不来，佛性一样自由自在，所以身体还给天地呀，四大假合，水有风土，这个都不关紧要啦，最重要就是佛性本体。那我们佛性本体自由自在，跟整个宇宙虚空融成一体呀，天人合一，回不回归本位？理不理想？很理想哦。不要说我们现在六根当交都很高兴啦，一口气不来的时候糟糕了，要去躲啊，到底要去哪里呀？家属我们都赶快，哎呦，没烧大把香，老师带回去了。老师很辛苦能够老师是不是一样也要遵守真理，对不对？我们呢，能够很努力的来这个利益众生。那在我们老师掌道盘的这个10800年之下，都逍遥自在了。可是呢，假如说过了呢，怎么办？老师都跟我们讲我们看那一张那个缩小型的墨宝啊，各位有没有看到？反过来，老师没有讲，反面啊，老师讲说老师只有保证我们10800年不是永远所以要我们努力能够研究心理心法，能够启发我们不生不灭佛性本体，能够让它回归本位这样呢就超出了那所有的气数已经超出了，那不在气跟水里面我们就逍遥，那个时候真正逍遥。我们现在利用有能力修持的时候，赶快改嘛气脾气，这个不是佛性里面的东西。贪嗔痴不要有，这个佛性没有这个慈悲喜舍，可是我们现在都没有表现出来。那我们要把本来有的让它恢复，本来没有的去掉，不会很困难对不对？困不困难？那习惯性各位只要了解到，我们习惯性真的深根蒂固了。为什么呢？六道轮回就是习惯性。我们都会护恶不迁。我的身心安呢？我生来就是这样糟糕，真的是生来就这样吗？可能这一生是事啦，因为累世一直累积下来，到现在的时候生来就是这样。可是以往不是以往我们到凡尘来按照那个本世经释迦牟尼佛讲，我们都是会飞，也不用吃，就是因为我们贪那个地那个生长出来的东西就是很好吃，我们贪心吃，结果就飞不起来，是我们自己这个贪心所以佛就讲，只要我们不吃生长的东西，我们就会飞。现在说有那个水耕蔬菜，不用地可以生长。可是我们还要吃饭饭是从地生长出来，看看能不能够，各位先生努力研究说不用沾到地可以生出
让我们延续生命的东西，造福人类啊！不用飞机，大家直接用身体就可以飞。现在听起来好像离那个实际状态很远。我们的生活啊，都不是朝这个方向所以生死相续啊，皆是因为我们造业被业推所以才一直生死相续。那么皆有这个释迦牟尼佛说，不知常住真心，不知道了，不知道我们有常就是永远啦这个没有天地之前没有天地之后，全部都有，叫做常住就是没有离开常住真心，我们就是不知道。可是我们研究这么久了啦，知不知道？这一个咧引俩啦，一个知道，村内拢不知道怎么办？我们都3年快4年了嘞，知不知道啊？对啦，都爱讲啊，咱都爱老实诚嘛这个诚则天之道，我们要诚之者人之道。我们诚知的话，我们学天的诚，我们自然就回归到天人合一呀。所以我们就是要常住真心。我们要知道，就是因为不知道才会轮回啦。那我们知道了，有常住真心，我们又启发又培养茁壮长大。那当然就可以回归本位了，都是佛，那常住真心呢？它的本来性净明体，本性啊，那个常住真心呢，就是我们的本性，它呢清净，光明，体又很光明，所以我们一定呢，在日常生活之中。要用我们的常住真心来主宰我们的生活，那这样呢，我们就不会六道轮回。所以啊，因为不知道常住真心性净明体，然后我们用诸妄想，那个诸就是很多啦，非常多的妄想，因为只要呢，我们起心动念呢，都是妄想。都不真此想不真，这个想都不真，故有人转，所以才六道轮回啦。你知影原因没？六道轮回知道原因了吗？就是因为我们用妄想，用诸妄想，此想不真，所以这个很重要的转折啦。我们一定要认清。那么9页就是在讲那个十方如来同一道出离生死，皆以直心言持故如是乃至终始地位，中间永无知伪趋向。这个我们写8页9页，这个就是9页的地方说我们要这个直心各位先生，直心呢就是常住真心，常住真心呢就是直心。那我们在生活之中呢我们都可以用。只要我们第一念生发的那个就接近直心，所以我们了解这个十方如来都是同一道，一样的道，出离生死，离开这个六道轮回，都能用直心，心也直，言也直。心拢定无安尼弯弯曲曲，没有弯曲，然后讲话也没有弯弯曲曲，心言直故如是
乃至终始地位，就是按照这样心也直，言也直，这样一直到达开始跟结束，那个中间永远都没有枝尾趋向，没有微远弯曲呀，没有都没有，都是直，这样了解意思吗？那我们现在的这个社会有时候呢，就是因为我们用直心都比较吃亏啦。像我们现在的新闻最大条的那一个下士那个兵人金人他不是直心，然后就促成他死掉吗？所以这样都让我不敢用了。他就因为要退伍了，然后在那个开会就是有长官在的时候他就建议哪一些应该要改，就得罪了中间一些那个比较低的军官，他这样子呢就害他呢被人家抄死了。他就是因为用直心。所以我们凡人为什么越来直心越来越不容易见到，就是因为吃亏啦，吃亏。那所以我们要了解到我们用另外一个角度，他呢考取那个要念受士他念受士然后之后念博士，之后这个出来社会就业。赚钱，然后生活，然后结婚、生孩子、养育，然后老了，死了，还很长的阶段，对不对？可是他没有结那么长的缘，他的缘因缘完成的因缘没有结那么长，所以凡尘事尘事已了，凡尘事都了了，所以我们台湾话呢有那个词语早死就早超生，晚死偷谣言。或许倒不是鼓励说早一点死啦，只是说我们面对的环境我们用直心，虽然说吃亏，可是各位要了解到这个亏很值得吃。为什么？因为天地之中它是要相应，要契合。你契合真理绝对不会让你说这个无谓的死亡。你一定呢会有好的这个果报呈现。当然我们看现象去用抄啊戏理当然不好可是它在佛性方面它就无亏于这个道。在道方面没有这个亏欠。然后接着呢29页，29页有一些呢就是这个我们了解到这个有一些是观念的问题这个开始这个就讲佛呢用比喻说我们这样手一举起来的时候各位同学这样呢，这样是上呢还是下？那这样呢？这样是上，这样是下，对不对？那佛就讲，他说这样就是颠倒了。你看这个上跟下这里有没有变？这里没有变，对不对？可是我们都公认这样是上，这样是下了。可是佛就讲本无差别。我们的手上跟我们的手下，它没有差别，是我们的一个习惯性用法。所以佛就讲我们颠倒。
正确呀，就是没有差别。可是我们都会有啊，逼到给你逼到来有差啊，这个是现象，而且啊，不依真理的现象，所以或许呢，在这边呢，就是要讲摄心之言啊，即心所属，知所演化呢，唯心所现，所以这个。各位先生，为什么或许一直啊，都讲说山河大地呀，是我们的真心佛性，就是从这里来的，这个是释迦牟尼佛很慎重的在告示啊楞严法会的这个会场里面所有听的人，他就讲色啊就是形象。心呢，就是我们呐，那个看不见的那个佛性，色心以及诸眼，所有的呈现的因缘，这个眼即则生啊，眼善则昧，在凡尘呢，万象万事都是这样，都是知眼。那么以及啊，我们的心所属，心所之时，我们心在用啊，心所之时。所有的凡尘的一切之所演化，都是啊我们的真心呐所呈现，唯心呐所现。佛呢就跟我们讲，一切呢都是我们的真心，就是我们佛性所现。那汝身汝心皆是妙明。真经妙心之中所现的物，所现的东西，然后呢，佛就怪这阿难说：允何汝等遗失本妙，言妙明心，保明妙性啊，任物中迷。就是我们遗失了真心，然后任忘，真的不要，我们任忘。所以不是一直啊，在讲说山河大地啊，万象万事都是我们真心佛性，就是从这里出来的。佛很正确的跟我们讲说，凡尘所有的一切都是呢妙明这个真心真经妙心呢之中啊所现物，妙呢不变之体。明啊，随缘之用，我们佛性的本体，佛性的功能作用，就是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所以我们修道啊，一定要朝这个方向努力。所有凡尘的呈现的一切，都是我们的真心，都是佛性本体。那这样我们还要不要分别啊？不要，不用分别了，对不对？因为全部都是我们真心佛性啊。所以佛因为证道不用分别，没有分别心了，所以成道。那我们众生啊，分别心很浓厚，所以我们一直当众生。到哪一天我们能够进入无分别，已经没有分别，我们就成道了。我们听了以后会感觉还有一大段路要走对不对？因为我们分别的很习惯这个分别小事小事分别，大事大事分别。可是假如说我们一进入到佛性本体一进入到我们佛性跟整个虚空融成一体的时候还要不要分别要不要？就已经不要分别。所以成佛了以后他看待众生呢，也一样都是佛，所以就讲菩萨摩诃萨。称众生呢都是菩萨，都是摩诃萨。摩诃就是大了，菩萨之中的大菩萨。那六祖也讲，这个善知识
他把所有众生啊都称为善知识。那善知识也就是佛了，佛才可以称为善知识。善知众生的根基，然后善事回天之路，所以就是善知识。所以我们了解说，这个整个修持那么在接着里面的内容就是讲那个五味百华。之前或许都有跟各位呢这个说过。那因为我们的重点这个复习的重点是要我们了解抓到很纲要的，所以呢五味百华呢我们就不讲。那么接着呢翻到49页。那么49页这边呢就是要我们了解一切的浮尘浮现在凡尘呢知幻化相当处出生呢随处尽幻妄称相，其性呢真伪妙解明体。所以呢这边呢我们这个了解到呢这个是一个很重要的地方所在，就是一个重点。所以佛讲说呢我们要了解明了那个跟阿难讲说如有未明就是鼓励我们要了解一切的浮尘浮现呢在凡尘这个浮尘知幻化相，在凡尘所有的相都是幻化。幻呢就是从没有而有了叫幻，化就从有又归于没有叫做幻化。各位浅显，我们现在所看到的形象我们都把它认为真，对不对？拢真实的实实在在摸会到看会到很实在。可是佛就讲这个浮现在凡尘知幻化相，都是幻化，没有真都是假的啦。真的就是我们的不生不灭佛性本体。那这个呢都是假的，相都是假的，所以就不要住相。那么这一些相当处出生，就是看在哪个地方出生，然后随处灭尽。他没有说当处灭尽说随处。这个像我们人一出生的各位浅显，我们会不会死会死。我们会死的地方呢，跟我们出生呢可能不同一个地点。所以佛就讲随处随处然后就灭尽。随处就灭了，尽了没有。当处出生呢，随处灭尽。这样了解吗？所以不管只要落入形象不管是多么坚固它都一定会不见，会消灭。尤其我们中国你看很多古代帝王那个建造的宫殿都在地底下，都已经被尘土淹没，已经埋在底下。所以我们现在很多都出土了，有没有？那个就是已经经过了朝代很久，然后呢上面一层一层掩盖，都是还存的尘土，叫头砍的。像那个我们那个很多的那个始于秦始皇那个时候那一些什么兵马俑各位就可以看到那个整个那个军队的那么庞大的陪葬跟那个皇帝陪葬，然后现在都一直吃土
也一样啊，埋在地底下。所以我们就了解只要是有形象，它都一定会毁坏，都呢不会长久在，尤其经过我们那个混沌了以后又更大的这个毁灭。我们看为什么有那个这个灰团土团，为什么会有？那个就是经过那个整个大的那个这个人毁，把那个淹没像木炭就是那个木树木然后已经被掩埋在地底下，然后经过一段长时间它就变成木炭。那我们开采的那个一些比较便宜的那一些一样可以烧的那个都是经过很久的那个酝酿。所以我们了解说凡尘都是虚幻不实在，所以一切的浮尘浮现在凡尘浮尘之幻化相都是幻化。幻从没有而有了，化呢从有又归没有了，叫幻化。我们人是不是也幻化？我们生的从哪里来？我们死了以后到哪里去是不是幻化？所以我们身体是幻化，可是我们活性呢，它没有它不生，然后也不灭。没有生灭，可是我们对不生不灭的活性都不重视，我们对会生灭的身体非常重视啦，所以我们了解说，佛跟我们讲，说呢这个幻化相，都是灭尽，都会不见。那么幻妄称相，这个幻跟妄，就是虚幻不实在的。那个形象都是虚幻不实在，可是呢，其性真为妙解明理。它的性就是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这个有没有连起来了？跟我们前面三河大地就是佛性本体，跟这边的所有万象，万象是幻虚幻。可是它的性就是妙解明体，就是佛性本体，有没有连起来？都是连贯。佛在讲就把这个连贯。那么如是乃至五阴六路12处18界因缘和合虚妄有生，因缘北理虚妄明灭。这个五阴就是我们身体五蕴，色受想行识五蕴。我们五蕴也是一样，看得见的呢都是妄，相都是妄，可是看不见的性都是真，这样了解吗？所以我们就是不重视形象，就是不住相，相不束缚我们。我们不被相左右，那么这个时候相没有束缚我们的，我们的性就自由自在。那因为我们都住相，所以我们的性就不自由了。不自由，我们有一天一口气不来就没有路可以走。那假如说我们在日常生活都已经把不生不灭的佛性看重，请他来主宰我们的生活，指挥我们身体的视听言动。我们的视听言动都是佛性在指挥。那这样的话呢，我们不会造业，不会做错，没有造业就不用受苦，就解脱了，合不合理很合理所以我们了解到，我们研究心理心法，就是要透彻的知道真理，
透彻的来行持，我们去做，跟真理能够契合，这样呢，我们就可以回到我们的妙觉明体。那么整个我们身体的五蕴色受想行识，以及六路，就是不管是尘路根，还是呢根路尘，六路就是眼耳鼻舌身意，然后呢色声香味触法，我们的尘路根就是呢色声香味触法进入我们的六根里面，然后我们的根路尘根路尘我们要了解是我们主观然后尘路根那个是客观就是外面进来才引起我的反射，然后我们根路尘是我们主动跑去六尘，那个根路尘都是六路，不管是根路尘还是尘路根都是六个，那我们根路尘是主动，尘路根是被动，所以我们要了解呢，在凡尘都是这样，那我们能够了解说，现在是我在追求六尘，那我们已经了解说，在追求六尘，知道六尘是虚幻不实，那这样的我们这样的心态就不会深入我们的性中。那假如说尘路根凡尘的色声香味触法进入我们眼耳鼻舌身意，这样的话我们也知道六尘是假的，我们自然而然六根的应对不会被尘左右。那假如说我们不启发佛性来主宰，或者都会讲，我们现实生活里面很多都可以了解到说，我们到底是谁在当家。假如说这个朋友邀你一起出去逛街，然后你到街上一看了以后有很多的这个新发明，然后你看到新发明的时候这个心难免会动，就会想这个东西假如说我买回去的话很好用，就有这一种那个冲动。那假如说我们已经都研究真理透彻了，就会以不同的角度来考量，说我在生活之中好像不需要用到这个东西，这样就已经可以直观的掌握，然后做得一很漂亮，你会说这个太贵了，然后又太华丽了，以我来说的话这个朴素是比较适合，所以在这个现况之下就不需要购买，又是掌握主观然后就想一想我家里已经有很多衣服，再买回去穿不了，所以我们老前人时常都会去看人家的那个衣服就会骂了你那么多你穿得完吗？想一想还真的要这我们要请不了所以现在我们都不是穿破了，我们都是丢掉不合时宜把它丢掉。所以我们就了解到，我们能够掌握直观的话，我们不会被这个潮流影响。潮流怎么样流跟我的修道没关系啦。我很注重潮流，那表示我喜欢六道轮回，因为我很喜欢所以要跟潮流，大家都流行的要去地狱然后我要上天堂呢，我跟人不同，我难道也要一起流行到地狱去吗？所以我们看看现在的社会
整个流行的那个趋向，是不是拉我们到地狱去？要不要跟？就是有主宰，我不跟，我要走一条不一样的道路，我要上天堂，我要回归我的佛的本位，这样就不一样了啦。所以我们了解说，从6路，然后12处，就是我们的6根呢，加6尘就12，然后18呢，就加6根对6尘产生，那个6世3路就18，所以那个18层地狱啊，就是因为我们6根对6尘产生6世做下来的事情，就是要下去18层地狱啊。那知道了以后，我不去，我不去地狱，所以啊，不听6根的话，不追求6尘，然后呢6世是我在指挥，这样呢都已经圆满解决了。那么因缘和合啊，虚妄有生，因缘和合啊，才有现象产生啦。那因缘北离，虚妄明灭，这因缘北离啊，那个相就不见了啦。所以我们了解说，一切呢都是啊，虚幻这个不实在。那么思不能知，我们翻过来50页那一页啊，思不能知啊，生灭气来，本如来藏，常住妙明啊，不动周延，妙真如性。思不能知，就是讲咱拢唔知影，我们都不知道。生灭去来，生了灭了去了来了，本如来藏。形象啊，看到的形象呢，是眼即则生啊，眼散则灭。可是啊，我们的本来那个呢，常住妙明啊，那个三河大地常住妙明，就是啊如来藏。我们如来含藏啊，万象万事，常住妙明，我们常住妙明，常住真心。妙明啊，就是我们佛性本体啊，跟功能作用，不动周延，我们呢佛性啊如如不动，因为充塞整个宇宙虚空，所以不用动，然后周遍圆满，周搭整个啊都是佛性，妙真如性啊，都是我们的妙真如性。那么性真常之中呢，求与去来，迷悟生死啊，了无所得。我们在佛性的真常之中，我们呢要求生来死去呀，或是迷灭了领悟了，生了死了，都了无所得。所以这一些都是假的，不真。真的呢，就是啊常住妙明，就是我们常住真心呐。所以我们一定呢，要那个能够呢，整个透彻的了解。然后我们呢，翻到呢这个76页。76页啊，就是这个阿难啊，听到这么好的这个讲说以后啊，然后啊。在这个用句语呀，来称赞佛，妙赞总持不动真，所能言王啊，是稀有，消我欲界啊，颠倒想，不利呢生起呀或法身，所以这个妙赞，这个妙赞呢，在称赞佛的法身。然后我们要了解啊，我们本来是佛，所以我们呢，也有法身，充满整个宇宙虚空都是具佛性，那个就是法身。所以我们也有，那法身呢为知法所依之离体，法身呢就是离体，道理的本体，就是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那么在无情分中呢，叫法性，所以我们的佛性跟法性啊，三河大地啊，
我们不称佛性啊，称作法性。那么在有情的分中呢，我们称为佛性，就是说我们众生呢本有的自性，妙啊湛然，遍周法界。我们那个妙觉，就是佛性本体，然，就是如如不动，很这个深层的如如不动，妙觉湛然，遍周呢法界，我们遍满周遍啊，整个虚空。那么众生啊的时候啊，法身埋没啊，在五蕴啊那个身中。那么佛这个十方之佛悟持妙觉之真心，能够领悟啊妙觉湛然的真心呢，就法身。那么依此自性毕竟法身不生不灭呢，为因地心，然后啊圆成呢果地修正正啊离过妙极法身，就可以呀那个证悟啊离开呢成垢完成的污垢，然后证悟啊我们的法身是为啊成佛，就已经成佛所以这个妙赞。然后总持呢就是陀罗尼我们称赞那个佛的报身呢以智慧为身用智慧当身体，即般若妙智。那般若妙智慧人人呢本有每个人都有所以佛在成道的时候就讲说大地众生个个具有如来智慧德相就是讲这个般若就是讲我们那个般若妙智慧。那众生呢迷这个般若妙智慧前智就成事，变成我们的认识，那个事就是生灭，智就不生不灭，真空就变完空，所以整个完全不同。那么佛领悟了以后依如如智照如如理，回光返照照彻心源，惑已经尽了，没有迷惑，那智已经圆满，凡事就成智，把我们日用的事转成智，我们开头有5、8、6、7果音转，那个就是呢转世成智。那么得根本智成智受用报身，得到呢根本智，就变成自己在受用，那么此智总持一切智，是为一切智的根本。那么依呢根本智复起后得之，成他受用报身。他受用报身呢，就是度化众生，让别人受用，让别人也成就，有果报身呈现。那么总持无量相非常的美好，很庄严，能为众生呢做呢外熏之眼，就是外眼那个内修自己建立重要。而这个外眼也是呢修道过程之中的不可缺的那个外眼所以称赞这个总持。那么不动这个赞佛的应身，那么应身呢来应众生的那个居眼。那么守视线之身，观察众生应以何种身呢度化即现何种身，随机应现不动的本际。那个本际就是成道以后回归本位的地方所在，叫做本际。就是我们自己能够修到成就成道的那个境界本际。那么普应呢十方就是能够应的十方的众生自在解脱，任运无碍就是这个解脱得不动。那么手能言往
即阿难呢他所请，那么佛所证所说之法，就是所能言法。那么这个请说奢摩他、三摩地禅那乃定呢是别名，就是定分别的名称。那么佛告于有三摩提名大佛顶所能言我就是三定这总名。那么今以总名暂之所能言。那么翻译为中文叫一切事究竟坚固。那么佛证呢此究竟坚固之定，前面有说四颗鸡蛋，四颗呢就是这个五蕴六路12持18界四颗，然后七大呢水火风土空见思七大。那么一切四相之法，一一呢会归如来藏心，本不动摇，本不生灭。我们的所能言法，每个人都有，它呢不动摇，不生灭，自性天然妙定，自己本来天然就在妙定之中，即所能言定。所以我们有所能言定就是成道，已经成佛了。那么此定呢为定中之王，能同百千三昧，三昧呢就是正定。那么所能言定可以统领百千个正定。那么阿难呢闻此悟此所以所悟之定名来称赞。是稀有，世间很少有。言佛以华，难逢呢难遇。那么消我欲界颠倒想，不利生起后法身，消除无量觉知迷真认妄。就是非常久远的这个时间来都迷昧呢我们那个常住真心迷真，然后认妄认为这个身体就是我的这个一切说认妄迷真呢认妄。那么执妄为真，把这个身体当成真的对它呢照顾有加真妄颠倒。真跟妄颠倒，迷心在身里，认为说我们的心就在身体里面。各位学姐，心在哪里？不在不局限在身体里面我们整个宇宙虚空都是我们真心。什么呢？我们看到什么都知道什么，对不对？为什么知道？那个就是真心所以心不局限在身体，对不对？我们看到什么听到什么都了了分明，那个就真心所以真心遍满整个宇宙虚空不要迷心是在身内啦它不局限在身内，然后迷惑的华在心外这个华佛法要我们成佛的方法，各位浅浅在哪里？要怎么成佛？在心是不是心成佛？所以我们要了解这个法不在心外，是在我们心内然后说法是在心外的话，对我就无关那就成就不了。所以是在身在我们的心内。那么身心万法各有自体那个都是错误的观念。那么妄认身心为实我，万法呢为实法。那么我跟法两个词我执法执颠倒重重故弊改呢把起来
给拢来动得进呢。那么将本有的法身我们本来有的法身啊，迷不自知啦。现在知道了吗？整个虚空啊，都是我们真心佛性，所以整个虚空都是我们法身。不极性呢，在我们小小的身体啊，安尼知无？有看无？真空看所以我们要了解说，本有的法身本来就有迷啊不自知，唔通搁再迷啊，一定爱知呀。则非失啊，是失，没有失掉了，它好像已经失掉。为什么没有失掉？你迷的时候啊，一样在，只是不知道而已啦。现在呢，知道了以后啊，回来了，很亲切。那么若一旦呢开悟啊，亲见本来面目，开悟了以后啊，我们呢亲见啊本来面目。各位亲见了没有？一个唔敢讲了，因为无信心。则呢无德啊为德矣。这个无德我们呢就是恢复本来而已啊，没有德。可是没有德跟凡人来比啊，真的得到了我们得到很殊胜的佛法就是无德为德。那么今闻如来循循善诱啊，破眼之灰远迎灰心。远迎啊，我们都呢把那个跟凡尘攀岩的那一个心啊，那个就是远迎啊，都是影子影像不真所以破远迎啊是灰心，然后只跟踪呢是佛性，把我们那个了了不明的佛性啊，把它指点出来，将本有的法身和盘托出了，将我们本来有的法身整个啊都跟我们讲清楚。如呢云开见日变化为水意结颠倒的妄想一旦消除矣，而此消除之功呢一由如来微妙的开示，二由阿难呢自己的努力悟明心性如若不悟真心安得消除妄惑？所以一定呢要领悟真心那个妄惑那个由妄产生的迷惑才会消除。那么不利生起后法身。那么佛呢曾经讲过，众生呢毕竟成佛需经历3个阿僧祇劫那个是非常长的时间。而阿难自言自己说，以佛法身不历呢阿僧祇劫，当知呢顿悟刹那呢至佛地顿悟的时候一刹那很短的时间就到佛地那么六祖呢曾经说过悟和得证又不同程度了这个领悟呢跟你得证不一样证呢才是呢至佛地，悟呢只是目标已经明了目标知道呢须这个修之呢正因正是本有真心。那么此心不生不灭不动摇往昔被颠倒的妄想覆盖现在颠倒妄想已经消除。如云开呢见日而修佛贵在了悟关键本有佛性比那个前教方便法门都呢这个着重事项，必假修成来得迅速。那么未悟之时法身本自现成，并未丧失。那么离呢在顿悟事呢在渐修。那么理事要呢这个圆融。那么现今呢德国呢成宝王现在能够得到成道宝王就是佛还度如是呢恒沙众
就是还会回来呢度非常多，一粒沙就是一位众生恒沙众。那么将此身心呢奉承上，是则名为报佛分，而那呢就领悟了以后想要了度众生来报佛分。那么福请世尊为证明，五浊恶世至先日，如意众生呢未成佛，终不以此取涅槃就是涅槃这个一个众生还没有成佛就呢不进入涅槃，所以这个阿难很聪明就是请世尊证明就是要请世尊来保护啦因为有世尊在这个暗中保护的话，那呢这个一定进入涅槃所以这个阿难很聪明。那我们再翻到98页。98页呢最重要呢也是一个顿悟的顿教法门因为呢我们了解到呢这个菩提者如悟时人得到菩提呢好像已经醒过来，没有在睡觉做梦了悟时人呢说梦中事各位找到没有？有那么心中净明欲合因缘起梦中悟你醒起来然后这个在讲那个上睡做梦的里面的事情那心再怎么精明你用何因缘来取梦中的东西我们梦见进入去宝山规个金拢安尼装角一角一角安尼摆，规安尼色来满满你即马醒起来时阵唔免坐啦，去摕一角就好装角摕一角就好所以佛就讲说我们这个得到这个菩提就好像我们已经醒过来了就是领悟了啦。那么领悟了以后原来是我们整个人生的构成都是虚幻不实在啦，拢假咱会当领悟追求的方向就不一样啦。我们呢没有领悟到我们该如何追求我们人生的时候那个叫迷失啦。那我们知道了怎么样才有价值就我们就是一定呢追求能够成道能够成佛脱离苦这个就是重要的那个方向指标。那能够呢领悟到方向标以后我们努力的不会差错所以佛就讲说呢这个本来就完成的妄本来就无因也本无所有，好像呢那个眼肉岂有因缘有因缘自己很恐怖，我的头怎么不见了那忽然狂下头非外得遇到外人跟他敲一敲头，说你这个是什么这个外头你头你都跌在舌头所以这个歇狂了。那么头非外得本来就跌众位歇狂亦何意思一个在咧狂性的时候性还狂的时候他头一样在所以跟罗那讲说呢妄性如是因何为在，所以妄性依无法了嘞啦这个告诉我们那个妄就是假的。所以这个最重要卤蛋不随是两个字不随分别，我们不要随分别三个世间业果众生我们不要随着分别不要分别世间，不要分别业果，不要分别众生这三种相续，三缘断故不跟世间结缘不跟业果结缘，不跟众结缘四缘已经断了三缘断故三因不生。我们会在凡尘出现的
那个因啊不生，会呢业果的因不生，会出现众生的因不生，三因啊不，所以或者说，这个在修你若嫌费气干那安尼就好，你嫌麻烦的话，记得不随分别，会不会？分别啊，就是我们有讲过啊，本来就是一体嘛，就不用分别啊。这个是比较细目的方面啊，所以你不要分别世间，不要分别众生，不要分别业果，这三个呢都不要分别，这三种相续啊，我们就一定在六道。你看众生业果这个凡尘世间，是不是都在六道之中？我们都别了随着这一些呀那个世间业果众生都不随了，已经都不随了，三缘呢就断，三因不生，这样呢就解脱了啦。你看到不？就是不好做了。我们遇到什么事情啊，马上分别。所以随分别啊，就是蛮这个困难，所以或许这一段呢，就觉得说，这个是顿教法门，告诉我们呐，那个怎么样最快的。所以得如心中啊言若多狂性自歇啊，歇即菩提，圣境啊明心本多法界，不从德。何解屈劳啊，恳去修正。这个地方要讲的说我们不要狂想自歇，歇即菩提。狂性啊，让它都消失，消失呢菩提了。然后我们的不生不灭佛性本体呀，那个性圣境明心啊，多法界，来就周遍了整个法界。不从人得啦。不是从别人这个地方得到的何觉屈劳，就是不要呢劳筋苦骨啊，就是很这个屈劳的恳请修正啊，就是不用，只要你能够呢这个把狂性啊让它歇息的话，那就可以了那我们呢，再转到102页。102页呢，或许是要各位说因为我们在凡尘都把释迦牟尼佛神格化，所以就跟凡人都不一样了。可是或许看那个大章经里面有一篇未曾有因缘经。那么这一篇呢，就细数在讲这个是释迦牟尼佛本身自己讲的，他就是在凡尘过着3年的夫妻生活，然后生了罗睺罗然后才这个夜晚偷跑去修道了，所以他等是在凡尘跟我们凡人都一样相同，而且各位就可以看他文字写得很小。有没有？那个呢，就是这个未曾有因缘经，那或许还把它那个写下来，在大章经第17册经集部第4 575页有详细的这个解说经名呢叫做《佛说未曾有因缘经》那么只有摘录其那个和斯陀罗这一小段那一小段呢很长，那因为我们这个后面还有3个地方，那剩下10几分钟这个留给各位自己看看那个未曾有因缘经，然后呢再转到105。105呢，就是在讲说这个心思恶难集之大众，汝等决定发菩提心，依佛来妙三摩提不生疲倦
应当呢先明发解痴心二决定。那么允何痴心二决定义？佛就解说阿难，第一者汝等若欲捐舍声闻，修菩萨圣，入佛之见，应当呢等观因地花心以果地觉。就是我们因地开始要修到时候，跟果地我们想达到什么样的那个目标，为同为异阿难，若以因地以生灭心为本修因，而求佛圣不生不灭无有是处。所以我们呢这个开始开课的第一堂课，我们就把这个重点就讲出来。我们要用不生不灭的心来说不生不灭的道，对不对？重点呢真的是很重要了。那个出发呢就是在这里，就是说呢我们要了解到那个因地花心跟果地觉非常重要。所以我们在凡尘各位就可以想象，那一般用生灭心在生活，对不对？我们也用生灭心来修道，这样不会成啦。所以一定要用不生不灭的心来修不生不灭的道，这样才会成就。那我们呢生灭的心跟不生不灭它是同体。一体两面我们不认识不生不灭那一面。那或者说万念放下，一念不生，那时候了了分明就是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所以不是很困难但是一定要用那个心来修道。那么以是义故汝当照明知世间可作之法皆从变灭。这个佛呢又跟阿难讲说，你要呢照明，就是要了解到知气世间就是有形有相，可作之法，会做的那个法皆从变灭一定呢它会变化会消灭。阿难，汝观世间可作之法，谁为不坏？哪一个不坏？然终不闻烂坏虚空。何以故？空非可作。那个真空这边呢，我们要了解到佛讲的虚空就是我们的真空妙有真空那个佛性本体因为佛性本体没有办法去思维造作，你无法度做啦，你要做啥拢唔对你拢卖做才对你若做唔对，那么由是始终无坏灭故始终呢都不会坏。那我们呢再翻到120页。开头这个以诸众生从无始来，习之色身逐念流转，诚不开悟性净妙常，不寻所常，逐生灭。由是呢生生杂染流转，若去生灭，守于真常，常光现前，根尘世心应时消落，想象为尘事情为垢。二句远离，而汝华严应时清明，允何不成无上之觉？各位听到有没有很耳熟？有没有？我们就一直在讲说这个我们以前呢都希望说能够背下来，说呢我们众生从无始以来寻之色身，我们呢追着那个色身逐念一个念头追着一个念头逐念的流转诚不开悟就是呢不曾开悟，性净妙常说跟我们那个第8页那个有一点类同这个比较详细啦
我们都不循守，我们不按照我们那个常住真心，然后追逐所有的生灭。那么因为这样呢，才会生生杂染流转。那个生生呢，是生了又死，死了又生。那杂染呢，就是不一定每一生呢都是当人有时候会到另外的五道去了，叫杂染流转。那么肉气生灭假如说我们把生灭去掉，然后守于真常，就是我们的常住真心我们把它守住了，常光呢就会现前。这个常光无形无现，没有形象，它会现前显现在我们的眼前，然后六根成六尘四六根尘四心都应时消落。我们常光现前的时候那个18界那个全部都消落。想念头形象为尘，都是认识环情为垢，二句远离。这个这个想象跟事情这两个都远离。则如华眼见华的眼睛应是清明，就是已经见到华了。允何不成无上知觉。无上知觉就是我啦。我们了解说我们只要那个能够守真常就可以这个到达呢这个无上知觉成佛。那我们再翻到153页。这个153页就是15位那个修持的法门都已经讲完了以后，释迦牟尼佛呢要文殊菩萨来选择哪一门的修持方法适合娑婆世界的众生来修。所以呢从这个150的地方呢153呢这个地方开始。那么这个文殊菩萨呢奉释迦牟尼佛的那个辞旨，即从奏起顶礼佛祖成佛的威神说偈来对佛。觉海性成也，觉就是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就好像海那么宽广。我们凡尘的海有边有底，那我们的海没有边又没有底成圆澄清的圆满我们的佛性呢就是这样。那么圆成觉圆妙觉海是说我们佛性的体，那么圆成觉圆妙是想佛性的相形象，那佛性的功能作用到圆妙圆明这边呢就功能作用所以圆成觉圆妙它的形象圆成圆满澄清然后我们那学本身呢就圆妙，那么圆明照呢手，所以这一个照生手圆明就本来不用我们再加明，它就很光明可是我们一用照就要把那个我们佛性本体要使它产生呢这个光明那个呢就已经落入我们有为一照就产生能守，那么产生能守就是生灭所以我们了解到我们都是卖去改造，袂使讲佛性无光明，我要改造光明。一照的话那个手就立了能守就建立，能守建立以后我们那个照性那个自然的
它的光明那个普照的那个佛性啊，它已经就亡了就没有了。所以或许在我们那个开头上那一本呐那个楞严经啊，开始那个比较欢喜的那一本里面呢就有讲这一段特别啦，就是文殊菩萨把我们整个凡尘啊整个怎么样生花解说的很详细文殊菩萨说，迷忘了才有虚空，然后有虚空了才建立事业然后我们的想念念头成了就有国土就是有三河大地，然后三河大地里面有知觉的就是众生，所以那个怎么样形成世界众生啊文殊菩萨讲的最详细啦。因为呢或许又有写一章呢，就是本来说呢我们假如说呼吸完了还有空间的话，我们再解说了，没有已经没有时间了我们就各位带回去看这个呢就把我们上68集的楞严经啊做一个总结一个总结式都希望各位能够抓住纲要，然后努力的这个修持一定可以成道成佛。下课。这些人生可以留下累劫累世的记忆，我时时青春感激。我要在还活着之际表达我的心意，要及时有种说声谢谢生命因果迁徙，也是心灵累积，何方神有慈悲和欢喜，有了道能够让我们永远不孤寂，我要对上天说声谢谢你，谢谢或者是疏远亲密，在天地造化中我们原来是一体，纵然有悲和喜，相聚分离想到底，你的关怀疼惜绝不会放弃。是
各位讲师、各位坛子的人，大家好。我学站到天师的老先贤大德，也感谢先贤给佛学机会讲。我们时间呢过得很快啊，一下子50天，就已经过50天了，非常快。那因为或许看我们所有唱的善歌里面啊，这一首这个谢谢你啊，是我们佛老师把整个天地间的真理啊，都融在歌词里面。所以或许就呢特别说要把这一首歌啊意思啊把它讲解出来，让我们大家都知道，我们佛老师一个字就包含非常多的那个内容在，可是我们没有研究的话呢，不会了解。所以先贤，谢谢你呀，是要谢谢谁啊？谢谢谁啊？这个范围非常广啊，谢谢我们所有周遭的亲朋好友。那最重要的就是谢谢我们不生不灭的真心佛理，知道这个意思吗？因为认识了那个不生不灭的佛性，它带着我们已经累劫前生天生所以在这个歌里面老师都把它整个都这个呈现出来。我们唱一唱呢就过了，没有深入的去探讨，那不知道呢它的那个意思，然后也很想说把老师要这个表达的都把它学着说出来。所以呢就讲说深信，深深的相信深深相信什么呢？我们人在凡尘一直在轮回生生死死那我们呢一定留下那个累劫累世的记忆，那个劫各位先生就要了解到在哪。可是在这边老师的意思是说我们有这个缘会，缘会吗？一年129600年有12会，一会呢有12800年，对不对？那我们也都知道说南极老仙峰成道以后已经经过的混沌，它就是等于7个缘会那我们累劫就是南极老仙峰的7个混沌我们一样也经过。有没有经过我们的那个记忆有没有留下痕迹？经过7个混沌，就是7个缘会。那我们要了解到，在南极老仙峰还没有成道之前，有没有缘会有缘会。那我们现在往后有没有缘会那有缘会所以这个累劫就是所有的这个缘会我们都经历我们能够经历一些这么长时间的那个缘会要感谢谁就是感谢我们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它能够带领我们长时间的经历所有的缘会我们都经历。所以那个累劫是缘会，那累世我们又到轮回了。那我们要了解到一个缘会它一半6万年没有人物，6万年有人，就我们6万年来，各位知道各位已经经过多少生多少次了吗？知不知道？都不知道。我们假如说大家都有积德，都有缘善，而且是都是以人的那个现象呈现在完成。那平均都活了1甲子，1甲子几年60年。我们以60年来我们经过6万年，有几生？
1000生。我们已经假如说全部都是人道，已经经过1000生，1000生啊！咱知影咱几世无？知不知道？咱拢唔知，我跟人讲，我这世我即马几岁经过几年，是不是都很短暂？所以我们要了解到，一个宴会里面就有假如说全部都人道了，就1000生。那1000生的里面我们现在不是有社会上很多人士说他会看因果，他会知道因果，对不对？那各位先生，我们大家都会看，为什么？因为有1000生，你随便讲一讲一定拢会准1000生内底你拢会对。那假如说这一个1000生没有，那么往前推了，往前推的话，又一个宴会是不是又1000生？我们跟老仙翁一样，经过一个宴会就有7000生了。我们讲出我们的人这个因果是不是很容易能够收中？收得动你讲要讲准对不对？所以各位要了解到，凡尘都是虚幻实在，不要去相信那一些这个不实在的话。最实在就是我们不生不灭的真性不息，这个是最实在的它不会变化一定跟我们在一起。所以我们要相信我们本身显在眼前，我们眼前现前的一念，我们这一念是不是了了不明？那么了了不明的这一念，跟十方之佛一样，都是同体大用，没有不同的。所以我们每一位都是佛。那我们为什么没有佛或许不是有讲过吗？有没有？我们不愿意成愿不愿意我们接着说凡尘很好很好玩都不愿意成佛，所以我们就用了很多的不正确的见解，不正确的认识，害了我们自己成不了佛。那假如说我们把这一些不正确的观念全部去掉，不要没有，那全部没有的话，我们已经当下现前一念的心性跟知佛菩萨全部一样同体大用，整个呈现。这样知道吗？成佛不是很困难，很容易的，只是我们都心偏了，心歪。各位心有没有正大家拢无正呢。要了解到我们自己的心没有很正，没有正的话，容易起心动念。那我们了解念就是业，我们起心动念就已经造业了，知道吗？我们很多都不知道说我起心动念是在造业。所以我们要了解说，有一些年岁大了说没事做胡思乱想，就遭遇就很坎坷。那个都是从我们的念起心动念的念来的。也都要穿夹克了，我们南部还很热所以开一下冷气大家凉快。这个或许有听说了拢直直讲阮咧度孤高样，有这样吗？或许是不会阻挡我们打瞌睡甚至讲我们在打瞌睡的时候是朦胧
哦，有没有？就是啊，那个意识啊不清，在这一种现象之下，我们得说容易啊见到那个道体，道之体，就在这一种现象之下，能够呈现啊，让我们去看。那假如说我们都很灵很清醒啊，那是绝对看不到的。所以或许会组长说你袂使度孤，袂使打瞌睡，不会啦。老师希望讲授，希望各位能够享受打瞌睡，这个要响应。所以在人生之中呢，我们就是要告诉自己，本身呢就是佛，身外啊没有佛，我们的心啊就是佛，心外啊没佛。假如说呢，心外有佛，那个呢不叫做信心啊，叫做邪见人，他的见解啊，已经呢偏了，不正确。所以我们啊本身就是佛。那平常呢，我们为什么会说不用呢这个心识来修道？那刚才很多前贤呢一直在问说，怎么样来做耳根圆通？那可能各前贤都有做，可是呢这个正确的那个方式啊，都还没有去抓到。或者是先鼓励这个万年放下，一念不生。各位都有没有做？得到什么结论？有什么效果呈现？起码对自己信心比较多了，对不对？所以万年放下也不生啊，就是启发我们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我们要用不生不灭的心来修不生不灭的道，这样因果一致才会成。假如说我们用心意识，用凡尘在用的心，那个修不成道。不管咱是偌久，几世拢袂成，因为因果不一致。那我们日常所用的那个心就是根尘相对。我们的六根眼耳鼻舌身意跟六尘色声香味触法相对，然后产生以后我们有六识，就是心我们都用那个心，对不对？不是我们都用那个心，那个心变化无常，真诚会不会变化？都会变化所以呢这个说经典所有修者都告诉我们，不要用心意识来修道。那么他解说那个心就是忌讳就是说合在一起知道吗？很多现象合在一起，我们的心才呈现，对不对？所以这个心它不是我们要修道的，它是变化无常的心。然后意意就是回忆我们有经过，我们认识我们知道回忆呈现出来了，又是很多的因缘际会，所以那个也不要用。然后心意识的识认识的识，就是显现让我们知道。那我们呢显现出来让我们知道是要有很多因缘，它会不会变化？又会变化。所以我们把心意识全部都去掉，不要用，我们就无心了。各位知道吗？各位有没有心都有那有就心意识呢体会一下心意识全部都抛开，不要用不要用的时候我们心就没有了，没有心。
这个手啊，有没有两边？有没有？因为无心的就没有两边了，所以这个无心的心啊，就是真心。无心的心啊，即心即佛，这个心就是佛啦。安尼有简单无？哦，你看，咱安尼摸遮地心拢唔对，对的心咱拢无爱，对不对？哦，那个无心的心啊，就是真心，就是佛。看，我们都不要呢，我们都要尽力事啊。家己再来烦恼，家己再来做罪，对不对？还有了解无？哦，所以要研究，你看就是不一样。哦，跟我们完成的那个日子啊都不一样。要无心啊。咱若有心的时阵会扣完那边，会不会？可能情况对了哦。我们大概年岁也都蛮大的了对不对？这个对另一半有没有意见？我都点点，有嘛唔敢讲，所以就是了解啊。为什么有意见？就是有心啊。有心啊，千生万世啊，我们都是众生，要无心，无心呢才是道。你有了解无？要做无心有真简单无？真的有吗？这很困难当升起气来的时候，算不算心？那个也是心那个气被消失啊，简不简单？很不简单很难消失的。所以我们要无心啊，真的是要努力努力修道，修道无心真正的无心的那个心啊，就是真，不会变。那个心啊，就是佛那么成佛的是这个心啊。无心的心就是可以成佛，这样了解吗？我们努力的方向就可以确定了，对不对？努力怎么样？无心，然后再给他骂，开始无心，会不会啊？袂使阁有心啊，记条条好，你甲我记的。那这个因缘相报。无完啊无了，一直啊害家己，是害我们自己啊，拢咧害咱家己，所以在日常生活之中，心意识啊不要全部去掉，根尘相对，六根对六尘，有现象，我们学习啊怎么去处理，处理得圆满就好了，抛开，全部呢都不要有心存在心上。全部都无心了，无心就是佛，无心就是道，整个道呢都呈现，所以现前的一念心性了了分明，那个就已经我们不是讲十世古今不离当面吗？没有，整个我们的的整个需要去探讨研究要达到的，整个都出来了。我们就是要这个要我们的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本体。那时候一出来以后或者都讲，我们没有启发佛性我们被业力推到现象来，对不对？然后呢，这一个现象过完了，我们又过深，又另外一个现象，对不对？拢直直过心，直直过心啊，过到今麦也未了。过了未？还过咧过后摆咧过什么心？爱过到佛的心去要全部都成就了，回归本位。所以洪波老师把很深的道理在几个文字之中呢，就已经呢讲出来。没有解说的话，怎么会知道累劫累世
就是已经我们的无量无边的那个真实，无量无边的那个生命一直在支撑。所以我们真的要感谢他谢谢他能够让我们能够知道所有缘会，能够知道所有六道轮回全部呢都能够去经历，全部都能够去改变。努力的修持了以后，我们先认识佛性本体，接着再把佛性延伸。这个时候呢，就做耳根圆通。那我们为什么很多前贤说要安怎做，你听就对啊，是不是在听就对啊？我们在听安尼算讲耳根圆通啊无？我们都不敢肯定要了解到这个在我们身上来讲第一个就是听，第二个就是闻，第三个呢就是闻性。那听呢是耳朵的功能作用。伊个耳仔在听就无意思啦。那所以第二个闻，咱听到加入我们心意识。咱的心意识内底伫咧迄啥个内容，伫咧分别，伫咧讲迄内底对我好，对我歹，那所以闻。第三个闻性，闻性它是不落入现象，它是了了分明，了分明是咱的闻性。所以或者是之前就讲，不以所闻分别难辨，你能闻讨个消息，有没有？大家拢害我笑，听听来讲佫害互你较免负担。要到那我们在所闻去分别难见，那就自找麻烦嘛。咱若听到伫迄个内容，伫咧分别，伫咧计较是不是烦恼者？有没有？很多烦恼，所以我们不要所闻去分别难见。那你能闻我们能闻，谁是能闻就是佛性本体，对不对？我们讨个消息，这个能闻的是啥啦？能闻的是谁啊？就是佛性本体。佛性本体能闻，可是它不落入两边，不落入生灭，不落入对待。我们要了解，我们在做耳根圆通的时候要这个记得，这个生无即无灭，没有生命的时候我们闻性，我们佛性没有灭。生有亦非生，有声音吗？咱的佛性无生出来。佛性伊无灭嘛，无生啦，伊长久不迁，拢伫咧。你甲用伫咧，你无甲用，伊嘛伫咧，知道吗？所以我们就是要守的，拢伫咧这个真常。真为什么真？因为它没有形象的变化，就是真。心就是真，常就是常住，拢袂变，拢永远伫咧。不管你前万年后，拢伫咧。要不要追啊？就是要追这个拢伫咧的佛性本体。所以老师给我们讲出来，我们应该都能够留下累劫累世的记忆。我看咱拢袂记了会记你几世？我看一世嘛袂记，真是袂记了。所以老师讲真信深深的相信。那我们呢，就是要了解到这个深信就是从佛性本体发挥出来。深深的相信佛性本体没有生灭，所以它永远在。既然是永远在，不管再多的缘会，多少个129600人，我们都在；多少个六道轮回，我们都在。
在不在啊？都在哦。要不要去六道轮回啊？德那个德啊，见较济咧，好事做济，1000世啊，拢咧做人。咱若做了歹咧，会变啥物？变精神啊，对无？咱出去做鸡啊、鸟啊，也是做猪做牛啊，哇，迄毋若1000世啊呢。各位了解，迄一只鸡伊的生命偌久啊？很快对不？所以完成了因果定理，袂使讲这个偷欠，唔通讲欠无爱害，欠无爱害迄天地伊真公平啦。你无爱害伊就互你出去做鸡，然后去互抬卖一只偌济，200-300。你若转讲欠一个3000的，爱出世几届？多10届你人迄个出世一世人，你都爱出世10届的鸡多出来的。迄六道都加出来，都加足济。若做了更较唔好，走去地狱，去恶鬼道。恶鬼道有没有听过？其实咱即马伫凡世间，我那看到啦，咱那大病院迄复健科的病房来看到地狱啊，有没有？迄是不是地狱啊？很像像不像？我们愿不愿意去啊？都不愿意所以各位就是要了解到，上次或者就讲，唔通瞌睡身躯真用，对不？真紧噗一下都消风啊这或者很厉害4天掉4公斤，快不快？真的快。我这一次医生老是说，无你是安怎食，1个月安尼加6公斤出来。说太快了，慢一点，3公斤就好。现在在论斤论理啊。所以各位要在身体健康的时候，赶快修持，让我们的佛性真的已经脱根脱尘，离身离境，跟整个宇宙虚空合为一体。你不想？不用受苦的完成了，是不是苦海？不记得咱福报真大啦，安尼大家拢安尼钱摕的机票买的就出去外国去咱假如各位同学，假如说像这个泰国，现在整个国家都淹水，对不？咱若去外个泰国，咱会安那，2只脚摇悬悬，买落去都水摇悬悬。所以共业形成，要了解到众生的共业就形成，大家共同受。那因为我们台湾都还蛮善良，都一直在行善，好不好？我们都善良的，好不好？拢伫咧做好心，所以灾难拢离我们远去风台的讲安尼要来伊嘛安尼经过洗头，有没有？今年多次都这样拢谁为百位去做，所以我们就是要了解到那个大有大的因果，小有小的因果，那个因果是一定的道理，绝对的，那只要我们能够行善，就可以化解这一些灾难，所以在这个日活里面我们就是要多多行善，去掉心里是无心的全部都真心，全部都是佛心，用佛的心来是佛，这样好不好？非常理想不对啊。我们了解到说心地一改变，环境改变，
环境改变，整个周遭的亲朋好友跟着改变，很愿意跟着我们亲近。那假如说我们有心人会听的。这个有心我们就是要了解到，都会勾心斗角了，那个麻烦找来就很多了。最大的还是自己遭受灾难。那我们努力走入真理世界，所以了解说这个时间对我们来讲，我们呢现在六道轮回才有那个空间跟时间的约束咱的佛性没有，佛性时间跟空间都无给咱束缚。了解时间空间嘛？空间咱即马伫台南对不？时间即马都民国100年对不？有没有时间空间给咱束缚掉的？拢去绑掉的我们佛性没有了，佛性这个时间空间它都不束缚，我们叫做自由自在，所以在经典它4个字叫做自在分别。自在就是自由自在，然后分别就是了了分明，所以经典里面的分别不是分别心是了了分明，修正了呢，就告诉我们，我们修持就是要了了分明，只要了了分明就好了。我们生活之中有没有这样？大概是不好回答了现在被他打。我们在现象里面学习什么样也能够圆满，我们应对，应对以后就抛开，不要记在心上。那我们在真理部分就一定要牢记，牢牢的记得，真理不会变化，所以一定要记在心上。所以我们侯老师跟我们讲，说我们一定呢可以留下记忆，这些这么长远的经历都可以留下。所以接着呢，老师就讲，我时时心存感激。我们有没有这样？我看没有啦。那么时时那是拢咧怨叹。讲别人拢遐好业有钱，我哪会拢无，拼到要死拢无存钱，有没有这样？有啊。顺嘴答啊紧有。我们要知道假如说这个环境太坎坷那个是上天在成全。伊咧甲咱宣传咱若拢无钱搁真拢做代志袂顺是不是愈困难？有没有？会不会这样？还是消极的？那上天要考倒人很容易互伊趁钱，互伊社会的地位真悬，会甲考倒未？伊要搁受倒毋嘛伊拢靠说遐钱甲遐地位对无？你看安尼正面较好反面较好，看我们利用都没有固定的。你假如说很有钱，很有社会地位，那你可以登高一呼，大家来收刀若很有钱，较紧把这钱摕出来布施，互一寡艰苦人拢好生活。它不是很好吗？对不对？也可以好好运用那我们假如说坎坷的话呢，要反省自己。我哪会这歹命？是不是倒位做了唔对？这样的话呢，反而促成我们更积极的投入修心养性。心性一培养内涵就有。是不是能够到达淹没雷声？各位还记得那3句话吗？
念念看，卖看笔记。还不错，我都还记得嘞。哦，司机而龙现，哦，淹没而雷声啊，神动而天水。哎，这个呢，就是我们古时候啊，他们的那一种涵养。司机呢，就是在家里面居住了，没有出门。龙现哦，就是神通万路。他都人没有出门哦，可是神通万路。哦，表示呢，他的修养很好。哦，能够啊，就是啊，这个帮助啊所有众生。他帮助在哦不着痕迹的那一种情形之下。然后呢，第二个啊，淹没哦。烟啊，生烟；没呢，静默，点点啦。啊，雷声打雷的声音呐，就是它的德性啊。哦，就好像那个打雷的声音，很感人呐。我们有没有遇到这样的人？等了解了哈，正在找看有没有这一种让我们很感动的人。拢麻痹啊！哦，所以啊，现在现实社会啊，你做到要让人感动都很不容易，所以那个淹没雷声哦，比较不容易呈现。那个神动天水啊，神动呢就是啊起心动念哈，天理啊都跟着。我们现在起心动念啊，天理有没有跟着？没有啊，不拢对啥？对名跟利啊，哦，那不好哦，一定呢要天理跟着，哦，起心动念呢，天理都跟着，所以这个第三句啊，老师说，我时时啊心存感激，我们真的要心啊存着感激啊。我们的不生不灭佛性啊，让我们经历完成的所有一切事情，让我们的经验很多，让我们处理事情啊也能够呢很圆满，所以要心啊存着感激。那么接着呢，我要在还活着之际啊，我们现在是不是都还活着啊？那侯老师说我要在活着之际然后呢，这个表达我的心意。我们都活着的时候啊，能够呢把这对众生的那一种爱护啊，对众生的那一种这个思念啊，都能够表达出来。我们现在在生活之中啊，有没有那一种很感激啊？我们周遭的亲朋好友，那一种情形出现，好像很少大家拢至少门前雪，个人过法，个人过法多，就有一点那一种情形，所以要了解到，要还趁着活着的时候啊，要做就要赶快做，不然呢都来不及。所以一方面呢，我们在修持啊来讲，先呢认识啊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接着把那个佛性能够延伸到整个空间，让空间呢都是我们佛性所在。那等到已经可以了，身体呀是天地的物质，所有红土，我们就可以还给天地了。那假如说没有所有人士啊都没有修到，没有像我们在讲的这个样子，那就贵心了，贵心知道吗？所以或者都在讲因为花了蛮大的愿，要带领各位说要成佛，要明心见性，对不对？所以那一阵子50天前险啊交费了，翘袂掉啊！恁大家嘛拢看到，
有没有？有没有偏的哦？很厉害哦，变得很厉害。那个时候或许也是想哦，虽然讲安尼哦，安尼辛苦啊，有一点不支持啊，唔好我用啦。我讲无要紧，我要过来。死掉了啦，我还要再来。一定要把这个最殊胜的上乘佛法告诉大家。可以成佛的。可是我拄则看呢迄最上乘佛法，竟然无人摕转去听。最殊胜的那个最好的。我们佛老师说，我泄露天机，所以爱破病。各位要拿回听，那个34篇跟这个形而上的道，那在台北有3个佛堂讲解的，有6片 CD，各位可以从里面去了解到那个我们要怎么修的方法，然后呢到达究竟的程度，是什么现象，都整个把它写下来。里面有在讲我们所以那个第3段，那个第3个佛堂里面有一个前贤他起来讲，感谢同一宫的前贤打瞌睡。各位听一定很不是滋味了。我那样的讲，你讲同一宫没有打瞌睡我就不会写这一章了。不写这一章的话，不会把那个上天的秘宝都泄露下来。那能够看到，就是因为因缘具足了，所以可以配合34篇的 DVD 道德经34篇，然后跟这个6片的 CD 形而上不到，形而下位置器没有写啦，只有写形而上位置道。各位有没有拿？可能有的还不知道啦唔单讲有这个物件还蛮多的啦。可以各位拿回去啊，有空的时候，心情好的时候，然后拿来听，因为他告诉我们要修到安那安那修修到安那才是成就，全部呢都把它交代得真清楚啦，这样好不好？咱研究都袂去用骗去啦。人要甲咱骗骗咱袂叮当。因为我们知道真理，真理的部分都了解就不会受骗。所以鼓励大家拿回去听，不赢啦就听。形而上位置道。6片也是3个佛堂讲解那一章我们不是有一章讲义吗？因为我们在这边不适合去讲那一章讲义，所以就在北部讲好以后把它录下来寄到我们这边来。我想讲50天大家拢听得熟啊，结果50天大家拢在困转年竟然这么快，算一算都有50天，50天了，过去了。要及时由衷的收声谢谢你。我们就是要及时行善也是一样，要及时。那么由衷呢，就是由我们的内心深处。由我们内心深处我们讲出来，说真的谢谢你，谢谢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带着我们这个身体在凡尘流浪。我们佛性带着身体在凡尘做什么？我们一般当身体养得很健康的时候就是要享受，对不对？可是呢，我们修道者当身体已经可以很健康的时候就是要度化众生。
要呢努力的把那个殊胜佛法能够流传，这个很不容易啊。各位姐姐，是不是很不容易听到殊胜佛法？很难去听到所以我们要能够接收，然后消化，然后传播度化，能够度化众生。感悟生命因果牵续这个感我们都呢能够这个了解能够心里有所感受领悟我们生命都是因果在牵缠挂碍都把我们的系缚都绑住了。我们有没有被因果绑住都是被这个因果这个绑住。所以呢我们佛老师讲说感悟生命因果牵续，那么也是心念的累积就是我们在凡尘这个起心动念很频繁太容易了，起心动念太容易，所以就很容易起心动念累积下来就让我们六道轮回有六道轮回就有很多因果牵缠挂碍。我们现在在生活之中也都是因果的牵缠挂碍各位有没有体会真深因果拢安尼牵滴滴真歹透啦那种线索很难去拆开。那么这个心念的累积我们就是要了解到之前呢我们呢都会鼓励说观照念头，观照念头各位就是要了解到去观照佛性本体因为那个念头的生发佛性本体才有办法，不是佛性本体没有办法生出念头，只是我们生发出来的念头都不正确，大部分呢都是自私自利都是要害人所以现在那个诈骗集团很多他呢从佛心生发出来的都是造业污蔑。那佛要度呢众生处理生死第一个就先灭妄想，妄想灭了我们的声音就断，会生原因都登起来，那么灭到无想，想全部都灭光光了，声相的寂，我们会产生在凡尘的形象的无啦声音断，声相寂那个若非有色，若非无色，那个两个就变不生不灭的我们的那个真如。不生不灭的真如呈现了在凡尘，我就成佛这有简单不？又很简单从哪里着手？灭妄想妄想先灭没有妄想，然后妄想又尽了全部都没有，它就成就了所以大部分在修持的方面都是从念头着手，知道吗？那我们开始的时候提倡万念放下，一念不生次次都没有念头那个没有念头的时候那个叫无心刚才讲过无心就是道无心的心即心即佛，那个心就是佛你有听入去无？要听进去这很实用拢会当给咱成就不找自己的麻烦，烦恼都没有了所以这边呢就是心念累积那就是因为累积心念所以才六道轮回。
那我们不要六道轮回啊，心念就不要有。那么何妨善用慈悲呢？何欢喜？所以这个佛老师呢跟我们讲，说我们既然有起心动念，既然完成了要生活，那我们何妨啊就要善用我们的慈悲。慈啊就是娱乐，给人家快乐，就是慈。然后悲呢就是拔苦啦，把那个苦啊拔掉。看众生很苦我们可以把他的苦啊拔掉。那拔掉众生的苦啊，就是告诉他你会受苦啊，就是因为怎么样怎么样你才受苦，这样知道吗？众生为什么受苦？就是因为造业，对不对？为什么造业？因为不知道真理，那也唔知影真理，无用的，无用的创啥？我们都很忙在做什么？在吃饭赚钱啊，很忙在赚钱啊。那钱赚了要做什么？所以我们追根究底啊，有时候会觉得啊，我们人生呢没有拿捏啊很正确的那个努力方向。假如说我们能够拿捏很努力的正确方向，人生啊会过得很有意义，不会呢一下子很茫然，会过得自己啊对自己生气。各位贤贤，自己对自己啊生不生气？都不生气呀。都不生气的话，表示自己做得很圆满那做得圆满吗？也没他也没爱生气。有了道啊，能够呢让我们永远不孤寂。所以有了这个心理心法，已经有了道了已经呢知道道了到底全部呢都能够了解了，这样呢就可以让我们永远都不会孤寂孤单寂寞。各位孤单寂寞吗？因为我们可以跟整个天地合在一起，不会孤单的，也不会寂寞很充实，对不对？要不要用那个电视的连续剧来麻痹身心？要不要？唔通直接意义呢，等下去坐看8点档。你起码坐看你的家己嘛家己我袂使心口不合不合一我要对你上天说声谢谢你谢谢你所以我们老师呢就是讲，我们要感谢我们的根源我们的根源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我们要感谢。不管呢是陌生熟悉，或者是疏远亲密，这个或者都觉得底下写的这个就是连续剧了。连续剧的编剧拢看起来在写，拢看到这甲想出来剧情就会当吸引人你看那个剧情最吸引人咱现在讲咧看韩剧，他是不是都演内心戏，对吧？都是那个就相继跟婚礼，互相交替，就互咱笑，互咱考，有没有？各位都没有看韩剧一编辑了以后我们就是了解到，就是完成的变化了。那个无常变化，一边编辑出来，咱大家拢来看。
在天地呢造化中呢，我们原来是一体，天地的造化，那个造啊，就是从没有然后有了，化呢从有又没有，所以那个造化，天地的造化，天地的所有一切，这个桑田沧海，变化无常。那么这一些呢，我们就是要了解啊，这一些现象，都是啊，从我们不生不灭的那个佛性啊，呈现，整个这个呈现出来。那我们啊，本来原来就是一体，我们的佛性呢，大家都是相同的，是一体的。那么纵然呢有悲呢和喜，相继分离啊，相交替，所以各位姐姐，这个呢都是在讲我们在生活之中的遭遇啊。我们生活之中呢就是这个样子，就是悲喜，就是相继分离，互相呢交替，有一些这个大官大家新妇啊，那个都拢袂下，偏偏佫拢无做伙佫袂使。那个冤憎会啊，有没有？然后有一些男女青年爱甲你死我活呢爱别离，佫称环境拢爱分开啊，有没有？我们看到这个剧情的时候啊，会不会他们哭一下？所以这个啊都是世间的无常变化，那我们了解说，我们也在无常变化之中，我们要不要深入？买了卖深入，深入比较艰苦，会不会？天哪，有一个咧安尼，大家安尼真搞，你去做伊的事务会安那？这下惨了所以我们从那个我们文化的角度来看，有些苦啊不受还不行，受苦过来欢喜，有没有很高兴？所以之前后学都会讲，你若挂心肝给人吃，佫风险透彻你佫都爱真欢喜，有没有到这个程度？这个人世间呐，真是变化无常所以啊，彼此啊关怀、疼惜啊，也不会放弃要彼此的关怀，这个很重要啦因为毕竟啊是一体的，现在落入现象你是你，我是我，就有分别了所以彼此呢要关怀，然后要疼惜不要放弃。这个只要你有心呢，它就会改变。有一些像那个智能比较差的，有没有？弄安尼憨，那个满憨而问，戆安尼足安尼足故意啊，足调皮，足爱互欺负。各位有没有去欺负过那一种人？所以呢，我们了解说不放弃呀，因为毕竟啊，它呈现那个现象，就是因果业力使然，它的因果业力这个做得不好的时候啊，呈现这个现象出来，所以我们老师呢说，谢谢你，让我可以在无常的世界找回我自己。我们找回自己了没有啊？这拢无信心你看，有啦，就加说一声。要在无常的世界啊，找回啊我们自己。世界变化无常啊，好也免欢喜啊，歹也免悲伤啦，迄拢念的就过去啊。一转眼就空了。所以努力的方向还是在
消除心里是走入无心，安尼有目标有目标的无心就是道，无心就是佛，所以很容易。那么多少的胜利这个你陪我经历，这个不管顺不管逆是不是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都一定跟着我们，有没有？都跟着我们所以陪着我们经历那么这份情要铭记，都要记，会记咱不生不灭的佛性对咱这好，有好无？咱有咧甲照顾无？这个有拢无够力。你想讲我也无看到伊，要安怎甲照顾？那么于是我明白，受人爱人其实是种福气，能够爱人真的是福气福不福气？爱人较好是万分较好，爱人较好所以真的爱人是福气，就要把爱心整个都这个显发。那么也让我学会圆满生命里的圆昧缘起，就是要学习我们生命里面的所有事情都要处理的圆满。现象虽然是假的，可是毕竟我们在现象之中生活，所以现象的来则应去则尽。那应的时候就是要圆满，够的话就抛开，这样我们的生活才会充满的春意，那个春天的那个温和的气息就会呈现。那圆昧缘起圆昧就是煞一样缘起就开始结婚了。开始结婚啦，佫煞咧安那？佫煞咧生囡仔对无？佫煞咧爱饲对无？是不是缘起迄个安尼后壁一大关有没有？这样缘昧缘起了解吗？就是一气则生缘散则灭啦。那我们在凡尘离不开缘昧缘起。跟人的因缘散了了灭了跟他结怨了缘起了，这样了解吗？了不了解？缘灭好呢，还是缘起好？都好这个正确回答，都好。我们这个求道都会觉得说，都已经是得到最上乘的、最殊胜的。可是假如说我们求道的时候就已经得到最殊胜的。我们今天整个道场整个一贯道给社会的观感，不是现在这样，就是因为我们没有去了解我们得到的心理真传。没有了解，他没有了解做不出来，他没有做人家不会看重。那你假如说都已经真的一求到了，一点到了，心理心法都了解，那你今天做出来的那个整个社会的观感那绝对是不一样的。那我们今天为什么会流落到这个人家听到说一贯道从鼻孔出来的那个气你看我们这个真的是侮辱到我们老师了，给我们老师非常没有面子了，就是我们没有把这个道好好发挥，真的差得很远。
要说别的啦，妄心哦就分不清楚，哦，妄心跟真心啊就分不出来。啊，我们都拿妄心来修道了，啊，就认真拢用妄心来修道，那是有钱，修为先多了。啊，所以啊，我们一定要研究，你研究了才了解，妄心成不了佛的，要成佛一定要真心，他真心不会变化，没有形象，要自己领悟，是很容易的。哦，只要啊，我们能够做万年放下，你万年放下了，那个万言哦，就是全部都忘。他忘你放下，真啊才会出来。可是我们忘都放不下了，我们都不肯放，所以我们的真啊就出不来。啊，你没有真啊，修道都没有进入轨道了。那个修道哦，都是口头上的修了。你真正的要修道，要进入佛性。哦，那个进入佛性了以后。哦，那个修啊，哦是无言，没有语言的，哦，这个无言之法最高的。可是啊，我们呢现在呢都差得很远了，哦，光一个世心跟真心啊，就没办法分辨。那你这样哦怎么修？你拿什么心来修？哦，都已经错了，都不知道错。所以啊，我们要先了解。不是说世心不要了，要我们所要用，那个是佛性的功能作用，啊，功能作用哦，成不了佛，一定要本体。那所以我们一定要找到啊，我们的佛性本体，哦，不会困难。你万年放下的时候啊，没有忘，这个时候啊，我们有一个很灵敏的知觉性。因为你放了，什么都没了，什么都没的时候啊，你可以啊仔细来观察，是不是真的什么都没有？哦，忘都没有的时候啊，我们呢那个真，哦，就是灵敏的知觉性，那个真，它就呈现。那或许把这个叫做佛性的轮廓，你要先认识它，你不认识它。以后的修道，以后你听什么，你都不进入修道轨道了。你要先了解这个，哦，先知道我们佛性本体的状态。哦，你已经了解了，深入了，你对修道啊就很有把握，一定可以成佛，时间早晚。那假如说我们用世心来修啊，你修了千生万世哦。都不会成啊，这或许都一再讲，可是啊，我们都不重视啊，哦，世心跟真心，都认为啊，哦，我的修为心的心啊，不知道那个心是不可以无常变化生灭的，哦，我们用生灭的心来修不生不灭佛的果位，怎么会成？绝对不成。所以一定要找到我们不生不灭哦真因佛性本体，你找到这个本体啊，你就可以成。哦，有信心可以成，绝对成。那我们一定要找到。哦，而且都讲不是很困难啊，哦，很容易啊。哦，我们最粗浅的，就身体是四大假如，所有风土，众缘忌讳借我们用，是假的。那我们为什么？哦，会讲话会动，那个指挥的，那个就是佛性本体呀、你看多容易。可是啊，这一发挥出来的，就变成作用，变成佛性的功能作用，因为用了就没了。那我们要摄用又归体，你体已经去摸到了，你可以摄用归体，回到本体回来。哦，那个用了就。够了就够了，不会记在脑海。可是我们现在用世心啊，用生灭心啊，你都记在脑海，记得牢牢的。
这样的话，我们烦恼多啊，又不成道，所以一定要找到根源，是绝对可以成的，不困难，不是说我在拐骗。我讲好，我拢在讲骗，我唔是啦，实在真简单啦，只是讲咱无接近。当你都已经接近了，你都跟他在一起了，所以为什么会修到后来啊，全相啊皆现，所有的相都是佛性。可是啊，我们开始为什么一直强调？相是要破相，不要住相。各位要了解你先要破相然后全相皆现，那个阶段是差别很大因为有相有形相背后支撑的就是佛性，没有佛性那个形象不会存在所以以这个角度来看。当我们修到很熟悉的时候，我们不住相了，那个时候所有的相都是佛性，这样我们才能够通过那个修道的轨道不然我们还没破相就这个所有形象都是佛性的话，你看我们怎么修？所有相你都把它当成真的，怎么修？没办法修啊。为什么？变化无常，你还住在旧的形象，它新的已经变化了，你还住在旧的，所以我们要知道啊，我们对相我们不排斥不是昧相明空不是，即相明空，即相了解就是现，这样才会成一定要研究这个不是光说了，一定要研究透彻知道。我得到的拢上悬的下道啊，没错，可是你没有发挥啊。假如说发挥的话，你看我们从佛性发挥出来，都是利益大众，怎么会被人家讲话？人家还滴滴嘟嘟，为什么？就是我们做的不合理，我们做的不合一些常态，人家才讲话。那毛病出在哪里？出在我们开法会那个立业，众圣亲法。我们都把那个众圣就是佛堂，亲法就是家里。我都到佛堂来了啦，你要把佛堂交倒去所以要了解到，我们家里的人。佛性就是圣，现象就是凡。我们重视圣，重圣就是重视佛性。家里的人一样也要度上来啊。那怎么社会讲话？现在最大的问题就出在这里。我们都放在家里不管，然后都跑到佛堂来。佛堂的事情重要，或者都讲，你整天在佛堂做事，不会成佛啦。心性不明不明心见性，怎么成佛？以往修正成佛的，都是从心性修成的，没有从事相、事情跟形象修不成。你做到他转对都没行了。所以要了解到心性要明，要明心见性。知道我现在用什么心。是生昧的是心，是真心。你要知道，最起码，心明了，你因果不昧，不会迷昧因果。然后因为你心明了，能够见到真心，真心就是佛性，见性一定成佛。所以心明因果不昧，见性成佛无疑。这个一再的修正的都跟我们讲。确实也就是这样那我们都能够了解，是不是就很简单了，就很粗浅不深我们是自找麻烦我们找了很多麻烦，找了很多不该有的我们都把它找来了。
然后我们很苦啊，很苦，从哪里来？所以还要了解到这个苦啊，都是主观的认定，没有客观的标准。你觉得很苦啊，你纵然很有钱、很有地位，一样苦啊。你假如说已经心乐，像颜回一样，肌肉像单食瓢饮，那个没有人办法生活的环境啊，回也不改其乐，他那么快乐，是装给我们看的吗？不是哦，是真的从心里面发挥出来。那他怎么能够快乐呢？就是他找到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所以啊，他安住，把心安住于佛性本体上面不动了，叫做无生法忍。爱讲死早死晚嘛死拢死啊！已经找到这种重要。所以啊，我们可以从记载明了说颜回他重视什么？为善，前前无因，终身无私，安尼尔啦。咱有啦，得到宝贝啦。我们重视它吗？来趁钱啦，吃饭饱啦，困到拢真少啊，搁起来有缘好来修道，是减的啦，没有说你全心投入。我们全心投入怎么会不成佛呢？绝对成的啦。一定得要从理啊，全部都透彻。所以了即业障本来空，你了了就是真理都透彻知道，没有业障啊，真理里面哪有业障？你不了啊，会了的时候还需还数债，你欠偌济就还偌济啦。所以前年咱还未了啦，为什么？有二轮回太久啊，咱一世人所欠的啊，你看都要几世人来还未了啦，所以即马甲咱教顿教法门，你有法度为凡夫直接修甲好，唔免讲一站一站来有哪背，你即马背背负，你背啊未一站，一世人已经过去啊，搁来咧，搁来搁未好啊啦，有法度讲遮好的修道环境，无啊，已经没了。那这么好的修道环境，怎么不把握呢？又不很困难。只要把观念放下，日常生活之中，请佛性当家，卖好六根当家了。六根都要给咱下去六道轮回。伊爱看、爱听、爱闻、爱食，爱摸、爱身躯，享受，爱意念，胡思乱想。倒一项是好事，拢要甲咱带去六道轮回。咱哪会遐乖，拢听伊的话。佛性甲咱讲，这拢袂作业的，咱哪会拢无爱去做，无爱听佛性的智慧。所以为什么爱研究？就是这啦。研究讲请佛性出来做主，请佛性啊，甲咱带生活，咱的视听言动，所日常生活，拢佛性的智慧，哪有业？无业就免受苦啊，解脱啦。无咱日常直直做，起心动念遮多，什么时阵有法度解脱？大概迄日头为西边出来啦，无可能。所以啊，要痛下决心，我一定要成佛。安尼样呗，不困难无。所以啊，拢在咱的心啦，咱只要心真坚定，真相信家己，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有拢一直讲，一定爱甲伊找出来，你找出来，爱搁直直甲伊培养，互伊会当茁壮长大，安尼来你就拢袂
气候外口因应变化。啊，你若对这还阁无还阁伫咧摇摇摆摆迄就危险，就不一定了。所以我们要了解啊，得到确实信以真传，很宝贵，可是我们就缺少研究了。我们佛老师都讲说我们现在这样子办，是跟众生结这个善缘呐。因为这个天时走的快到这个整个人都要灭，所以先给你念咧你种子不灭了。那我们为什么不利用这个机会修正成佛呢？这么好的机会啊！所以佛老师一直讲我泄露天机，泄露天机。我命直要甲我修断的，讲较慢的，较慢的。我打话大家拢还袂晓，晓我若拢改晓的才修断。我安尼久了改迄真是咱命拢要无去啊，差是开尔啦。迄开当去就无去啊。还佫又愿力诚大。我讲你照我讲的去做，你若无成道，我过来陪你，过来陪你修，绝对成的。为什么我敢发这个愿？我讲我了解，常乐我见，常永远都不变的，你是佛性不生不灭的本体，它就是常。你找到这个常的佛性本体，你就快乐，没有苦了，快乐。然后这个就是我就是佛，就是如来，我清净的常乐我净，常乐我净那个行伫咧梵庭讲伫咧什么苦？那个苦以我们修正者的眼光来看，都不值得我们去讲。那有什么苦？还有要刚伫咧海假啦，迄真是苦海袂出来啦。你若伫咧三恶道去伫咧无间地狱那个苦你能够讲得出来吗？或许有看《大藏经》我有说里面那个地狱里面的苦是什么样的情形，都有讲出来。只是讲咱讲做咧讲恐吓，你讲才艰苦恁是要搁点凡世间点大磨所以就拢唔爱讲，拢安尼好好话安尼直直讲，你都爱修会幸福的安尼啦。搁这样听敢会绝对会所以咱七法财以咱的佛性内底，第一个先要闻，你要听到，你听到这么殊胜的上乘佛法很困难。你看外口咧讲拢讲了四念住观身不净，观受是苦，观心无常，观法无。你看怎么成佛？我讲四念住不是观身性相犹如虚空，你的身不管是形象、佛性，都跟虚空一样。你看就已经成就了。观受在内外不住中间，没有。观心但有名字，名字性理。观法不得善法，不得不善法。你看这个四念住就已经是让我们成佛了。你若点观身不净，观身不净，搁较久你嘛搁咧观身不净，免来成佛，是袂袂掉粉啦。烦恼讲伫咧观身不净，32相80种好，都是殊胜的，怎么会不净？是咧叫咱众生讲卖贪乱坏世间，那个起头的时候做的，那后来都不是这样。所以一定要研究，你不研究就不知道
我们在生活就已经时常，你知道吗？知道，知道怎么道啊？不知道，要认真哦，多认假。所以啊，我们都在生活之中点不行啊，点哦，搁较点嘛咧困，拢无爱醒，甘我醒啊咧。所以啊，假如说我们开法会众圣亲凡，不要解说圣是佛堂，凡是家庭。我们今天那个给社会的观感不会这么恶劣了。人啊听了一贯道真的都不屑了。你看到那个表情啊，你真的就很难过。这么殊胜的道怎么会变这样？我们做的，我们做来的。假如说你都把家庭照顾好，修天道由人道做起，人道圆，天道才可以到达。你人道都圆满了，你看社会怎么有话讲？我们自己都做不好啊！我在老前人身边，也从来没有听过众生就是要重视佛堂，亲凡就是要轻视家里，从来也没有讲过这个话。都会去讲，修天道由人道做起，人道要圆满。你看家庭都圆满了，然后修道啊就快快乐乐，就已经在佛的领域一样。所以我们自己做的不好了，才会惹起人家非议。不然啊，你看那个921大地震啊，我们一贯道是最会煮饭、最会煮菜，大家拢要吃一贯道煮的，上好吃。村的拢收起来，那咱一贯道伫咧煮汤，迄菜拢规车安尼载去啊。大家拢安尼无条件啊，布施提供，米啊菜啊去煮啊去炒啊，都是一贯道。可是你看电视报道，我们一贯道派代表去给电视访问，电视记者连问都不问，我爱你啦，你这把你拍出去汤话，我看了都很难过。所有的货拢安尼在你铺铺塌塌，你看最后收拾的还是我们一贯道。已经都收到光光了，要吃无得吃，拢咱一贯道咧煮给大家吃。你看我们那个心啊，他们学得到吗？学不到的。我们要了解这个是一个小细节，我们都已经能够做了，所以你看那个时候啊，出钱出力都会拒绝了，很难得的。可是我们在某些方面呢，真的就缺欠连连，真缺欠啊，所以今年有缺欠无？所以啊，我们重新修道啊，就是从心修，为心来修，心嘛得爱真清净，得爱真空阔、量大、见识广，你做出来人家会福，所以啊，自古以来以德服人，你都有德建立了，大家都服，不用讲话。人家都跟着你，会讲没用啊，只是一个转捩点而已。你若听的拢唔做我那无太咧听啦。所以各位就可以回想啊，你要听这个道理啊，你到哪里去听？你在社会上你又找不到。没有这一种场合让你学习，你还要来有迄个用青旗落去行，
所以真有气力。不然啊，我又怕糟糕了，又沙哑了，讲不出来啊，我讲不出来。所以我们要了解到，我们真的得到的非常殊胜，所以你看那个谢谢你，看那个三宝，里面呢都讲得很详细。你看永嘉大师正道歌，真的都细细靡遗，都说得很详细。看我们要不要做了，看我们要不要成佛了。要的话你就努力，都是要求自己的啦，不是去要求别人。你自己做到你自己高兴啊。我们的这个回来这个研究楞严经，不然我们这一本不知道讲多久。好，请说。好啊，你讲。什么是烦恼集集？然后你在做万缘放下的时候，一个一个问。同一个问题。如果你在做万缘放下的时候，你如何达到烦恼集集？是因为我就是连续上一道的问题，因为我们现在人就跟接触有太多的事情要，然后可能会有容易起很多的烦恼。所以你这个观念就已经错误了。烦恼即菩提跟万缘放下，它是两个方向。因为烦恼是谁生的？谁生烦恼？是我们佛性生的。这个佛性生烦恼出来，为什么不生菩提呢？那个能生的就是菩提呀。所以烦恼即是菩提，就是在讲安的啦。你能生的你也当生出来，那个就是菩提啦，那个就是觉，觉就是菩提。你不生觉，你生烦恼，来烦恼，不是太聪明了吗？所以万缘放下不能用这个方式。你用这个方式吧，你万缘放下，永远放不下，因为被卡住了。你要个烦恼即菩提，烦恼即菩提，怎么放？有没有体会？两个方向。万缘放下，什么都不能想。你假如说要想烦恼即是菩提，那要专注想烦恼即是菩提。烦恼怎么来？你去了解烦恼怎么来，你知道了，你就找到菩提。比如说你在做万缘放下的时候，就很多杂念，你要怎么办？所以叫放下万缘呢。你杂念出来那个才一点点缘而已要不要放？你看你自己生出来问题你自己可以回答。所有在做万缘放下出来的问题，那个都是缘，那个都是妄，都要放。你全部都放到已经全部没有，你那个灵敏的知觉性，佛性问题就出来。你若讲我拢会咧做的时候拢有念头，拢足多念头来，那你已经被那个念头束缚了，永远都做不成，永远都没办法体会不生不灭佛性本体。你知无？所以问了以后大家都会知道，把问题都解开了。那个讲烦恼即是菩提，就是在讲我们生发烦恼，最可怜就是走入烦恼的内容。你一走进去了那烦恼没了了。
可是我们都选了啊，走进去，烦恼内容，他不回过来看烦恼从哪里来，你回过来看的话，就是菩提，就烦恼没了。烦恼它没有体呀、它没有现。伊袂讲来，我即马要互你，我规个烦恼要互你，你就爱接受，不会这样。不会啊，伊无体嘛无性啊，拢无是咱家己找啊。贪嗔无自体呀、促进自成迷。迄拢无啦，迄拢无贪吃拢无，全部拢无。咱家己坐，咱家己走入去。有理清未？对你帮助会很大。往后啊，念头起来了卖出烦恼出来了，这就是菩提了。你看嘛，整个都是觉，你整天都在觉之中，就是佛领域了。不好啊，不好，就看我们要不要。做万的放下，一定不管遇到什么个案的回来给你看，赶快放下。你别猜我拢唔捌看到回来现给我看，我糟糕了，你又攀岩了啦。放下，佛来了，把它斩掉，消失，这个才叫万的放下。你看嘛，你放下。放到了无半项的时阵，是不是家己的佛性本体出来，就已经出来了。咱这个佛性本体出来，这个就是佛啦，有好无？这个就是佛啊，不是很遥远呐。不要高推圣境啊，自居悲屈呀，没。咱本来就是啊，本来就是佛啦。咱家己无爱做安尼尔，咱家己都讲凡世间才好佚佗。迄机票买咧，听好来外国员工唔愿放掉啊，转来忝甲，佫用足侪钱诶。若讲祖先有放一寡财产还佫好。家己手面趁正摕去佚佗实在没有价值。咱若摕遐来帮助山下啦，让他们改善生活。你看那个世界报道，那个非洲地区呀，无通食啦，身躯全病啦。那回过来看我们自己呀，有够幸福的。可是都不觉得好啊，那有就生成安尼啊。要知道是我们累世修来的，不是生成安尼。是咱你看咱伫台湾拢大家这善良，若有灾难，你看大家一声你看拍火迄队员6个死啊你看大家安尼几百万直直摕出来，帮助伊。我们台湾人真善良啊，所以才会福报这么大。我们要惜福啊。还有问题吗？好啊，你讲。波罗蜜跟四摄法，布施都排第一个，跟这个解释一下。因为布施就是舍啦，就是你不住相了，你就能够布施，所以都排在第一个。你能够布施，你就舍。你若讲我足侪你拢顾条条，叫做守财奴，对无？你若舍布施，是不是拢会当帮助啦？
啊，你帮助人吼，你若有帮助人过，你就知影，你帮助人吼，迄个快乐啊，比互帮助搁较大。你接受帮助当然嘛好啦毋过你帮助人好，你有能力啊，通过帮助人啊，迄个快乐超过迄受帮助的。所以我们就是要了解到，为什么都把布施排在第一个？因为布施就是舍，所以啊，我们能够舍的话，我们不住相了不住相了以后，已经接近了我们的佛性本体了，已经接近了。咱若讲大家有形有相的看得很重，那表示我们跟佛性距离很远。已经都把那个无形的佛性都重视了那这个时候我们就了解我们已经接近接近佛性了。那接近佛性了就能够回归到本来，它本来都是佛好，请说。为什么我们这个六根七大都是本如来藏样分如是，应该看到会应该知道看。为什么？这明明看的这是一个基本无法影响的必须要借由再重新的让他们更明了、更透彻，才会真正去找到那个源头、那个来处。那找到源头来处了以后，才能够这样去证明。当然，也有想要让你放下，变成可能就是在这里。可是呢，这个你找到这个本体，所以说应该要离心的时候，为什么今天这个六根这个七大，它是我们本如来藏？那我们大部分都是知道。那后来我们讲真跟妄，它是一，它不是二，对不对？那这个真妄跟妄，怎么会真妄是一呢？其实真正它的混杂点应该是在好，很好，这个能够让我们更透彻了解了。确实因为观相言妄，观性乃真。你看到形象它是妄，就是变化，会变化的都称为妄，那不会变的就称为真了。我们的性它就不会变，所以它是真。那所有落入形象，它一定会变，所以就叫妄。那我为什么会把所有的相都融入我们如来藏妙真如性？因为有性必现象，我们有佛性的，然后佛性它会现出万象。所以了解万象的显现是从佛性出来。佛性它没有形象，可是不拒绝思相发挥。那我们一定要知道，所有的形象它都不会很久的时间存在。像我们这个坚固的房子它也才100年，100年在我们佛性来讲，只是一刹那，一下子它就不见了啦。所以佛性它不拒绝所有形象出来，因为没多久它全部回归到佛性回来了，规个拢转来规个形象都无去无去位倒去，为佛性转来。所以要了解来伊无来的所在啦，去无去的所在啦。敢若咱来出世，咱来出世为倒来，同款无来的所在。咱死为倒去，同款无去的所在。
啊无来啊无去，都无代志啦。啊，咱是安那有代志？啊，都咱家己生啦，咱都家己唔甘愿放啦。咱若甘愿拢放落来吼，就拢无代志啦。无来啊无去，无代志。所以修正者啊，讲出来的话就是这样，没有来也没有去啦，有来有去啊是现象，无来无去啊是佛性，佛性没有来去啦。所以我们能够了解到佛性本体，是能够得到无生法忍，没有生，它就没有灭啊。那我们今天住相就有生就有灭，我们对生又很贪念，对灭啊又很这个哀伤，就两边，所以我们了解说，我们都是自作啊。自受，咱家己做一寡代志啊，家己来接受啦，都是这样，都多余的啦。所以真的你若讲年纪较大咧一定会讲，咱来出世无半项，转去双手嘛空空，住伫世间哪迷茫，死了江山换别人。就是这样，年岁大了感叹深，他就会想，来的时候真的什么也没带来，死的时候什么也带不走，真的在凡尘啊，就好像一场梦，做梦一样，你死了以后，你所有的物质啊，所有的东西都别人的啦，真多谢放遮济互我。用甲袂得去，若兄弟姊妹伤济就害啊，冤家啦，我分较少，你分较济，拢卖互伊，拢规个善下人，你看，大家甲你感谢，你互你的子孙啊，点你冤家，你敢看了会做诶。你若看到子孙啊，点咧争财产迄句啊要知我嘛拢甲伊捐互迄慈善机构，伊去帮助人，所以他再起来的话他会改变他的做法。还有问题吗？好，请说。佛陀自古以经而正道，是受记来。这个就牵涉到很广了，因为我们在一个言会，它有七佛治世，三佛说言。那在七佛治世的时候，你只要领悟到你的本来，你就可以回归本位，不用受记。可是，在三佛说言的时候，就要经过受记所以。因为佛又是示现，他已经成佛了，早就已经成佛了啦。所以佛讲这个话5000个比丘集体对席，讲佛未讲，讲伊真早就成佛了，未讲。所以不听5000个呢，不是5个5000个集体对席。舍利佛讲，那也不爱甲留落来。迄佛讲退意加意，真好啦，因退真好，袂诽谤。无因即摆都坐咧听落去伊听了袂介意就诽谤。诽谤迄个罪伫个无间地狱真重啦。那舍利佛问佛说，他们再来，这一世过了再来，会不会接受这个观念？我说不会，因为他们已经把自己定性。所以我们要了解说，菩萨有定性菩萨，阿罗汉有定性阿罗汉，必知佛有定性必知佛，
然后外道他们有定性的外道，那我们众生啊，就是不定种性，还没有固定说我是佛，我是阿罗汉，我是辟支佛，我是跑到外道，都还没有，叫不定种性。不定种性，它就可以改变。你把自己固定它都永远都掉了啦。所以啊，你看那个经典你就会看到那个阿罗汉他们都会哭我已经都焦芽败种，没办法可再改变了，他们都很伤心。所以啊，很多菩萨他们就花心让这一些阿罗汉、辟支佛舍小向大，把那个小圣的舍掉，然后向着大圣进行。一定也是一样，重新做。你肯了你肯把你的成就全部放掉才可以啦。那我们一般有成就了以后都不肯放舍，所以或者说我们不修那个阶级的那个修法，我们修顿教你阶级的修法，每一层都有一个成就。你这么成就的后欢喜甲拢带伫内底，这个进步就就很难，要有机缘才能够舍掉你的成就又向前进。所以我们要了解到，佛都在讲，比丘他守戒律守得很好，佛就说危险。你看是不是都不一样？戒律守得很好就好对不？我说危险，为什么？大家都要害死他，修好所以你好还不能骄傲，我修上好，好你准备命无去。那我们也一样各位前学，有的研究性理心法了解一点我就足骄傲，就拢你看我拢比恁知影较济，危险，准备天上飞咱伫咧涂骹咧行，嫌讲伤慢，我来天顶飞较紧。所以或者都讲，不能骄傲我们在凡尘落入形象了，都当众生了，你有骄傲的本钱吗？假如说你都了解了，可以修正了，这么多众生都还没有修正，你舍他们吗？所以都没有骄傲的本钱。一定要能够谦虚他要把这个理真正的告示众生了其业障本来空，未了还须还数债。那个永嘉大师那个讲的都很好了。你看一句了然超百亿，你听到一句好的，让你成就的那个价值超过100亿，纵然万两的黄金一直得。你看有够好无？咱即马若听到讲这句真超难就即马即马来食头路赚钱较重要超不超难迄也无看。是不是这样？是是的凄惨嘛。我们好，请说。他多少钱？好，你说。
无听你讲啥呢？刚才讲是您有解释，那有该准那个西屯区讲国语没关系，我听得懂。然后所以想到一个以前的一个疑问嘛，就是《六祖坛经》里面有提到，就是威王以前的威王以后，不是自通经是天然外道。啊，对对。这个部分是。啊，对，就是那个七佛治世哈，威尼王以前呐、那个威尼王哈，那个以那个为界限，以前的哈，你只要领悟到究竟了，你就可以回去了，不用受记。威尼王以后都要经过受记，你没有受记哈，上天都不承认。你修过较好都无承认，讲你是好，无互你吼成佛，这样啊。好，请说。我也曾经问过您，就是说，那个没有得到的，但是他修得很好的，您说他还可以回去？哦，是这样，因为在凡尘累积的善，他的佛性有量，那么他这个种子啊不昧，他不会粉碎的，那个莲不会粉碎，他在凡尘的信仰，看他相信哪一位仙佛，他会在那一位仙佛的佛世界里面依赖那个他在凡尘所敬仰的佛，他会依赖在他身边，然后度过这个我们整个圆会的混沌，在开天辟地以后他又来完成，来降世。然后我们很多修道都没有修，也是这样，就是种子不昧，你的灵不会粉碎啦，粉碎就糟糕了啦，那个要非常久才能够积累，所以先把灵先照顾。我们侯老师最近也讲我们现在都是在做这个工作，他也知道都没有很努力修所以遇到很努力修的老师也真的很感动，哎呀，很努力修的啦。老师说你努力修，你的家里全部比照顾得好好的。叫陈文熙说，唔通讲你若讲我就无用的。老师也很可爱。还有吗？这个有疑要必问，这个疑就是解怕感，你若无透开修会先得啦。请说。我是觉得看，当初如果你修正之后那个没有还清的那个债务的时候，如果你修正之后，那个就不用再还债务。我就快强调是在花钱，就是如果那你这个到了因果就不用再。所以那个了跟未了差别就很大了。你了了以后了就表示你已经到达那一个无极，无到极点了。你无到极点哪有业障？业障要放哪里？都已经无到极点了，你也要看得到，没得看。可是我们要了解以凡尘的观念，还有都有干人钱都爱害人这个是天经地义就是固定的因果。可是我们一成道成佛，那个没有关系的众生，我们都娱乐给他快乐，有苦都拔苦。那有自己有瓜葛的众生，你怎么会不照顾他呢？以凡尘的观念来说啦，这个拢无关系，拢解解救对不？有关系无？
绝对更较照顾啊，是不是安尼？是个心理外口的理啊，心理内底有就无半项啊，要搁哪有欠业者？啊，若讲要害吼，咱害袂了，咱的绿道轮回太久啊，欠的债太济啦。莫讲吼，安尼遐尼久吼，千生万世，干那咱一世人就好啦。咱要出世吼，甲你嘛，你来想看嘛，咱食偌济生灵，你食人一命爱害一命呢？你害会了诶？害袂了啊！哦，你哪可能害会了？所以啊，咱即马就是上天有开一个真好的门，互咱行，啊，咱就照这个门行。哦，啊那无你讲要讲，哦，我害，我都要害后请才来转，哦，你去害，免行有转的时阵啦，不要说千生万世。光一生就好了。咱为出世吼，迄许大人，我拢讲吼，为着囝好，买母仔鱼来互食。你看迄安尼一盘母仔鱼吼，几尾？一尾一个命呢？啊，你安尼吼，安尼食一盘，你爱害偌久？所以吼。为你啊，行入会较紧啦。啊，你若为形象哦，无了无尽啦，无法度。你想要成佛哦，师牛啊忙的。我成佛是足简单的，但是你若已经志向要成佛了，师牛啊忙的，是没办法的。好，请说。请问这个清净心和怜悯的知觉性有没有等号？啊？清净心啊。清净心呐。和怜悯的知觉性。这个因为用的角度啊不同啦，怜悯的知觉性是我发明出来。他那个清净心是佛经里面讲。万缘放下，找到清净的心。跟万缘放下能够回到怜悯的觉性是一样吗？一样啊，是一样，只是让我们能够容易接受，一听到爱当接受，所以或许会考虑啊我安尼讲出来你会接受袂？较重要啦，我若讲你都唔接受啊，无采我咧讲，佮安尼好讲啊才出来。好，你说。修道不是内圣外王，那不说在佛堂，不在佛堂修道。那当然呢，一个舍下我们这些团体，连再帮他舍出去，我的都在照顾你的家里，没有就没有人出国去修饭了，那些众生怎么去？所以你还是在向在向上啊，在用心呐。那我们要了解内圣外王，内圣啊，就是我们不生不灭佛性本体；外王那个王啊，就是这个中间一横就是道，三啊就是三界，一道贯三界叫做王。你能够道贯三界了，你哪会只有照顾你家人？一定是全天下你都利益众生啊！所以不要再向上用功夫，当然走出来啊！你家己关要讲，你都不愿意出来啊！你拢关出来，跟他咧讲要走出来，要走出来，要走出来要实际啊，实际能够走啊，不能用说的啊。问题是，刚才学长师啊，你讲说家里要照顾，那这样大家都在照顾家里。家人真的那么脆弱吗？对不对？拢规个去照顾，这样伊才会活。
大概不是这样吧？哦，所以你的顾忌啊太多了。或许呢，这个感到很荣幸能够呢在这么庄重的这个佛堂呢，为大家呢来讲解这个性理心法。因为我们呢这个修道最重要一定要明心见性，见性才能够呢成佛。我们现在呢秉着自己的良心我们现在目前的状况、做法、想法，我们可以成佛吗？大概呢都只有希望，希望成佛。那希望呢成佛的那个把限度就不高。那只要研究性理心法，能够明心见性，那成佛是100%，从自己的心底、内心深处发出来，绝对可以成佛，就有这样的信念。或许这个沾到这个天恩沾到师德，尤其呢老师这个不嫌弃或许呢非常感恩一直修道的这个路途一走过来，也是一样坎坎坷坷追求的心完全都是一样没有变化，所以才有对呢这个性理心法了解得很深入。那因为了解很深入呢，就觉得没有把它呢这个宣扬非常可惜。或许从13岁就开始参禅打坐，在后天庙慈惠堂服务有17年的时间。30岁的时候才求道。求道以后呢，也并没有对呢性理心法透彻了解，一直到43岁，经过呢30年，13岁开始追求研究，到43岁才了解。对呢，这个性理心法，原来是这么的亲切，这么的简单所以那个时候一了解以后，就一直想把这一个领悟能够传播。那后学呢，都跟听的人讲，说只要你很努力的2个小时就可以把后学30年的那个经历全部吸收，2点钟就好了。那刚才呢，这个点恩师超主点恩师也说，我们这个性理心法这个期间是要多久？是要研究多久？各位先生，我们希望研究多久？因为以往或许在台北每个呢去讲的地方呢我都说，你只要说过上等根器你来听一次2个小时，你已经就可以成佛了啦，不用再来听了2个小时。那你假如说还不了解，那你就需要熏习。那熏习的时间就没有一定要多久了。那或许呢是有那个准备长期抗战。或许从基隆来都不嫌远的，你们嫌远吗？所以有那个心呢，把后学了解的提供给各位。我们呢不了解性理心法，非常可惜我们都呢已经可以说都是投入我们的心神，投入金钱，投入时间，希望呢就是要有成就。那么这成就就是能够成佛。
各位先生，我们求道呢，这个老师给我们保证哦，没有保证成佛哦，他只有18000逍遥哦，只有18000是一个淫会里面的1/12哦，很短的时间。那因为我们能够沾到上天大开普度，这么好的机会，我们借这个机会接受呢，等于是一指点。就已经呢，我们要了解到就是上天承认你有成佛的资格，可以成佛。那要不要成佛，看我们自己本身愿不愿意。各位愿不愿成佛啊？愿意。凡尘不是很好玩吗？好不好玩啊？我们年岁呢越大的话呢，就会觉得说这个凡尘不好玩，年轻的话呢体会不出来。我们要了解到凡尘呢所给我们的一些这个不管是现象也好，是事情也好，都是呢负担，给我们负担，我们也会产生很多的烦恼。所以呢，这个凡尘呢，年岁一大的就会觉得不好玩。尤其呢，在那个物质很缺乏的地方那更是苦啊。在我们台湾呢，可以说修道的环境是最理想。在最理想的环境之下，不想修那真的是非常的可怜，又很愚痴加工。不要修，我们要呢，一定要给自己一个目标，就像呢，我们手上拿的那个六祖坛经，那个六祖那就是为求作法，不求一物。那我们是要借着研究呢六祖坛经来明了性理心法，借着六祖坛经让我们能够明心见性。我们呢在平常日常生活之中呢可以说呢明心见性呢并不是很困难，只是我们都没有用心去研究，会比较生疏那或许呢稍微提起这个让我们明心研究的这个方法。我们面前呢都有这个佛像弥勒祖师，请问各位先生，是弥勒祖师呢跑到我们的眼前来，还是我们的眼睛呢跑到弥勒祖师的表面上去？是他跑过来呢，还是我们跑过去？刚好两边有的时候跑过来有的时候跑过去。不管他是跑过来还是我们跑过去当我们的眼睛闭起来的时候那个时候怎么办？赶快各归本位。所以我们要知道，弥勒祖师既没有跑过来，我们眼睛也没有跑过去。然后我们知道呢，那个是弥勒祖师就是我们的心，我们的心知道，我们心知道是弥勒祖师，对不对？所以明心容不容易？容不容易？我们这边是我们霍老师，对不对？那我们为什么知道？就是心知道，对不对？是不是这样？这样明心容不容易？我们日常就已经在用了啦，所以我们要了解到说我们先呢从日常生活之中
了解说我们看到的都能够知道，上面呢，转的就是电风扇，是一样心知道了。然后看到什么东西呢？知道什么东西呀，也是都是心知道。所以明心啊很容易，容不容易？眼睛是心的工具呀，不是眼睛看到，是我们的心知道。心知道，不是眼睛看到。眼睛呢是心的工具，我们整个身体呀，都是心的工具。所以呢，我们就是要从这一些比较平常我们没有用心的地方去注意，明心。当然，这个心，我们现在明了这个心是我们在日用之间的那个心。我们可以从这个粗浅的心然后慢慢进入呢到很深的我们真心。有没有发现自己的真心有没有？有啊。是什么样的状况？说出来听听看。我们呢在生活之中所用的都是很真的真心要了解那是世心的真心，会随着外境的变化而变化。像我们开法会的时候仙佛来借窍了，我们呢那个时候都启发我们的真心那个时候都启发。可是当我们又投入社会请问我们那个时候的真心跑去哪里？跑到哪里去了？不见了，对不对？已经呢被那个凡尘的潮浪掩盖了，没去所以那个实以私心真心是没错，可是实以私心。那我们研究性理心法，就是一定要明心心要明知道我们的心在想什么，这个很重要我们心明了以后因果就不迷昧，然后我们呢能够见到自己的佛性成佛就无疑。先呢从明心开始明心，然后见性当我们心能够明以后才呢又深入进入一层讲到见到我们的佛性。那因为呢我们在开始修的时候那个时候都还没有办法呢去体会说我们的佛性到底是什么样子很难体会。可是呢只要你肯用心它一定会有轮廓出来到底这个性是什么样子。那当我们用心日久的时候比较呢这个长时间都用在这边用在呢我们心性方面。因为修道呢全部都是呢要着重在心性，心性呢透彻了解才可以成仙做佛心性不明呢没办法。那么当然呢我们了解说现在呢是上天大开普度，最重要的呢就是度化众生能够呢把众生呢引进佛门，然后求到了以后我们呢慢慢来研究这个性理心法能够呢自己能够得到了，又能够呢实际的来做，然后呢到达成佛的程度。所以很重要我们这个眼前的工作就是度化有缘人因为这个上天这个大开普度的时机它不会长远，不会永久都在只有一段时期而已所以要努力度化有缘人不然呢这个时期一过了，大道一涅槃往后要求得到已经都是没有机会了。到我们老师都是幕后一早，最后了从无极、太极、两仪、四象、八卦，
相中相凑啊，8864。哦，我们呢这个道统，前东方18代，西方28代，后东方18代啊，加起来刚好64，8864。到我们佛老师啊，就是64，已经是最后，再往后没有了哦。哦，我们要得到没有了，所以这时机是最后的时机。哦，有缘啊，就赶快度化。那我们领进佛门求道以后啊，就一定呢要呢修。我们实际修啊，能够行善啊，那个是了我们的所在。然后我们啊，心性要明。明心见性哦，不是马上成佛啦，是明心见性以后啊，才开始修道。因为我们修道啊，就是要修心养性，那心性不明，我们就不知道怎么修了。那我们现在的凡人啊，普通啊德性都没有，那为什么没有德？在六祖坛经啊，六祖就讲，就是因为我们分别心太强，没有平等性。假如说我们能够平等，不管人与人之间平等，人与物之间的平等，物与物之间的平等，能够平等，我们呢观念啊能够走入平等，德性啊就能够培养出来，那个时候啊就有了，就有德，有道呢有德，这样呢就能够成就了。所以啊，或许就选择六祖坛经来作为我们的这个心理心法的那个能够深入研究的一个经典。那各位希望研究多久？因为以佛学的构想，我们先呢研究六祖坛经，然后之后啊，我们再来研究呢道德经。道德经是很长的有81章。然后之后呢，我们再来研究《金刚经》，然后之后呢，我们再来研究还有非常多的经典。只要各位有兴趣的话，或者就讲过啊，准备是长期抗战。我从基隆都不嫌远要来了，各位想不想来听啊？要想成佛的话你听懂了，你就可以不用来了；你不懂的话，你就要来。你有把握了，我可以成佛了，你可以不用来了。你想说也袂使咧，你也无法度成佛，你都要来。这静禁固你都理解啦。只要你能够熏到84田中有佛音，成佛是一定的。所以呢，各位就是一定的要努力的，要自己努力，这个是要自己努力的啦。或许讲是给各位参考。那因为往或许在北部讲呢，都是有问题可以马上吸收了。因为我们呢这个估计到人多所以把它呢这个局限一个时间是不是每次半个小时？我们有2个小时嘛有半个小时来问问题，1个半小时来讲课，这样可不可以？可以我们问题是要在上课之前呢，还是要在上课之后？上课之后，直接讲这个六祖坛经。这一本六坛经呢，就是这个经序的这个法海禅师他所写的。六祖呢交代这个法海禅师写六祖坛经。那我们呢从第1页开始。大师呢名慧能，六祖呢他的名字叫慧能，父卢氏韦行陶，母李氏。那么诞师于唐贞观12年戊戌时，西元638年，638年呢诞生，然后714年归空。714年归空。那么2月8日子时，这个诞生的时候毫光腾空，异香呢满室。黎明天亮的时候
有恶意生呢，造业，为师之父，这个曰，业来生儿，专为安民，就是要来给他取一个名字，可上惠啊，下人也，就是呢，惠能。那么六祖的父亲啊，就讲，何名啊，惠能，这僧人呢就讲。慧者以法慧施众生，能者能做佛事，言毕而出，那么不知所知就是讲完以后出去就不见人影了，人就不见了。那师父这个引乳不知难，业意呢神人灌以甘露，具长。年20有4， 24岁这个闻经悟道，往黄梅求印可，五子弃之复依法，令世子位，时龙寿元年，西元661年。那么南引10，那么有做呢引顿5年者，那个是错误的。那么有呢，做15年者，15年呢是时子来算，16年呢就是干支来算，我们一般的算年岁也都会算多1岁。那么之宜凤元年丙子，西元呢676年正月8日，会印宗法师，结论玄奥。印宗呢戊戌师子，4月呢15日，普惠4众。这个4众呢，就是比丘、比丘尼、优婆塞、优婆夷。比丘、比丘尼呢，是出家的人；优婆塞、优婆夷就是呢，在家居士，在家，可是他已经在修道。为师呢，剃法，2月8日即知明德，受呢祭祖戒，受到祭祖戒以后都正式是比丘。那么西经智光律师为受戒师，施州呢慧净律师为结魔。这个结魔呢就是昼夜，昼夜就是我们像我们那个求道的仪式那个就叫结魔。那么荆州通应律师呢为教授，中天这个士多罗律师为收戒，西国密多三藏为正戒，其戒坛呢乃宋朝求那跋陀罗三藏呢创建的，立碑曰：后呢当有肉身菩萨以此受戒。又呢梁天监元年西元呢502年，在呢这个六祖出生之前，智药三藏自西直国航海而来将呢这彼图菩提寺诸执此唐办，而译制曰：后170年，有肉身菩萨以此事下开眼上圣。就是把那个佛的最上圣这个传授给众生，度无量众，真传佛心印是华主。师自是自华受戒即以示众开示呢，单传之法子，一如往常，就是那个忏语所讲的都呢对正了。次年春，师持众呢回宝林，印宗也以资白，宋者千余人。这个资就是黑色的，出家人穿的就是黑色的。这个白呢就是在家的人，我们凡人。那么直至潮汐时荆州道应律师与学者400人。依师而住就跟六祖住在一起。那么师至潮汐宝林，观呢
唐虞求爱，不辞隆重，意广之岁月里人陈雅仙曰：老僧依旧弹乐求奏祭地。跟他讲说要甲你这个拨一块地啦，求你布施一块地，会当得到的。这个陈雅仙因问伊讲，和尚做剧极是苦，你迄个咧坐迄个是偌阔，你要爱偌大的地，然后六祖呢，就拿他的奏剧出来给他看。雅仙一看到以后，一地地凊彩嘛，互你可是只以奏剧一展，尽照潮汐世境伊迄个奏剧甲点开规个甲迄个潮汐规个拢扛起来，四天王呢现身坐镇四方。那么今世境有天王灵因之呢而名。那么陈雅仙呢就讲说，知道和尚法力广大但武高祖的坟墓并坐于此地，他日造塔兴旺陈柳，就是讲无蒙迄蒙甲老咧剩迄地拢互你愿于愿的尽省，就是全部都布施给用为宝方，就是能够呢盖寺庙。然此地来生龙白象来漫，就是一个地理很好的地理，只可以平天不可以平地会使愈起愈悬，袂使甲悬的下倒来，可以平天不可以平地这个比较特殊我们都是把那个高的一直挖让它低下来，就不能挖了。你可以盖高不能把它高的挖下来所以可以平天不可以平地。那么事后呢，营建依其言都是这样子没有把高的呢挖下来。那么私有境内山水胜处则弃子，遂成了兰若13首。这个兰若就是精舍精下，我们呢可以修道很安静的修道场所就叫兰若兰若。那同样的这个文字兰若到我们研究性理心法以后比较深的意思这个兰若就是我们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就是我们的真心佛性叫兰若。那么今日呢，法院这个立即四门。那么其宝林道场亦先是呢西国制药三藏自南海经潮汐国汲水而饮，香美益之，谓其土曰：此水与西天之水无别。就是呢跟那个西天的水一样。西岩上呢必有圣地堪为兰若，就是可以在那边呢修道，很清净的地方可以在那边修道。水流至岩上呢是故山水回环峰峦奇秀，叹曰：宛如呢西天宝林山也。乃谓呢这个超佛称机母曰：可以此山呢建一幻上，就是寺庙。170年后当有无上法宝以此演化，得道者如林，就是非常的多木呢只有一棵啦，林就很多了一号宝林。那么这个石道州木佛经中以其言记表作文，就是把那个这个里面的实在的事情就是写表文给皇帝呢知道。那么尚可其请，这个皇帝就允许他所请，视而为宝林。
遂成呢换宫，就成一个庙寺。开始呀梁天监3年，西元呢504年，那个还是前很早的。那么寺殿前有潭一首，有一个迄个水池真深，龙常呢出没其间然后呢这个次老林木龙出来佚佗，有一天呢现形生迹，现它的那个形状很大，波涛汹涌，云雾这个阴翳，途众呢皆惧大家拢真惊。那么师斥之曰：你只能呢现大身不能现小身。若为神龙呢，当能变化。假如说是神龙的话呢，你就可以变化以小现大呢，以大现小。那么其龙忽没禽户呢现小身无去就变小身出来这个要吃坛面施展钵视之曰：你且不敢入老身呢钵盂里你敢里吧？龙乃呢这个有养之前，那么施以钵掏之龙就不能动。那么施持钵归堂上，以龙说法跟龙呢这个说法。这龙呢为什么它会变成龙没有呢成佛呢？就是因为他在修道的时候他的所有行持功德都很大，可是不守戒律，戒律他不守，所以就变成龙了所以能够呢兴风化雨很大的那个能耐那个就是他都很肯这个布施，很肯呢做功德就是呢不守戒律能力非常强，可是呢戒律不守内心的修持不够。那么龙遂呢这个退骨而去那么其骨长可7寸，首尾角足皆具流转4门师或以土石淹其坛，今殿前左侧有铁塔，此之也这个呢是华海这个学这个六祖坛经的一个细文我们稍微了解一下就呢开始这个行有品第一，这个石大师至宝林，少州为刺史以官僚入山请师。这个刺史就是以现在的省长，一省的那个省长，一省的迄个主管同款大啦，迄个即卖省长敢若咱中国36省36个省长刺史。那么出以城中呢，大梵寺讲堂，为众呢开言说法。那么书生奏次刺史官僚31人儒宗学士这个儒家的学士31人，僧尼道俗1001人可以说呢这个法席也是很盛化人非常多。那么同时呢奏理验闻法要佛法的那个要点。那么大师呢告众曰善知识，菩提自性本来清净，但用此心直了成佛。所以我们六坛经呢最好的就是知4句菩提自性本来清净但用此心直了成佛。我们用呢我们菩提自性用呢本来清净的本来自性用这个心一直到成佛都没有弯弯曲曲那重点在各位浅显，但用此心的心是什么心？所以我们要了解到我们要呢这个用呢不生不灭的心
来修不生不灭的道。可是我们现在我们在完成所用的心啊，都是生灭的心。我们在日常啊用，所用啊都是生灭。一生，然后呢，下一个念啊又来了，前一个念灭，生灭。那我们呢，用这个生灭的心啊，生灭的心叫识心，认识的心。我们用认识的心、识心来修道，修不成道。不管修了再怎么久，都不会成。千生万世啊，一直修啊，不会成，不会成佛。一定要用不生不灭的心来修不生不灭的道，这样因果才一致。因啊是不生不灭的心，果是佛的果位啊，不生不灭的道。各位这样可以有像吗？不生不灭的心，修不生不灭的道。一定要把这一句话牢牢记住，绝对一定要用不生不灭的心来修道，这样才可以成佛。我们用生灭心来修的话，不会成。生灭心呢都是变化。所以最重要就是用此心这个心就是不生不灭的心，一直到成佛都用这个心。那或许呢，稍微把不生不灭的心跟各位呢这个讲一下。我们呢在日常生活都是一直在变化，都一直是生灭。我们不能呢用那个生灭的心。一定呢要用不生不灭。那不生不灭呢，跟生灭我们要了解到，它是同体，可是两面。我们认识生灭的那一面，不生不灭的那一面，我们不认识，不知道。所以心我们说出来的心，这个心就千变万化，就非常的多了。那我们平常，假如说，各位浅显，我们六尘我们眼前的六尘一消失了以后，我们的心就不见了。各位浅显，六尘知道吗？讲讲看。那个是六根呢。因拢用包的呢这项讲唔对，经过讲另外一项。六尘呢，色、声、香、味、触、法，那个六尘。假如说没有六尘我们就没有心心就没有了。想想看，是不是这样？没有六尘的话，我们就没有心心就没有了。心为倒去？我们知道心跑到哪里去了吗？所以我们在凡尘生活，我们六根对六尘产生六识，就变做咱的心，对不？那么这个就叫妄心，是生灭的啦，生灭心，这个都不实在，妄心。那妄心无体，我们的真心有体，咱真心有一个实在的体，虽然说没有形象可是我们可以体会，很实实在在的。这样子好了啦，说要见性嘛对不对？见性见性才能够成佛各位要不要看那个那个佛性？要不要看？或许拿出来给各位看好不好？好不好好不好很努力看
看到了没？看到了没？看到了没？看到了，那么厉害呀！说说看，怎么样看到？见到佛性各位浅显我们可以虽然说佛性是没有形象啦，可是我们要了解到假如说一旦人的这个呼吸一断了，是不是不能动了？对不对？人一死了是不是活性已经离开了？对不对？他就不能动了所以我们现在这个脸部都有动作眼睛可以看人头可以转，是不是有活性所以看到是没错了，真的看到，跟刚才讲的看到有没有一样？一样一不一样？所以我们研究心理心法非常的有深度非常的奥妙。我们一定要花心追求。这个心理心法没有花心追求，答案不会出来，我们领悟也不会深入要领悟了深入去一定得爱家己发心。假如说我们自己本身不发心，都不想成佛，所有仙佛都没有我们办法。仙佛伫要甲咱叫咱成佛咱都拢无咧想要成佛啦，所以仙佛拢无办法，真无法度啦。用尽心机费尽心血还阁无法度。问题就是伫咱众生拢无发心啦，无发心想要成佛啦。咱若有发心想要成佛绝对就会成。爱认真研究听捌一摆就好，2点钟。若听唔捌爱较接来较接来听咧，听久你就捌啦久了一定会懂人一能知几十知，人十能知几百知有无？当然一解会晓的我1000解，你会晓袂晓？绝对会晓，对不？所以只要我们肯用心绝对会。所以我们要体会不生不灭的真心或许跟各位讲这个是累积很久的经验才出来的答案现在给各位讲可能会很生疏，可是各位你只要按照这样做，绝对会有效果呈现。就是万念放下，一念不生。咱把万念都放下，你什么念头都不要想万念全部都放下，放下，放下，再放下，什么都放下，放下到什么都没有的时候那一个剩下来那个放不下的那个就是咱不生不灭的真心，那个就是我们本来面目。这样容不容易？那个就是我们的佛性就是这一个佛性在咧成佛的啦。所以只要你肯努力用功在日常生活有空闲的时间你就尽量做万念放下，一念不生。这个时候你就有那个觉那个觉你能够成为觉者，觉者就是佛啦那个觉一呈现只是刹那你要让它持续的能够很久这样的话你就可以进入我们那个真理世界
进入佛所生活的世界里面，可以深入，就是这样。所以但用此心呐，直了成佛，都是这个心呐。各位先生，听有入去啊无？会晓做没？会了没？会做了没？你会做就会成佛了所以万念都放下，所有一切都放下，不管那些天要落来啊，莫管，拢规个拢放下，放下了啊，就剩一个放袂掉迄个觉性，迄个觉性就是我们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这样听懂吗？懂不懂？深嘛浅，了解就真浅啦无了解就真深。所以这心理心法就是安尼或许用30年的时间啦，敢若得到这个尔啦。安尼讲爱30年有够戆笨不笨？很笨，30年万念都放下，一念不生安尼都要30年唔免啦，3分钟就好啊。所以我们要了解到一定要自己本身去做去经验，能够有经验的，你能够实际的知道了，你从内心的深处就产生十足的信心，已经可以绝对可以成佛就是这一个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所以我们要求佛就要向自身来求这个很亲切的就在我们身上我们呢努力的求这个觉性，让它能够保持永远的觉，不要让它转化。各位浅显，我们一转化叫做不觉不觉叫做无明无明的造业造业我们就要接受果报，都来受苦所以我们保持觉，不会造业。所以那个觉我们要了解到，要保持要发现都不容易，要保持更不容易。可是呢，我们就是呢一定要去做，只要我们肯做，一定可以达到。所以老师也跟我们讲，难行能行，一定可以做可以做这个不难只看我们愿不愿意愿不愿意都万年的放下，愿不愿意很难很难各位心里可能会想，不难很容易可是你回去了以后，你开始做，你才会知道真的是很难放不下来我们为什么各位浅显，我们本来都是佛了，那为什么没有成佛？被我们自己的观念障碍，被我们自己的念头障碍，所以就没有成佛了。所以我们的念头不正确，所以但用此心的心我们一定要正确，就是菩提心，就是呢不生不灭的真心，用这个心才可以修成的。所以最重要的就是这4句，菩提自性本来清净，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它本来就很清净的，一定要用这个不生不灭的心一直到成佛都不要变，绝对可以成。这样了解吗？所以呢，我们一般呢，六祖坛经都有研究过了。可是差别最大就是在这里，把这个关键点没有抓到，没有了解说要用不生不灭的真心来修不生不灭的道，这样因果一致才会直了成佛。知道了知道了，要往下讲善知识
且听呢，慧能行有得法事义啊，这个善知识啊，就是善知真心，善事佛性，那个善知识，那个善是贯下来，一个呢是中间善知，一个呢是下面善事，善知善事，是贯下来的。善知就是我们真心，善事认识就是佛性，所以善知识。那当我们呢已经知道真心，已经了解佛性，那我们善知识啊，就是善知众生的根器，然后善事回天之路，知道众生的根器要用什么法给他修，然后呢，我们知道所有的法都是要我们成仙做佛，怎么样呢？方法可以成佛，那个法千差万别很多，那我们要了解，要认识，要认才会啊，给众生呢修持，所以呢要知道很多的修持法门，所以呢，这个善知识啊，我们就是了解到善知识的最顶点，佛就是善知识啊，菩萨呢就是善知识啦。下面下来的那个善知识啊，都是鼓励我们成为善知识。那六祖也是站在鼓励的角度啊，希望我们都成为善知识。那么慧能严父啊，就是慧能的父亲本观呢范阳走将留于岭南，就是这个本来是官愈做愈大，因老爸官愈做是愈小越来越被呢这个调降了，然后呢从那个比较文明的地方啊，把它呢这个迁到比较偏僻不发达的地方，那个文化呢不发达的地方。那么做呢新州的百姓，那么此生不幸呢父幼早亡，老母遗孤移来南海，坚信贫乏，就是呢物质的生活很缺欠，那么于是卖柴，咧卖茶啦，起火，以往呢都是用火用那个柴当然主要我们家里呢这个这个纸饭烧开水的那个燃料。那么这个时候有一客呢买柴，那么使令送至客店，有一个客人伊买茶，买叫呢给他送去迄个伊的店头给伊。那么客收去慧能呢得钱。却吃门外见一客诵经，那么慧能一闻经语心即开悟这个诵经的人呢，他还没有开悟这个听到的人他心就开悟了因为六祖不认识字伊唔捌字。那么遂问客诵何经就问在诵什么经典？那么客人讲《金刚经》。在诵呢《金刚经》，那么复问呢，从何呢？所来？这个《金刚经》从哪个地方来？此经典。那么客人呢就讲，我从呢衢州黄建东禅寺来。那么其寺无子忍大师呢在彼主化，就是无主弘忍大师在那个地方呢在教化。门人1000有余他的徒弟1000多人。我到彼中礼拜，听说呢此经大师常劝生属，但此经呢极致见性，能够呢持诵《金刚经》呢就可以见到呢我们的这个佛性，因为那个金刚的含义就是我们的真心佛性。那么直了成佛。一直到成佛，就诵经也可以成佛。那么慧能闻说数习有言，
所以这个溯习有言呐、就是往昔、往事的时候啊，曾经呢跟一个人有结很深的缘，所以乃某一刻即饮食粮以惠能。所以那个饮食粮是非常多了。那么一下子对一个陌生人你肯拿出很多的钱，那个就叫溯习有缘。所以我们在凡尘就是知道有能力的时候尽量帮助别人，然后我们帮助以后就不用记在脑海。因为我们帮助以后那个行善呢，我们不记在脑海，就不进入福报，不进入福报变成我们性分之中的德了。就是我们生植德本，种植我们的德本。所以我们尽量帮助别人，能够帮助别人呢，那个都累积在我们性分之中。那往后不管你经过多久，这几百年、几千年以后这个都还在，这个因都还在。你要用的时候自然人家就送过来给你了。为什么？因为你溯习有种因现在果报呈现。不然人家跟你这个陌生不熟悉，是安那要提钱给你，就是因为往昔你有帮助过他，他现在呢自然而然他就把他你帮助他的那一些又回过来送给你，所以这个叫溯习有缘那我们要了解到我们在凡尘所有的这个经历我们呢要了解说，跟我们的八世田中都很有关系。我们呢在日常生活，只要有能力不管在语言上、行动上，在实际的那个物质上，就尽量给人方便，帮助众生。这样的话呢，我们那个资粮就很充足了。所以拿食饮食粮给慧能，另充呢老母的那个衣粮，可以呢就有的吃然后有的穿。那么便呢教往黄梅参礼无主这个六子这个安排他的母亲可以生活了以后呢他就去黄梅。那么慧能安置母婢即便呢此尾不经呢31日以前呢都是要用走路的啦，行30几天便至黄梅礼拜无主。那么无主呢就问说汝何方人，欲求何物？那么慧能呢他就对曰弟子是岭南的新多百姓，原来礼师唯求做佛不求一物。所以这个六子的目标明确，唯求做佛不求一物。各位浅显，假如说有人问我们你要求什么，我们心里面怎么回答？会不会跟六祖一样？大概不是了。唯求这个生活能够富裕，然后那个做佛兼着就好了，兼的就好。最现实的状况就是这样。心求能够生活，能够呢物质很富裕，日用都呢很丰盛，是不是这样？没有人回答嘞。这个内心都在想对都是安尼我们要了解到各位浅显，日用不缺即可。只要我们有的吃，有的穿，可以遮风避雨这样就好了。我们在努力打拼我们一口气不来没有一样东西我们带得走。一家人咱都带不走，所以不用累积不免积起财产。
咱一定要积咱的84田中的佛因，这个才是重要。哦，因为佛因啊，我们一直累积啊，成佛就一定有份了。那我们佛因都不种，可以成佛吗？就成不了佛了。所以佛因啊，一定要种。可以了解吗？了不了解？那佛因是什么呢？我们要了解，第一个一定要先追求明心见性，心性一定要了解，真理啊要透彻，然后接着下来就一定要帮助众生，所以我们呢一直在帮助众生，能够使众生都离苦得乐啊。那我们佛性84田中的佛因啊，就种得很足了，都真久真长久。所以我们呢一定呢要朝这个方向。一方面呢能够明心见性，对性理心法一定要研究。然后呢，对所有能够有机会有能力帮助众生呢，一定要尽力。而且要赶快，这个时间不等人的，很快啊！一转眼我们一生就过去了，就紧的一世人就紧就过去啊！我们可以回想啊，我们怎么来到现在的年岁？咱想看卖咱那这紧的没这侪岁啊？有没有想过啊？那也安尼目一个年都已经这侪岁啊！真的快，时间真的快，不等人的，所以要及时赶快，要赶快的努力啊！研究性理心法，要明心见性。一方面呢，努力的帮助众生，有机缘的话呢，上天大海普渡啊，赶快度化众生求道，这是很重要的啦。先把它领进门，师父一领进门啊，修行就在个人，所以呢，我们了解呢，这个六祖呢，到五祖的这个地方呢，来啊，五祖问他，你是要求什么？他就呢目标明确，唯求做佛不求有，所以我们呢在人生的那个过程里面啊，一定要有一个目标，我们就朝这个目标啊，努力前进。那么五祖就讲，汝是岭南人啊，又是呢粿寮，就是比较没有这个教育普及呀，就是讲较无受教育的所在啦，那个岭南。那粿寮呢，就像我们台湾的原住民呐，就是一些都比较住在那一个山区里面还没有接受这个教育，所以比较那个我们台湾的话讲叫土包子，那么若堪为做佛粿寮怎么可以做佛啊？若堪为怎么能够做？那么慧能呢？集约他就讲说人虽有南北，人有住在南，有住在北。佛性本无南北，这个佛性佛性都是一样的，没有南北。那么粿寮身呢，与和尚身不同，佛性有何差别？身不一样佛性有什么不一样？那么五祖呢，更易于语，要个盖恭维。那么且见徒众呢，总在左右，看到这一些呢，徒众呢，都在左右，乃令随众作物，就呢，要呢这个六祖慧能呢，对大家去做功课。那么慧能就讲说，慧能起和尚，这个和尚我们要了解到以前那个称为和尚是很尊称尊敬的称呼，因为形而上谓之道，
形而下谓之气，就是形象的上面或者道啦，形象的上面或者器具就是有形有相那就是叫做器具啦。迄个无形无相的顶头，迄叫做道。你这么和尚就是合道了。各位浅显，我们和尚还是和尚？拢和尚大家拢甲道合作伙哇，真好很理想的，都已经跟道形而上是道合在一起了那很理想。我们要求自己在生活之中都这样跟形而上的道合在一起，不要跟形而下的气合在一起。形而下有形有相，形而上无形无相。无形无相是道了，有形有相是气气机。慧能取和尚，弟子自性长生智慧，不离自性。这个慧能自己在讲说呢，自心长生智慧。我们也要像这样，自己的本心长生智慧，不要呢自己的本心长生无明。我们众生呢都是长生无明不是长生智慧。所以这边呢，我们就是了解说呢，慧能呢他自己可以有把握说自心长生智慧，不离本性，都呢时时刻刻都觉。就刚才我们讲那个觉他时时刻刻都保持了，那个叫做不离自性。那我们呢不觉了就离了啦，所以我们离的时间比较久。那个不离不离自性的时间比较短。那不离自性呢，即是福田。所以我们要了解为什么叫福田，因为我们会种福啦，种福在那个田中那为什么会种福？就是因为你时时刻刻心都清净，没有无明，时时刻刻种的都是善，善呢在这个福田里面生出来一定都是福。福我们不接受福报，就进入我们的德性，进入我们佛性里面的德。那我们接受就是福报。那福报呢，我们再反成看。你接受福报就是有钱有社会地位，那个就是接受福报。那我们了解要有福报你要有社会地位，要有钱，你就是一定要事先要先种那个善因，你才会有这一些善果的呈现。所以我们要了解说这个呢一讲出来以后它的背后有原因在。那么魏沈和尚呢叫做何物？他自己说我时时刻刻咱甲本性做伙你要叫我做啥？所以呢这个地方他就讲，然后无主就讲说这得了根性大利，就是他的那个根气很好，就是上等根气咱讲听2点钟就会使唔免来这个唔免来听就会晓所以这个最上等根气伊唔免来听就会晓那么汝更勿言招常去莫去讲去迄个切汤来去去下米。那么慧能呢退至后院有一行者差慧能呢破柴踏对，经8月余点破茶打迄石磨下米那个都很辛苦呢慧能又娇小力无够力量无够去摇迄白石头这很苦啦所以他都忍受。
那么五祖呢，有一天呐、这个福建忽然来见了慧能，跟他讲说五师汝之见啊可用，说我想到你讲的遐见解啊，真好用啦，恐有恶人害汝，惊有人要害你呀，虽不与汝言啦，所以我唔敢去甲你讲话，我若去甲你讲话你会去互人害死呀。所以咱人嫉妒心都是很强。各位浅显，我们内心里面有没有嫉妒心有啊，真的啊。嫉妒什么？我们嫉妒什么？嫉妒别人比我漂亮，是吗？嫉妒别人比我有钱，所以我们要了解不要嫉妒，一嫉妒迄种毒素咱毒素累积伤济后世人做毒蛇咧，不要累积那个毒素，所以五祖呢跟慧能讲，说怕有人害你所以才不跟你讲话，汝知之否？你知影无？慧能呢他回答。说弟子意之失意，伊讲弟子呢，知影老师的意思，不敢呢行至堂前，令人不觉，唔敢呢行去迄个佛堂内底去听无做讲经说法，唔敢去听啦，行去听，佮互人发现着迄名佮无去拢互人大家拢唔知影，安尼伊名就会保全啦。所以咱都要有迄个自见之明家己都要有见解，都要保护虽然身躯是假但是咱要照身躯来修道来成佛，所以就好好甲伊保护。那么五子有一天唤了知门人总来，五相汝曰，这个呢，甲迄个所有呢对五祖咧修道的人，拢甲伊集合，拢甲伊请来，甲因大家讲世人生死事大，讲世间人伫凡间迄生死的代志上大，无比生死较大的啦，生甲死上大。那么汝等呢，终日只求福田。伊讲恁大家这土地1000几个规工拢干那要求福报啦，求福田，不求呢出离生死苦海，就是不求做佛啦。这样懂意思吗？五子跟他们讲说不求出离生死苦海，咱伫咧接受福报是不是伫苦海内底？离开苦海上好对不对？我们离开苦海最好了，所以一定呢要追求离开苦海，就是要成仙做佛。那么自性若迷福何可救？自性假如说迷昧了，那么福这个福报不能够救我们所以能够救我们的只有我们自己，我们自己不要造业因，业因不造就没有果报，果报没有，我们就可以解脱。汝等呢，各弃自看自慧，起自心呢，起自本心般若之性。所以呢，我们要了解这个我们本心般若之性，般若就是妙智慧，就是我们呢，从佛性不生不灭的佛性生发的那个妙智慧。不是我们在后天学来的，不是我们有身体以后才学的那一些聪明，不是，是我们本来具备有的那个般若妙智慧所以呢，我们平常只要呢有空闲的时间就能够做万念放下，一念不生，然后培养是一个觉性久以后般若的妙智慧就产生了，那自然就产生了。有般若妙智慧你就可以处理事情的
就知道呢轻重缓急，你就知道那个理呀、那个理路啊，都很清晰的在你的眼前。这个呢，从你的般若妙智慧出来，那要怎么出来？就是我们呢，在日常的生活的之中呢，就要来训练万念都放下，念都不生，走路啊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让它这个时间久了以后啊，我们那个本性的般若妙智慧啊，也就呈现。所以只要我们凡尘的事不放，般若妙智慧不出来。我们凡尘的事全部放了，般若才出来。这样了解吗？我们凡尘的这一些呀、都是虚幻不实在的。我们不放掉的话，我们的般若妙智慧没有，绝对没有。有的话叫做聪明，聪明的话呢，会害我们。我们聪明就反被聪明误，会耽误我们了。因为聪明不肯吃亏，那不肯吃亏呢，就是要占便宜。那占人家便宜呀、就是把我们的浩然正气用掉了。所以聪明的人没有浩然正气，那没有浩然正气就枉为人荒废做人没有人的资格啦。所以我们要了解到，我们当人顶天立地所秉持的就是浩然正气不能没有。那聪明的话呢，会慢慢的把浩然正气用掉，用到后来都没有了，浩然正气没有。各位浅显，我们没有浩然正气在呢都会区还没有什么感觉。那在像我们这边比较偏僻的地方各位浅显，假如说半夜的时候我们旁边都是果园，对不对？对不对？你敢一个人来吃梨吗？不要有2个只有1个，你敢来吗？敢不敢啊？敢。一个人到这个没有人烟的地方，然后你的心不砰砰跳，是很笃定，那就是你的浩然正气充足。你一个人到这地方全部没有人，你还没到的时候就已经砰砰跳砰砰跳，告诉没有浩然正气。那你要在实际的考验自己的话，你到坟墓，半夜一个人去坟墓，坟墓有灵火我们讲鬼仔火，它那个灵火很轻你一动呢，它会跟着你动，所以它会追着你跑。你一个人能够在那个地方，你都不怕，表示你的浩然正气十足。那假如说你都还没到，就有没有昏去那赶快回头去到那边一定要赶快叫救护车去救。为什么？没有浩然正气所以那个地方不允许你去。所以我们要了解说，当人这个浩然正气是这么的重要。可是我们聪明就会把它用掉了。所以不要聪明，聪明的人都比较机智，头脑比较精巧。所以我们台湾话讲得很好嘞，敢跳敢跳。你看戆的人袂晓，戆神所以咱都爱做戆，做戆才会做神你伤奸就会做鬼奸鬼所以不好对不起，超过1分钟了，我们下课。下边各位讲，大家好。不学站到天大，以及感谢或学机会学讲。那我们呢就接着3个礼拜讲下来六祖坛。各位之前3个礼拜这样讲解，适不适合我们听？适合都可以听得懂我们呢了解了以后一定要实践，要做要做呢那个我们领悟了没有做跟没有领悟是一样的。
所以呢，领悟以后要实行。我们上个礼拜呢讲到这个起之本心般若之性呢，各作一句来成看，这个是呢无止。各位找到了没有？就是呢上个礼拜我们有讲解那个般若妙智慧它是我们佛性本体所具有的，可是我们在凡尘都没有用。为什么？因为我们在凡尘学的太多了。那我们在凡尘所学的这一些东西它全部都是虚幻不实在。所以我们用虚幻不实在的念头，这样子呢，般若妙智慧它就掩盖，不会呈现。当我们把凡尘所学的这一些虚幻不实在的放下了，我们的般若妙智慧就呈现。所以呢，一定各位要做万念放下，一念不生。各位回去有做了没有1个礼拜了，有没有？有没有？都没有没才我在讲，那是累积很久的经验50年了，累积5年的经验说出来的话，虽然说出来很简单，可是各位也要实际做。当你实际做的时候就会了解真的很难，很难。难不难呢？没有做哪知道难呢？一定要做一定呢要尽量的找空闲的时间万念放下，一念不生，放下放下再放下。那个放不下的那个就是我们不生不灭的真心本性，我们的本来面目。上次不是说得很详细了吗？有没有？那各位可能上个礼拜都看，或许这个嘴唇一直那个舌头一直在试的这个嘴唇那有的浅浅说应用不了。其实各位浅浅是我们这边的风或许在讲话，它跑进嘴巴里面，而且又有冷气这个冷气会吸水，把这个嘴巴的那个水分都吸干了，所以讲话就有一点要用力先用嘴那个舌头把嘴唇滋润一下，是这样的啦。那个各位不要管。那很多浅显就告诉或学说因为冷气它会吸水分，所以要放水在我们现场的话它就会吸收那个水分，我们的身体的水分就不会消失了。所以各位假如说要了解或许那个嘴唇在动的那个情形你去对着冷气去讲话，不停的讲话，大概不要3分钟你就讲不出话来，整个喉咙都干了。那个每一个人都一样的，跟营养良不良没关系。所以呢我们了解说，借着六祖坛经来把我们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整个都能够领悟能够呢了解，然后我们呢从我们的不生不灭的真心来修不生不灭的道，这样很亲切，一定会成佛。所以五祖呢教弟子们呢都是呢即本心呢般若之性各做一个寄语来呈给呢五祖看。若悟大义假如说整个对呢那个真心佛性都能够了解，那就呢不如依法为第6代祖师佛籍竖起，赶快不得迟滞，不能阻塞要快。思量极不中用，就是经过我们呢头脑的思量没有用，那个是世心不是我们本性。本性呢是真心，不生不灭的那个真心我们就是要领悟领悟了以后说出来的话就不一样了。那我们没有领悟说出来的话都是属于生灭的。见性之人言下须点。我们见性见到真心佛性就在言语底下，就是当下当下都能够见到。所以我们要了解到，见到我们佛性它没有三心，就是没有过去心，没有未来心，没有现在心。过去了已经过去了我们不要去追，
未来还没到。现在呢不住，我们说现在，又过去2秒了，现在又过去2秒了，不住了。所以我们三心没有，三心没有啊，就没有四相，没有三心四相，我们当下整个佛性啊都呈现，我们真心佛性啊都呈现。因为呢，没有三心不被三世啊所摄受。过去世啊摄受我们不到，未来世啊摄受我们不到，现在世啊也摄受我们不到。三世啊都不摄，我们佛性啊就圆满。这样了解吗？假如说我们的心啊有过去心，有未来心，有现在心，那三世啊都摄受。我们要进入六道轮回，这样了解吗？所以呢，我们在入场生活的时候啊，就不要有三心。所以最好就是呢，万念的放下，一念都不生，那没有了，没有三心。没有三心，没有四相，没有三心四相整个圆满的佛性都呈现。所以刚才或许看那个歌啊，真的就讲说呢，圆满的自我，那整个就是啦，圆满的自我领受一切呢，都是圆满的自我，没有受那个虚幻不实在的相，已经在里面就有真理所以我们研究了以后对那个真理的世界会更透彻。若如此则轮到上正亦得尽之。就是呢，见性之人当下呢悉见。那这样的人他纵然拿着武器跟敌人在打战，在战争的时候他一样见性，时时刻刻呢佛性都呈现了。不管你身体在做什么佛性都呈现。所以呢从这边呢我们就是了解到见性不困难。既然拿着刀要跟敌人打仗都可以见性，那是不是很容易？见性很容易只要我们呢不住相，不住在凡尘的相，我们都可以进佛性，就可以见到我们呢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那么纵得此分退而地相呢问曰下来以后，大家呢互相互相在商量，说呢我等众人不惜呢这个诚心用意周济，将呢这个呈呢和尚有手艺就是呢做寄语要呈给五祖。那因为呢他们私底下就讲，我们不用做了啦，我们做没有利益啦因为神秀上座现为教授师，现在就是上座神秀都在教导他们。那他们做的话就要跟上秀那个神秀来争，跟上座神秀争那个位置啦。所以各位贤贤，我们要了解到，我们上个礼拜有讲，我们众生的佛性都是平等，不管什么社会地位，不管有钱没钱全部从总统到流浪汉，佛性都是平等没有差别的啦，都一样平等，人与人之间平等人与物之间平等，物与物之间呢也平等，全部都平等。所以现在的人为什么缺乏德性？因为心分别很浓厚，分别心很浓厚心没有平等，所以我们德性都没有。那我们只要呢在内心能够平等，我们尊敬所有的众生，就是尊敬诸佛，因为众生都是佛。那我们这个埋怨众生就是谤佛，毁谤佛。我们有没有埋怨过众生？都在谤佛，知道吗？都不知道这记载在《维摩诘经》，维摩诘讲的，只要你对众生呢埋怨，你就在谤佛，不是后学发明的是维摩诘维摩诘各位有没有听过？维摩诘经那个呢里面维摩诘讲，我们众生要了解到众生都是佛，那我们对众生埋怨就是谤佛，毁谤佛。
啊，所以呢，我们不要有埋怨，这样会做吗？会不会？很困难哦，不会啦哦，他在摇头，说这个不困难。可是你实际在做的时候啊，那个内心产生要埋怨的时候啊，要赶快自觉自己啊，发觉没使谤佛不可以诽谤佛。所以呢，所有的徒弟啊，认为一定呢就是神秀啊，可以得到那个无主的那个衣钵。那么我辈啊，慢咒寄诵，那个三点水的慢跟那个我们那快慢的慢一样的意思啊，就是不要去做的意思不要做句，枉用呢心力，知人呢文语中呢皆习心。要把做那个句语的心徐昧了，所以这个叫做高推圣境自居悲屈。我们有没有这个心？说呢那个成佛有佛的那个根基我们讲说那个骨佛的那个骨头，那我们众生呢都是众生的骨头，我们都高推圣境，认为说没有成佛的时候啦。自居悲屈，自己很那个卑下委屈都居在最底下。我们谦虚是可以我们不要自己看不起自己。我们自己假如说看不起自己那要别人看得起我们，那就不可能咯，对不对？我们呢就是要先自爱才能够爱人，你都不自爱的，别人哪能够爱你都一定呢要了解到。我们不能高推圣境，自居悲屈。所以呢，教我们做句语，我们就懂；会的话就做。贤也，那个贤呢，就是全部了全部呢都说，我等呢以后依止修施，何还做记？以后呢都是要依赖那个神秀来修道。各位浅显，我们要了解这个依赖要有限度了，依赖。最终呢，我们终是要依赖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它呢才是可靠刚才我们看到那个88水灾嘛那我们要了解到这个呢灾难的呈现是告诉我们要赶快修道赶快度化众生。灾难呢一直绵延不绝的来，不会停止而且会越多那我们呢就赶快修道，赶快把自己不生不灭的佛性都能够修正出来。那一些呢是给视线给我们看一些受灾难我们也要有同理心也就是我们在受灾难一样那了解到说天地之间真的是不能依赖依赖天地有那个天灾地变所以要依赖我们不生不灭的这些佛性。这样了解意思吗？所以神秀呢自己思维知人不成记者唯我以他们为教授师。那么我这个需咒记将成和尚这个增加他的压力。若不成记和尚如何呢知我心中见解深浅？没有做记忆的话呢，无子就不了解他心中见解的深浅。我曾记忆求法极善密主极恶。所以这个神秀呢，他还没有做记忆的时候他的那个分别心就已经呈现了。他说求法极善密主要呢当一代祖师那就恶，是不是分别心？有没有？就已经呢，在他内心产生分别心有那个求法极善密祖师那个地位就是恶，这个呢就已经分别心产生了所以这样是不是没有领悟到很深的道理？就是还差。切同凡心夺取生位西北，他就想那个呢要呢密那个祖师的位置就是呢要夺位，夺那个圣位那五祖已经明讲了你领悟的话就要把那个衣钵传给你，所以已经明讲了不是你在夺
可是呢，他心中有着一种观念，说呢要夺职位，所以那就不正确了。那个呢内心深处啊，观念就不正确。若成绩终不得法，这个大难，太难的啦，很困难。吾子堂前有布囊三间泥请供奉卢真画凝结金变相。那个卢真是一个很会画画的人，要请这个人来画楞伽经。这个楞伽经各位先生，达摩祖师从印度传来我们中国所传的就是视觉的楞伽经。那一直到五祖的时候五祖把它那个主要的那个经典就转成金刚经。那么在之前是楞伽经，因为达摩祖师说，对我们中国来讲，楞伽经是最适合呢在我们中国来传。可是楞伽经它比较深是属于菩萨法比较深。五祖呢把它改成金刚经比较通俗，大家都知道。换楞伽经变相以及呢五祖的血脉图。就是历代祖师传承流传供养。那么神秀呢骤记成仪适度呢欲成，行至堂前心中恍惚，遍身汗流泥尘不得。前后呢这个经4日，经过4天，13度成绩不得，所以这个叫患得患失那个心没有笃定患得患失。那么秀乃思维，不如像廊下这个丝藻给下咧写在那个布廊那个底下。那么从他和尚看见，写在那个布廊就可以墙壁呢就可以这个大家都看见了那么忽若这个道好即出礼拜，引示呢秀奏。若道不堪，那么往向3中4年受人礼拜，更修合道。所以这个在心中里面他一直在思索，这个都是生灭心他用生灭心在修道，所以这个修不成道。那么事业这个三经不使人知自直灯失寄语南廊部壁间诚心所见，就是他的心所看到的。那么记曰身是菩提寺，心呢如明镜台，时时勤拂拭勿使了尘埃。这个六祖坛经的这个句语我们都呢非常熟悉。那我们呢来了解它里面的含义这个第一句身是菩提寺，神秀把这个身它当成实在的有了实在的这个身有。各位先贤，我们的身实在有吗？有没有？有没有？实在有吗？实相有我们这个身体的存在吗？这个答案又是很有意思为什么？因为我们这个身体是4大5蕴，四大各位知道吗？5蕴呢，这个都还透彻了4大呢，就是水火风土，我们凡尘的所有元素就是4大。我们凡尘所有形成万象都是4大，就是水火风土。那我们的身体4大5蕴，5蕴就是色受想行识。那4大跟5蕴全部都是虚幻不实在。所以我们在日常生活所很亲切，在跟我们在一起都是虚幻不实在。因为所有的佛经里面都记载说4大就是水火风土。那我们身体这个血流动的那个小便流汗，这个都属于水。那皮肉筋骨属于土。
暖气啊属于火，动转运转，呼吸啊属于风。那我们把四大分散，各归于本来。请问我们的幻身在哪里？我们四大还给四大，所有风土啊，各位都是要还给四大，对不对？我们能够拥有吗？100年以后啊，我们都不在了，对不对？不能够拥有它了。假如说四大是我们可以主宰的话，那我们在最年轻、最漂亮的时候啊，我们就可以主宰它，不要动了，我要这样就好，可不可能？一天一天，一年一年，一直过，对不对？很快，它给你过去啊，抓不住它。所以这个我们看得见的这个身体呀，这个四大，所有风土啊，众缘际会借我们用的这个都要归还给天地。所以这个不是我，不是我。那神秀他讲身呢是菩提寺，已经把身体当成实在的我。所以这个叫做没有见性啊。我们见性的话，我们的身啊，魏谦写，我们身是什么身？叫法性身。我们心叫什么心？叫妙明心。我们真正的研究心理心法，身呢就是法性身，心就是妙明心。法性身、妙明心，这个才是我们的本来面目。这样知道吗？这个身体身体不是我，所以我们要说服自己说这个不是我，很困难困不困难？明明是我，为什么不是我？是啦，我啦，是啊，是我啦，是不是啊？是不是啊？这个不回答是对的。为什么？100年后你还敢说是我不在了，对不对？都不是我了。怀疑天地了，所以身体不是我，要先跟自己说服，身体不是我，所以从身体产生的，我们感官都会当家，对不对？从身体的感官产生的当家，都不要听他的。眼睛喜欢看，耳朵喜欢听，鼻子喜欢闻嘴巴喜欢吃，身体喜欢摸，意念喜欢想，这个呢都不实在，而且都叫我们造业，造了很多罪业了，然后要佛性来承担。所以这个都不要听他的话因为他是假的，要告诉自己假的，你不要发号施令，你不要水鬼当久了要当海龙王。海龙王那个是他有功德才可以当的小鬼都没有。那个小水鬼没有，不要让他当家。我们就在凡尘为什么6道轮回不行？又轮回这么久，各位浅显知道多久了吗？多久？这个岛还很不错呢，我们老师教得好，大家都知道6万年了。这个6万年来我们都在6道轮回里面，怎么都没有回家啊？还不想回去吗？想不想回去啊？我们要归本位，我们每一位都是佛，要归到佛的本位。只要我们把我们不间接的那个思想观念全部都去掉就好了，我们就回到佛的本位这样了解吗？知道归家的道路了吗？所以呢，这个我们佛老师呢一直带我们，希望我们每一位都能够归到本位，都能够回家。温暖的家在等我们。这个凡尘是苦海，我们不要沉溺，沉溺在苦海里面。一定要回家，要很强烈的一定要想回家。时时刻刻告诉自己，我的志向就是要回归本位，成佛要回家。这样告诉你久了，目标就明确了，就不会被凡尘引诱。凡尘一直在引诱我们造业所有的发明都在引诱我们住在凡尘。我们不能贪念，只要贪念凡尘就沾了尘垢。我们尘垢沾惹了很多本性就不清净。本性呢不清净当然就回不去了所以一定要时时刻刻让自己
这个自性啊能够清净。所以我们上个礼拜讲，菩提自性呢本来清净，本来就清净，你要把它染污啊，染不得的。但用此心，用菩提自性本来清净的心，用这个心啊，直了成佛，很容易的，容不容易？容不容易？没经历人没力了，我们都还没修就没力道了所以呢不可以我们要勉励自己，要把力道呢拿出来。所以神秀呢在第一句身是菩提师啊，就已经告诉我们他住在形象，把身当成实在的住相。那因为我们住相就要了解心就有烦恼，心一离相了，烦恼就消失了。所以只要有人骂我们我们住相住在他骂的那个内容里面绝对生气。生不生气？假如说有人骂你真的是猪嘞，那我们就想猪都跌西卡的头卡跌底在那个猪舍很脏的，生不生气？都不生气修养真好嘞。所以我们要了解到相是假的，虚幻虚幻不实在不要住。我们离相了，离开形象了就可以回到本性。那回到本性就回到本位了都是佛了。那么第二句心如明镜台，这个心各位先生，我们就是要了解到我们凡尘所用的心都是我们有身体以后有六根，六根对六尘，然后产生六识，把六识都当成我们的心我们的心是这样来的所以这个来源不正确，它是因缘际会才呈现。所以我们呢把这个因缘际会呈现的心不要。所以上个礼拜呢或许有讲说我们没有六尘可以面对的时候就没有心了。我们的心呢都是六尘生发出来。那当我们六根六尘都已经消失了，那请问我们的心在哪里？不见了，对不对？这个时候没有回答是不知道，都不知道不知有没有是不知道。所以我们就是要了解，我们刚才讲心就是妙明心妙明，妙就是不变的体，明就是随缘之用，有不变之体，有随缘之用那个才是我们要追的啦，那个就是呢我们真心所以上个礼拜有讲妄心无体因为上个礼拜也没有只有讲理论没有做一个比喻所以不太容易了解。那或许呢做个比喻可能各位就比较知道说为什么妄心无体。因为呢我们这边呢有茶杯我们看到茶杯这个烧得蛮不错的喜不喜欢？喜欢就是心，对不对？心喜欢嘛。那么这个喜欢的心叫做妄心，这个会不会变化？我们不小心把它打破了，那我们还喜不喜欢？那请问刚才我们喜欢心跑去哪里？再怎么找都找不回来，对不对？所以那个叫妄心无体。我们在日常生活呢都用这个心对着万境产生，万境变化我们的心就跟着变化，所以那个心都不真，是假的。那我们年轻人那个到达结婚的那个阶段，那个男女之间看对眼了，就相爱了，对不对？那个时候呢，那个心真不真？不真那个问世间情为何物直叫人生死相许很真，可以为他生，可以为他死，真还是假？是真是真的真那我们有讲过这个真就是世心的真心。因为我们面对凡尘一直在变化，等到他们结婚了以后要打拼买房子然后男的也上班，女的也上班，然后两个各有新的环境，各有新对象外遇了啦不是可以为他生为他死吗？怎么会去外遇呢？所以各位就了解到，就是呢随着外境的变化而变化。所以这个心不可以有，为什么？它一直在变化。
仙佛来借窍了，都把我们的那个内心掏出来。真的是啊，非常虔诚。当我们又投入社会工作的时候赚钱，那个时候啊，那个仙佛启发我们的心啊，跟他看，把它掩盖起来，都不见了。所以我们就是要了解，我们拿这一种心来修道啊，随着外境一直变化，外境呢促成我们努力，我们就非常努力；外境考验我们，我们就退下来了。这样好不好？对，不好。所以我们一定呢要找到不生不灭的真心。那我们一定切实的来做。身体是天地的物质，所有风土。我们的身啊，已经是假的。那么从身产生六根，来对六尘产生六识，我们又把它当成心。这个心呢又是假的，我们都在用，都被它骗了啦。所以不要，全部呢都把它放下。所以才叫万念放下，一念不生。这个时候啊，既没有我们这个现在有生的观念，也没有产生对六境生下来的新的观念，全部都没有了。叫万念都放下，真的呢，一念不生。这个时候啊，全部叫做法性身，妙明心。那我们要的就是这个啦，用这个来修道。一定成，绝对成，这样听懂吗？会不会用啊？要实现按实在的你这个心投入呢这个现象，一投入现象我们得失的心就很浓厚，一得了很高兴，一失了很悲伤。所以我们得失的心很浓的人很容易苍老。所以看他没有多久，你怎么老这么多？那一个人表示得失的心很浓厚。所以前我们得失心浓不浓厚？浓不浓啊？应该都不浓啊。为什么？或许看起来各位都很年轻，因为很年轻就表示我们得失心不浓厚。不然有时候这个年岁是不多了，外表形象看起来是很苍老。那就是呢，得失的心很在意。我们不要在意那一些很快都过去了。假的，真的就是法性身的妙明心，这个才是真的，不生不灭心我们呢就把它启发，用这个心来修道，绝对成。所以呢，从那个神秀讲，身呢是菩提寺，心呢如明镜台，我们就可以了解说。他住在形象，有没有住在形象？那个菩提树各位先生，那个菩提树各位有没有看过？那个珠枝都不会上面结网，枝枝低都它不会在菩提树上面去结网，所以那个菩提树很干净，很清净。那我们的身如菩提树，我们也不要说它不好了。就是我们的身体把它保持的都没有行坏，没有行恶了，没有做不好。那我们凡人，假如说所有的凡人他都不行坏事不做，是不是很理想？所以这个神秀讲出来的，给我们众生也有帮助。就是身体你都要行善，不要作恶。所以呢，身是菩提寺，都是很清净的。然后心就好像明镜台，这个明镜镜子各位都有照过嘛对不对？我们都有照过镜子。那个镜子是物来则现物去不留。然后我们在凡尘应对凡尘的万事万物最好就是学这样，就是呢物来我们呢去应对，应对有一个刚好的巧妙刚好巧，那我们就没有造业了。那物去了就不留，因为过去毕竟已经过去了，拉不回来。所以就不要留在心中。物来呢则应，物去不留。所以这个心如明镜台，它的意思也是要我们这样。所以我们能够这样的话，物来则应物去就不留，是不是比较少烦恼？烦恼很少了，对不对？所以神秀呢这个句
我们不能说一无是处还是有它可取的地方。那底下呢，时时勤拂拭啊，勿使惹尘埃，就是告诉我们，我们时时刻刻呀，要去掉心中那个不善的念头，那个负面的念头啊，都不能有，时时刻刻啊都要去掉。所以呢，时时勤拂拭，不要使它呢惹尘埃。一尘埃一沾惹了啊，我们呢就不清净。那心不清净啊，没有办法回到本来。所以这个神秀的句语啊，就是这个意思。那么修持具了，便却闺房，人总不知啊，偷偷摸摸的那么修复思维，吾子明日呢见具啊欢喜，即我与法有缘，就是我跟佛法有缘，肉眼不堪，自是我迷。自己迷昧了，事业障重，网业那个障很重，不合呢得法，圣意难测。其实他自己本身没有反省反省到呢他讲的句语没有进入法性，都是在相，在身心之相，那个假象他住得很厉害，房中思维坐卧不安，直至五根。他五根，那么子已知神秀日门未得，吾子已经知道神秀呢，日门未得，不见呢自信。那么天明，等到呢天亮的时候吾子唤呢，这个卢真呢供奉，就是那个画画的来，像呢仍然这个壁间呢绘画图像。那么忽见其具见到这个具抱怨供奉却不用画，跟那个卢真呢讲，那个画人讲说供奉却不用画了啦，要画呢那个嫩茄变相以及呢五指血脉图那个不用了，不用画了，劳而远来让你这么远的地方到这个地方来。经云《金刚经》里面有讲，凡所有相皆是虚妄，所以呢，我们都用得很透彻呢，就是这一句凡所有相，只要它落入形象，都是假的。各位浅显，只要落入形象，都不真，都是虚幻，这样了解吗？要记牢，我们记得凡所有相皆是虚幻，我们就不会烦恼。我们所烦恼呢，都是住相，住相才会烦恼。所以所有相都是假的，都不真。所以不要为那个不真的相来烦恼。但留此记以人诵此，就是呢记不要擦掉，留下呢让大家来诵持。依此地修呢，免堕恶道。按照这个句来修不要堕入恶道了。恶道各位知道吗？说看，对。就是呢，畜生道然后地狱道、恶鬼道、三恶道按照这个句身体都很清净了，然后心呢应对万事也都还可以没有造业所以这样的话呢不会堕入恶道了。他因为都没有做坏呢才会堕入恶道。所以我们修道人对那个因果的定理一定要相信，有因呢就有果所以我们要在因中注重。因的时候一定要非常注重，不要呢中了业因，不要呢中了恶因，一定要行善。然后行善以后我们呢不记在脑海，不记在脑海就不会落入福报，就会呢记录我们性分的德性。所以呢，我们就是要了解到，我们都牢牢记住的话，就福报来了。那我们行多少善，接受多少福报。所以我们了解说，按照呢神秀的句来修的话，免堕恶道，就不用呢堕入恶道。那么依此句修有大利益，就有大利益可以让我们累积那个善根，令门人呢自相礼敬。敬诵此句即得天性就是呢这个要呢所有那一些跟在身边的人能够呢自相礼敬，
那么敬诵啊，此句就是诵这个句哦，就可以啊见性。这个是鼓励啦，哦，鼓励大家呢，先种善根。你善根种多了久了，那自然我们自己那个根性就会比较敏锐，较锐利它就较来领悟真理就比较快。门人呢诵记嗟叹善哉。那么五祖呢这个三根翻袖入堂那个3更半夜的时候换了神秀入堂。那么问他句是你做佛，这个句是你做的吗？那么秀呢他就神秀回答说实是秀做了不敢呢妄求此位。他一开口都不敢妄求此位了，是不是心中他有那么样的想，才会那么样的讲出来，对不对？所以是他呢希望呢得到这个慈悲了。那么望和尚的慈悲，看弟子有少智慧佛看看呢弟子有没有智慧。不此呢就讲说汝作此句未见本性还没有见到本性，直到门外未入门内，还没有进入这个门内。如此见解觅无上菩提了不可得。所以你这样的见解要找无上的菩提，那是没有办法得到，了不可得一定没办法。我们刚才那个解说就了解了，对不对？可不可以得到无上菩提？还差得很远因为它住相住在身相，住在心相，都住了，没有进入法性身妙明心，没有所以那个无上菩提还很遥远。无上菩提悉得言相是之本心。言相我们了解就当下。当下呢我们认识自己的本心认识自己的本心，所以这个很重要了。本心就是真心，不生不灭的真心叫做本心。那我们生活之中在用的那个世心它不是本心，它是妄心。妄是因缘汇合才有，因缘消失就没有了。所以那个心不真不是我们本心。要呢见自本性那本性呢或者又讲过就是呢那个本来面目那个就是本性。要成佛就是那个啦那个在成佛的不生不灭那实义不生不灭。一切的时钟26时钟，整天呢24个小时时时刻刻都在中道。那中道就是我们的不生不灭真心佛性，全部呢都呢在我们佛性之中，念念自见。所有24个小时我们都见到自己的本性，万法无滞，呈现在凡尘的万象万事都不会阻塞，都流通了，鱼龙经通透，都很畅达通达。这样了解意思吗？这个我们要了解是从本性发挥出来的万法呢都无滞，一真一切真。所以只要我们呢修道呢我们研究心理心法，到后来就是一真一切真，全部都是真那我们现在入手的时候就要全部的相都是假，从假相入手。因为从假相入手不住相，不住相以后我们才又回到有性必现相。我们有佛性了，它就会显现形象。所有的形象都我们真心佛性。有没有听过？比较少所以要了解到这个一真一切真就是已经修到我们可以离相了，所有万象都可以离了。可以离了以后我们回过头来，所有的万象都是由我们的真心所呈现，是我们的真心呈现形象。所以见相即是见性。那我们入手的时候是不要用这个了我们入手的时候呢，见相即是见性那个都是不切实了，因为我们都住相。看到形象都说这个是漂亮的呢还是丑陋的，是老的呢还是年轻的，是男的呢还是女的，
都会在向上用功夫啦。我们要了解，在向上用功夫的时候是产生烦恼的时候，所以那个不是见性那个不对。要到后来已经全部知道，凡所有相都是假的，这个时候才能够回转到有现必现相。我们有佛性了，就会现象，所以相都是佛性。那个时候才叫一真一切真，这样知道吗？知不知道？这个不敢回答的话就是说，要说知道嘛，还没有很透彻了要说不知道嘛，一点点啦，是不是这样？用拍的啦。所以我们要知道，在凡尘呢，我们学从心理心法的角度我们了解说，你已经透彻的明心见性都不会住相，不会住相了以后凡所有相都是我们真心佛性，甚至连山河大地都是我们的真心所呈现，所以叫一真一切真，全部都真，没有假的。那个时候哇，见相即是见性，所以那个时候这个叫做万境自如如了，很理想，整个都是真心佛心要不要分别？不要了就不用分别，没有分别心所以佛一证到一真一切真以后没有分别心，所以成就了成佛了。那我们的分别心是很浓厚，因为很浓厚所以离成佛的那个距离远不远？远不远？还很远有没有要缩短？要不要？要缩短。所以呢，我们就要认识真理，然后去掉分别心。分别心你全部都去掉了，进入真理了，我们就跟那个佛的距离就拉近。所以呢，这个是要自己努力的。万境呢自如如刚才呢一真一切真以后这个万境全部都是真心佛性所以这个时候很不可思议所以我们要了解到，我们那个佛性就是不可思议我们呢到后来才越会了解说很奥妙。如如之心即是真实，如如不动。各位浅显，我们要了解到我们的真心它是如如不动。那或许呢，用那个照相机的原理来让我们了解那个如如不动的真心。各位浅显有玩过相机吗？拍照拍相片有没有？大部分呢都会有玩过那个照相机。那我们呢在那个按快门的那个一刹那，是不是镜头不能晃动？对不对？放动的我们镜头放动会有什么现象？是那个影像会模糊，我们照出来影像模糊。那假如我们的真心佛性在我们的身上，是在我们的身上各位浅显，在我们玄关。那我们头有没有在动？有没有？头有没有在动？那我们头动的时候我们照出来的影像是不是很模糊？那现在我们这个头动看到万象是不是很清晰？那了解到我们如如不动的真心，了解了吗？知不知道？就是因为我们的真心是如如不动，所以不管我们身体再怎么动，影像都清晰，知道吗？所以我们要知道我们那个妙明心非常宽广，宽广到整个宇宙虚空都是我们妙明心，都是真心。宽不宽广？很宽广。所以我们要赶快修，因为我们现在都把它局限在身体里面窄不窄？很窄。我们要把它启发，让它出来，卖个它拔了让它出来。我们要守住玄妙的关键，不是玄关吗？有没有？各位要守住玄妙的关键，就是呢如如不动的真心，守得住吗？没有把握了，因为如如不动之心它是不动的，可是我们的世心动得太厉害，所以守不住。那我们呢要降服我们这个这个动的摇动的生灭之心要降服不生不灭呢，那个如如不动的心
它才可以呈现，都要自己努力的啦。这个是要我们自己努力的。你这样的见解啊，要找无上的菩提，那是没有办法得到，了不可得。一定没办法。像我们刚才那个解说就了解了，对不对？可不可以得到无上菩提？还差得很远因为它住相，住在身相，住在心相，都住了，没有进入法性身、妙明心，没有。所以那个无上菩提啊，还很遥远。无上菩提啊，悉得言相，是自本心。言相我们了解啊，就是当下。当下呢，我们认识啊自己的本心，认识啊自己的本心，所以这个很重要了。本心呢，就是真心，不生不灭的真心呢，叫做本心。那我们生活中在用的那个事心呐，它不是本心，它是妄心。妄是因缘汇合才有，因缘消失啊就没有了。所以那个心啊不真，不是我们本心。要呢见自本性，那本性呢，或者有讲过，就是呢那个本来面目啊，那个就是本性。要成佛就是那个啦，那个在成佛的不生不灭，那实以啊不生不灭，一切的时钟啊，26时钟，整天24个小时啊，时时刻刻啊都在中道。那中道啊，就是我们的不生不灭真心佛性，全部呢都呢在我们佛性之中，念念啊自见，所有啊24个小时啊，我们都见到自己的本性，万法无滞，呈现在凡尘的万象万事啊，都不会阻塞，都流通了，一拢真通透，都很畅达通达，这样了解意思吗？这个我们要了解是从本性发挥出来的，万法呢都无滞，一真啊一切真。所以呢，只要我们呢修道呢，我们研究心理心法，到后来就是一真一切真，全部都是真啊。那我们现在入手的时候啊，就要全部的相都是假，从呢假相入手，因为从假相入手不住相，不住相以后啊，我们才又回来，回到呢有性啊必现相，我们有佛性了，它就会显现形象。所有的形象啊，都是我们真心佛性，有没有听过？比较少所以要了解到这个一真一切真啊，就是已经修到我们可以离相了，所有万象啊都可以离了，可以离了以后啊，我们回过头来，所有的万象啊，都是由我们的真心所呈现，是我们的真心啊呈现形象。所以啊，见相啊即是见性。那我们入手的时候啊，是不要用这个了。我们入手的时候呢，见相即是见性啊，那个都是不切实啦，因为我们都住相，看到形象啊，都说这个是漂亮的呢，还是丑陋的？是老的呢，还是年轻的？是男的呢，还是女的？都在相上啊用功夫啦。我们要了解，在相上用功夫的时候啊，是产生烦恼的时候，所以那个不是见性，那个不对。要到后来已经全部知道，凡所有相都是假的，这个时候啊，才能够回转到有性啊必现相。我们有佛性了，就会现相，所以相啊都是佛性，那个时候才叫一真一切真。这样知道吗？知不知道？这个不敢回答的话就是说，要说知道嘛，还没有很透彻了要说不知道嘛，一点点啦，是不是这样？用猜的啦。所以我们要知道，在凡尘呢，我们学从心理心法的角度我们了解说，你已经透彻明心见性了，都不会住相，不会住相了以后啊，凡所有相都是我们真心佛性。甚至连山河大地啊，都是我们的真心所呈现，所以叫一真一切真，全部都真，没有假的。那个时候啊，见相啊即是见性，
所以那个时候啊，这个叫做万境啊自如如了，很理想，整个都是真心佛心啊。要不要分别？不要了就不用分别，没有分别心啦。所以佛一证到一真一切真以后啊，没有分别心，所以啊，成就了，成佛了。那我们的分别心啊是很浓厚，因为很浓厚啊，所以离成佛的那个距离啊，远不远？远不远？还很远哦。有没有要缩短？要不要？要缩短。所以呢，我们就要认识真理，然后去掉呢分别心。分别心你全部都去掉了，进入真理了，我们就跟呢那个佛的距离又拉近。所以呢，这个是要自己努力的。万境呢自如如。刚才呢一真一切真以后啊，这个万境啊，全部都是真心佛性。所以这个时候啊，很不可思议啊。所以我们要了解到，我们那个佛性啊，就是不可思议。我们呢到后来才越会啊了解说很奥妙。如如之心呐，即是真实。如如啊，如如不动。各位浅显，我们要了解到我们的真心呐，它是如如不动。那或许呢，用那个照相机的原理啊，来让我们了解那个如如不动的真心。各位浅显有玩过相机吗？拍照拍相片有没有？大部分呢都会有玩过那个照相机。那我们呢在那个按快门的那个一刹那，是不是镜头不能晃动？对不对？放动的我们镜头放动会有什么现象？就是那个影像会模糊，我们照出来影像模糊。那假如啊，我们的真心佛性啊，在我们的身上，在我们的身上各位浅显，在我们玄关。那我们头有没有在动？有没有？头有没有在动？那我们头动的时候啊，我们照出来的影像是不是很模糊？那现在我们这个头动啊，看到万象是不是很清晰？那了解到我们如如不动的真心，了解了吗？知不知道？就是因为我们的真心是如如不动，所以不管我们身体再怎么动，影像都清晰。这样知道吗？所以我们要知道我们那个妙明心非常宽广，宽广到整个宇宙虚空都是我们妙明心，都是真心。宽不宽广？很宽广。所以我们要赶快修，因为我们现在都把它局限在身体里面窄不窄？很窄。我们要把它启发，让它出来，卖个白了让它吃了。我们要守住玄妙的关键，不是玄关吗？有没有？各位要守住玄妙的关键，就是呢如如不动的真心，守得住吗？没有把握，因为如如不动之心它是不动的，可是我们的四心动得太厉害，所以守不住。那我们呢要降服，降服我们这个这个动的摇动的生灭之心要降服。不生不灭呢，那个如如不动的心它才可以呈现，都要自己努力的啦。这个是要我们自己努力的。若如是见，即是无上菩提之自信呢。能够呢到一真一切真万境自如如，如如之心呢，即是真实。若如是见即是无上菩提之自性。所以呢六祖已经呢把那个这个地方呢是五祖讲的，所以六祖坛经里面都呢把我们的那佛性整个都呢阐述的非常的详细很清楚因为我们的这个文化背景不一样，所以听起来会亲切，容易懂又讲的呢没有拖泥带水，如且去一两日思维，更说一句将来无堪汝既呢若入得门复汝依法直复汝这个依法。那么神秀呢骤离而去又经呢四路，个经过呢过来刚骤既不成心中呢仿佛神思不安，犹如呢梦中行咒呢不乐。所以呢这个得失心还在心中所以
这个不了解的话哦，我们就是要了解，都是用得失生灭的心，那用那个心来哦，会苦了自己，会很烦恼。这个各位前假如说哦，我们不休息啦，假如说呢，各位想要上1号的话，自己就去就好了哦。那么复2日啊，又经过2天，有一童子呢，哦，这个对方过，就是那个六子呢，在踏对的地方唱诵呢奇迹啊，哦，慧能呢一闻啊，哦，便知此际啊未见本心，所以这个慧能呢，时时刻刻啊，都有般若妙智慧了。一听到说这住相，哦，没有见到本心，一听就知道了。那么虽未蒙教授啊，哦，早示大义。那么虽问童子曰：“宋则何惧？”那么童子呢就讲说：“尔之葛僚不知。大师言世人呢生死事大，欲得传付依法，令呢门人奏句来看，若悟大义即复依法为第6组。那么神秀呢上奏于囊然呢壁上呢诗无相句，大师呢令人接诵。那么依此即修免堕恶道，依此即修呢有大利益。那么慧能呢他就讲说：我意要诵此觉来生也。所以我们呢也就是要了解我们在凡尘跟所有众生都是要这个好好相处觉个来生也。上人这个慧能呢称那个童子把它称上。各位前上人就是菩萨了人之上上人菩萨。我此踏对8个余月，未曾行到堂前，望呢上人引至具前礼拜。那么童子引至具前礼拜，慧能曰：“慧能不识字请上人为睹。”那么时有江州别驾，姓张呢名陆用张陆用，便呢高声读。慧能呢这个无疑所以这个亦有一计望别驾为书，说我也有一个计希望呢这个别驾为我学。那么别驾言：如意奏句其事稀有不认识的人他会奏句。那么慧能呢向别驾言：说欲学无上菩提不可轻易初学。说欲学无上菩提不可轻易初学所以我们要记得，我们呢要学无上菩提就是要想成佛，不可以轻易初学。就是那个还没有学的人我们不要看轻，就是平等一定要看成平等他是这个小孩子一样，只要他讲出来都是合真理的。虽然是小孩子讲，我们也要去做那假如说呢年岁很大的讲都不合真理，那我们可以不用听所以我们要了解到这个道理那个真理不管是谁讲出来，我是听真理不是看人。下人有上智就是呢他下等那个身份没有钱也没有社会地位那个叫下人。可是他有上智，最上等的智慧。上人有没意志那上等根器的人他有没意志，这个没意志就是盲点了。我们要了解到那个呢社会地位很高又很有钱，可是呢他会有盲点，有不知道的地方那个没意志就是他呢所不知道地方所以我们就是要了解说呢这个下人我们不要看轻，然后上人呢我们尊敬也不要去巴结巴结。若轻人即有无量呢无边罪我们呢看轻这个人呢就有无量无边的罪。因为那个不管是下人上人呢都是有佛性都可以成佛。那我们呢看轻他呢就是看轻佛了，就有无量无边的罪。那么别驾言汝但呢这个诵句无为如此你把句语呢这个说出来，我为你写。汝若得法呢须先度勿忘此言。所以我们人还是很现实的啦为你写是写你领悟还要先度我
那么慧能句曰：菩提本无事，明镜亦非台，本来无一物何次惹尘埃。所以慧能呢他这个句是针对的神秀那个句来讲的，说菩提菩提就是觉，它没有树不要走入形象没有树。那明镜也没有一个台，它只是一个比喻而已。所以呢，明镜亦非台本来都无一物何次呢惹尘埃。各位先生，这个句有没有见性？有没有？有啊。那后面那个五祖讲的意味见性是骗我们吗？一代祖师可以骗人吗？可不可以？一代的祖师可以骗人吗？那既然五祖说讲意味见性，我们都说见的，到底见了没有啊？有没有啊？还有啊，真的有啊。我们认定了吗？认定它一定有啊。所以各位贤贤，这个句语它是跟神秀相对，它是相对的。神秀早有，六祖早空了。我们按照六祖所讲的，本来无一物何次惹尘埃。我们要不要修道？用不用再修道？都已经本来无一物了，要不要再修？不用了不用了，那你成佛呗？我们会成佛吗？不会。所以有没有见性？我们研究过六祖坛经都讲很高超，已经见性了。我们要了解到，确实我们的佛性是这样没错了。本来无一物何次惹尘埃。可是我们要加一句修正即不无。它这个是阐释染污即不得。本来无一物本来无一物何次惹尘埃是在讲染污即不得，就是我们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你要把它染污染不得，没有办法去染污了，因为它不接受你染污，所以我们只要是发现它就可以。那我们六道轮回太久，所造的这一些业太多，染的尘垢也少，所以我们要了解到，我们那个习性已经离佛性有一段距离，所以修正即不无，要修，要改掉脾气毛病。我们佛性里面没有脾气毛病可是我们六道轮回久了，我们都会沾了一点。各位有没有脾气毛病多不多多就要努力修要去掉那不是我们应该有的。所以我们要了解这个六祖讲这个句就是菩提本无事，菩提就是觉没有落入形象。然后明镜亦非台，就是我的心那个明镜，它也没有形象，没有一个实在的存在。所以他讲全部都是空都是无都是没有。各位要了解，这个没有是跟前面的有相对。各位贤贤，我们不要找有，不要找空，不要找亦有亦无，也不要找亦空亦无。请问到底是有没有？有不是不要找吗？有就找了吧？没有？还有这么厉害，有没有？还有第一个不要找有就已经把那个有去掉了。我们怎么还一直有呢？那表示我们不接受真理所以各位也要了解到，佛学这样讲不找有，不找空，不找亦有亦无，不找非有非无，这个叫做四句全，讲不出来对吧？讲不出来叫做原理道断，心行处昧，无法度讲个心要怎想嘛，无法度想我们的本来面目规个拢出来安尼样袂会了呢？这么奥妙不奥妙？都无法度讲无法度讲，言语道断，你能够讲的全部都没有进入了。到你不能够讲的时候，那个就是中道了。中道，我们要进入不生不灭佛性本体就是这个言语道断，然后心行处昧，心能够想的都不对了已经不能想了。
不能想的，刚才不是有讲不可思议吗？不能用头脑来思，不能用嘴巴来论议呀，这样知道吗？已经就全部把我们那个非常奥妙的不生不灭真心整个呈现所以我们要体会就是这样。所以我们这边得天独厚，为什么？或许在台北已经讲那么久，都还没有讲到这样，还没有讲到这个程度我们这边答案都已经出来所以一定呢要按照不着于形象，不着于玩空。所以我们要知道当我们还没有领悟我们那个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我们看着这外面的空，它是死于玩空。玩空就是空之间没有东西在。那我们领悟佛性以后，我们刚才不是说如如不动吗？已经把整个佛性都推广到整个宇宙虚空，所以所有的整个宇宙虚空都是我们真心佛性。所以那个空就不是玩空，而是真空。空中不空空中有佛性在，妙有不有，没有形象，这样知道吗？所以呢，我们就是呢，还没有了解之前一定要熏习，把这个真理让我们在八识田中都能够酝酿，让它能够呢以后能够成熟。所以这个六祖的句语着空，对神秀的着有，刚好合起来中道，这样了解吗？不要着空，也不要着有，刚好中道。中道就是我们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是真心佛性的本体。那个中道我们要体会。诗词寄语途众呢，总经无不呢皆样，各相谓也。其哉呢，不得以貌取人。这个也是一样瞧人不起。看那个六祖这个又很矮，然后形象呢又不是呢很英俊，那么何得多使使他肉身不善？所以这一些这个途众呢这个都是用猜测。那么只见呢众人精怪，恐人呢损害遂将呢写插了记曰，意味见性众以为然。所以那个无子把它擦掉，说意味见性。虽然他已经讲到我们佛性的那一种状态，可是呢直接讲的话，那就着空了。你要有辅助让我们着相，然后也不着空，这样才是中道。他直接讲的话就是着空要有神秀的句来相对，然后才符合中道。这样了解意思吗？所以呢，我们都会有那个先入为主的主观意念这个有时候都是我们最大的障碍我们之所以没有办法走入真理就是被自己的障碍障住了。那么次日经过鸡灯刚无子全智对方见腰时聪明，看到呢变人他腰呢绑着一个石头在聪明。那么语曰：求道之人为法忘躯当如是夫。就是讲说我们呢这个求道之人，就是求佛法要呢成佛的人为法忘躯都要为呢这个佛法忘掉呢自己的那个身躯。我们有没有到这个程度要呢为法忘躯那个才叫法器，那是法器才会成佛为法忘躯就是把佛法摆在第一位。那我们呢所有的事情都摆在其后面不重要这个呢佛法成佛最重要。来问曰迷所也未这个迷到底熟了没有？这个是双关语。那么会呢曰：迷所久矣，犹欠塞在。那个我们乡下呢老一辈都有用那个塞就是把那个粗的留在呢上面细的留下去那个工具我们以前呢都有。那么无子仪杖击对三下而去用手杖呢就击对三下。
那么慧能呢，即会主义啊，领会无止的意思这个三根入室词义袈裟遮围不令人见，为说呢《金刚经》。这个在讲说《金刚经》呢，那个声音可以用袈裟把它围起来吗？可不可以？声音可以用布把它遮住吗？所以这个地方呢，它就是在点到我们那个求道的那个点到，所以我们就是了解，我们求道才知道，我们有求道的人才知道，有在点到，就是已经呢把那个印壳印就是你可以成佛那个在把那个慧能这个身上去实现。智呢应无所住而生其心，慧能言下大悟。所以我们前面那个句语前面那个句语假如说慧能六祖已经呢都已经领悟了，都已经呢渐进的，为什么这边还要写言下大悟？应无所住就是空，而生其心就是有，所以它空跟有合在一起，这样了解吗？应无所住就是空，不要住，而生其心就是有，生心的有，有是在空中，空中生有，所以不着空也不着有，这样了解吗？这样子呢，言下大悟，这个时候才领悟既然是这个时候领悟，那之前写的句语会是领悟吗？所以我们从经的本身来探讨经的内涵，就是要正确的要实际的知道它的真理所在，要正确。一切万法不离自性，这个领悟了以后第一句话呢，就是一切万法，凡尘的所有万象万事，这个叫一切，所有万法不离自性，不离开我们的真心佛性。所有万象万物都是真心佛性，所以我们就是要了解到这个呢，要到呢我们研究一段时间以后才会很透彻了解，不然我们现在听到都会有疑惑，山河大地为什么是我的真心？疑不疑惑半个小时要给大家问，对不对？还8分钟了或者再讲8分钟，记得提醒不然我直直讲了都没记，一讲下去会忘了那么遂其主言何其自性本自清净。那个何就是为什么，其就是期待，为什么我们都期待？这个表示我们所有的众生都向外追求了。为什么我们都期待？我们的本性，那我们呢，在一般来讲呢，这个本性都会讲是佛了。为何期待佛在期待这个佛本来它本身就已经清净，所以我们了解为什么在期待？我们追求外面的佛，不像自己的内心来追求。我们自己内心的本性本来就清净，就是可以成佛的，本来就是佛。那么何其自性本不生灭？为什么我们用向外去期待？原来我们的本性它本来就不生不灭，就已经在所以呢，我们今天讲过这个神秀的句以后我们就要把我们的虚幻的身心去掉这个假的不要，要用呢法性身妙明心这样呢就走路不生灭。我们自性里面的不生灭，何其自性本就记住我们的那个真心佛性就记住成佛的条件，佛的所有一切就在我们本性之中我们已经呢全部呢都记住了。何其自性本无动摇，我们的本性没有摇动，没有动摇。刚才我们讲用那个照相机的原理来了解说如如不动。我们那个本性如如不动，没有动摇的。可是我们都没有认识没有去研究。那么何其自性能生万法，所有的万法都是我们真心佛性生发出来，都从我们的佛性生发。所以
这个能生万法。那么无子知道已经领悟本性谓慧能曰：不是本心学法无益。所以呢，我们不认识自己的本心没有意义各位浅显，认识了没？认识了没？什么样叫做本心不是刚说完吗？妙明心那个是我们本心我们一定呢就是要用我们那个妙明心。所以不是本心呢，学法无益。若识至本心见至本性已经呢认识自己的本性，能够见到本性，这个心性就一如本来就是同体的，即名丈夫天人师佛。所以我们只要认识自己的真心了我们见到佛性了，就叫做佛了那个丈夫天人师佛，那个都是佛的名号佛有10个名称那个是其中的3个。三经受法人尽不知便传顿教及衣钵无子传给慧能6子云：汝谓第6代主，善自护念。所以我们就是要了解那个护念要善自护念，就是呢保护我们自己不生不灭的那个真心佛性因为没有形象从念头，从我们最亲切的念头产生，所以呢善自护念。我们呢了解到呢佛经里面的那个正念就是没有念头，我们没有念头就叫正念，我们有念头就叫妄念，就叫邪念。所以我们假如说没有先研究一下佛经的话，是一些这个观念我们都不会接受。为什么呢？我们生发的念头都是妄都不真，我们会产生怀疑。那我们从真理的角度来阐释的话，就了解说这些都是变化，都随着外境变化，然后又是生灭一念来一念后面呢又接着来，一念一念呢都不会停留，所以那个都不真。广度有情一定呢不要说只有善知护念，还要广度有情所以各位浅显，我们要了解到度化众生是很重要的。之所以能够成就就是因为我们度化众生，我们发心呢使所有众生都成佛，有很大的发心，我们才很大的力量，然后成就呢才会很高。那假如说我们只有自私呢，想自己解脱就好，那成就都不大。那我们要了解，因为佛性都是本体，都是同体的。那我们因为是同体的，所有众生呢都是我们佛性里面的众生，都是我们本体里面的众生，所以要使本体的众生都成佛，我们才成佛的。所以要度化众生，这个很重要，把那个心开阔度所有众生都成佛。众生受苦了，就是佛在受苦。所以我们了解说，我们成佛了也是要度化众生要使众生呢都能够成佛，因为是一体的十方之佛都同一个法身，都同体的所以不要有分别，留步将来使呢这个将来的众生都能够得到，不令呢断绝天无具曰：有情呢来下种因地果还生，无情呢亦无种，无性呢亦无生。所以这个句语这个五子讲说有情，我们这有情识的众生我们有情，然后有认识有情呢就是有情识，就是我们知道我们了解，我们知道完成的一切，那个叫有情，有情识，有情众生知道意思吗？有情知道吗？有情就是众生就是我们有认识会动，只要是会动的都是有情像那个畜生的话，它一样，它是有情，有情的众生。然后有情的众生呢，我们下种，我们呢播下种子，种子是佛的因成佛的果位。那种子是善的因就成善的福报
种子啊是恶的嘞，就接受恶报。所以看看我们下什么种子。所以有情啊来下种，那因地啊已经下种了，那果还生，果就会产生了。那无情呢亦无种。假如说没有前世的然后也没有那个佛的种性，那么无性啊亦无生，它就不会产生这个佛的果位了。这样了解意思吗？那里我们这个讲解1个半的小时就刚好到，剩下呢是3点半到4有半个小时就是给各位浅显这个提问有问题呢都可以提出来。可是或者先讲不一定什么都知道没有那么厉害只是有关于修道方面的这个这个里面的内容呢，因为或许时间呢这个浸润在这边很久。所以呢，大概都会知道你问的问题要怎么来这个解决怎样解开我们的那一些迷惑。谁要开始问？假如说各位先生不好意思起来发问的话，你可以写字条送到后学前面来。好，请说。要给大家都听到有没有麦克风？佛祖为慧能解说《金刚经》都是领道，但是这里没有办法看到有形象的佛灯，所以这个叫记号那我们了解这个一代祖师就是先佛给后佛受记，事先成佛的给后来成佛的，给他呢受记。这个受记就不像我们现在是占到上天大开普度，现在呢我们是占到上天大开普度。所以借着这个求道的仪式，我们都还没有3000功800果，功果圆满没有。那先呢让我们得到，我们才努力修，修才会成道。那那个单传独受的时候他是已经修到程度了，成佛的程度，所以才受记。他们的受记就没有像我们这样要有这一些仪式，那个是认可，就是心中你已经到达，给你认可，重点是在这里，已经承认，这样可以接受吗？还有吗？好，请说。好，那有讲师请问一下他一开始讲凡所有相皆是虚妄，但后来又讲心真一切真，那这个是不是禅宗公案里面讲到说见山是山，那见山又不是山，到最后见山又是山，有没有这样子在打破执着的观念那种想法？好，谢谢，请坐。这个很好。我们开始的时候都有讲说见山是山，见水是水。这个时候的见山是山，见水是水是着相，所以很喜欢到处去观光。这个是着相。那我们开始修道了以后知道凡所有相都是虚妄假的，所以那个时候见山不是山，见水不是水。为什么？因为都是佛性里面呈现的，那个都是假象，所以不真。所以山也不是山，水也不是水。那个是经过我们努力修持的时候，那么到达最后成就了以后见山还是山，见水还是水，就是山是它是山，水让它是水，山是山，水是水，你完全心跟见一如了。所以或许有这个在北部有跟各位浅显鼓励说修，我们可以修那个心境一如，心跟见已经融成一体，不换思维。我们的呢心境一如，不换思维，但不除散，积之岁月而不心开，谓之有也。就是我们呢在观照的时候万见跟我们的心已经变成一个，没有见也没有心，已经融成一体。那只要呢我们做这个观照，时间久了以后，心跟心已经真的融成一体了，不是观照，而是真的融成一体。那个时候我们就心开了，心开了以后我们那个佛的果位就呈现。这样了解意思吗？所以那个时候见山还是山，见水还是水，可是那个时候的山水跟前面的见山是山，见水是水，住下的山水不一样，完全不一样，在心里面有很大的差别。
前面的山水是外境，心外去华，后面的山水是整个都是内心，所以差别很大。这样了解意思吗？了不了解？这样可以吗？还有没有？好，请说，做的就好了。因为呢，这个我们要了解到这个顿教法门就是从凡夫地一下子跳到佛地那个渐修渐次有那个次第慢慢来，一步一步来所以这个呢就跟根器有关系那慧能呢六祖所传的都是顿教，他是从凡夫地一下子跳到佛地。那神秀所说的呢叫弟子都是渐修，渐渐的一步一步修。那我们呢可以采取两个离再顿悟，就是呢接受六祖的顿教，一下子到佛地，可是我们心到佛地了，我们的行为还没到，所以我们行为就用渐修，把那个脾气毛病去掉去掉脾气毛病我们用顿修的话，用顿教的来修的话那个马上全部要去掉。我们怕精神受不了，我们的精神太激烈了一下子所有罪过都去掉很激烈，所以采取那个渐修的方式来改毛病去不去？这样可以了解吗？好，还有吗？都没有问题很理想因为有问题就是我们有打结修道的路途已经有打结，不知道怎么去解决，所以呢才会有问题。那假如说我们问有没有，表示我们心通了，心呢都能够流通了。心一通了我们心一通了就可以到佛地了。所以最重要就是心通了没有那个结。我们在凡尘就两个字一个结打结了，一个死驱使大死那个死就是这两个使我们呢再落到轮回。那我们把这两个都去掉，这个死比如说我们想要买一部车子，驱使我们赶快去赚钱，有钱来买，那个就是已经被那个车子在驱使。我们有什么愿望被的愿望驱使，被他赶着跑我们有没有这个现象？我们凡尘大概都是这个，想要什么就赶快要想去买，想去买那个就驱使，被物质我们想要享用物质，我们要先被物质享用所以要先去赚钱赚钱的时候就驱使，就被那个金钱驱使，所以能够自由自在很不容易我们在生活之中呢，就是要尽量使自己能够自由自在。好，请说。何得多使他肉身菩萨？好，是这一段的意思吗？好，因为呢，那个一般我们凡尘都是以貌取人以这个形象来决定这个人的成就以这个形象呢来想这个人的行事风格。所以我们一般都会落入那个框框。那这边呢，那弟子一看到写这个寄语出来他就会讲说不得以貌取人，就是不要用形象来看人的成就了那死得多死，就是不要过了多久的时间，他就会变成肉身菩萨，就是我们的法身还在就已经成菩萨了，叫肉身菩萨。那我们呢很多钱也都是肉身菩萨所以我们要了解到，或许那个时候求道民国63年元旦那个时期北部那个道场很少南部呢大道场很多所以呢开会都带班员到南部来。那或许呢带班员到南部来开法会真的是很感动都是一些年纪很大的那个欧利桑欧巴桑他们在持房在忙，都是年纪很大的。然后呢跟我们聊天的时候他就讲说他们经过了年岁已经这么多了，他从来没有看过死了那么久还可以生软如绵
所以我们求道的时候啊，我们就跟这个千禧们讲，说只要我们求道，玄关正门，我们灵性的正门一打开啊，我们就可以从正门出入。所以这个身软如棉是一个正业。老年人他们就看了这个正业，所以死心塌地修道。你跟他讲什么道理他说道理我听不懂，可是我知道这个是真的。只要这个我们呢这个佛殿有活动了，有开法会了，一定来帮忙，抢着事要做。跟我们现在科技发达，都认为这个没什么。很多前人都会讲，他求道跟没有求道又有什么差别？有没有差别？不但有，还很大差别。我们求道呢才可以从正门出。所有或者都讲，我们都时常听到眼睛是灵魂之窗。既然有窗，就有门那我们没有求道的，不知道正门在哪里。所以或许在后天庙那个时候呢，都了解说，假如说我们已经呢停止呼吸了，然后眼睛张开，那表示我们那个身体的灵性是从眼睛出去的。那眼睛一出去就是要转世天上飞的那个飞禽小鸟，它在天上飞它眼睛呢可以看到地上小虫，是不是眼睛很亮？所以它在世的时候都很喜欢用眼睛所以没有正门可以出去它就跳窗出去了。那假如说呢，我们这个空的时候眼睛是闭着，那耳朵呢稍微张开，就表示他去转世那个耳朵很大的那个畜生，耳朵很大，什么很多，对不对？猪、马、牛、羊耳朵大不大？大，就是转世那一些耳朵很大的。那假如说这个眼睛的闭着这个耳朵也没有特别张开，是鼻孔鼻孔张开，那就转世化身蚊虫之类的。那假如说是嘴巴张开，那就尸身水里面的那个动物那个在凡尘很喜欢讲话，所以各位姐姐很喜欢讲话没有求道那个转世以后上天会让他的嘴巴讲个不停所以就到水里面去转世了。那假如说从泥丸宫在凡尘有在参禅打坐很努力修持，从泥丸宫出去当气天神仙。那从肚脐出去就是在凡尘他很会做人，所以又让他当人。有没有遇到呢？我们在俄罗郎你就搞做人，你很会做人，有没有？那个上天成全大家的意思又让他去当人。所以这个走到旁门出去的都六道轮回唯有从正门，我们呢求到从正门出去就可以到达无极旅天，最理想的。我们一定要修才会有成就不修的话，就下一个缘会的种子。这样了解意思吗？还有14分钟好，请说。现在修的都是六祖的顿法，但是呢，那些比丘、比丘尼、优婆塞、优婆夷，他们怎么不修这个顿法？好，请说。我们要了解到这个各个的喜好都不同，而且它累世之间所种的善因也不一样。虽然有很好的佛法，可是呢，假如说它善不足它就没有机缘接近。那我们要了解到，能够接受上乘佛法的心许就是我们累世已经有种善因。我们累世没有种善因呢，我们坐不住。你就一直那个凳子都有针会刺到屁股，会痛，所以就不想坐了。那我们坐得住表示说呢，累世有累积那个善根。所以各位姐一定要知道我们要累积善，让这个善能够生根，让善根能够成熟，善根成熟，我们才可以接近上乘佛法。你没有做出一些功夫就是有摆在你的眼前，你也不接受，也不会去修了。这样了解意思吗？
所以我们在凡尘的所有行持啊，都很重要，就是要累积善，那不要记在脑海。还有吗？好，请说，坐着说就好了。对。刘讲师你好，或许刚刚听了你这一堂课，那或许会去看六祖大师跟舍秀法师他们这两首句。那您提到神秀法师他的这一首句他是早有，那六祖大师这一首句是早空。可是我们发觉后来是六祖大师他得法得了一波，那或许会想，是不是早空的他比较在程度上就比较接近这个中道？因为早有早空两者都不服中道，可是六祖大师他因缘上就有这方面的殊胜。好，谢谢刘总。谢谢。他这个问得很好，对我们大家呢，这个很大的这个影响。因为我们要了解，着空啊是最危险，着空啊就是消极，所以会自杀的人就是着空，没有希望了，什么都没有了，是不是很危险？因为呢，我们要了解六祖慧能啊，那个是跟神秀的记忆相对，要把整个佛性呈现啊。虽然那个时候还没有这个空跟意含在一起，没有讲中道，可是呢那前贤问的呢，刚好是说，着空的人他更接近佛性，比较接近，但是那种错觉啦。可是我们真的在凡尘啊，千万不可着空。佛呢在佛经里面讲说，宁可早有如须弥山，须弥山很高大，对不对？早有啊，很容易救。不可着空如芥子须，芥子就是菜籽啊。各位有没有种过菜？那个菜籽是不是非常渺小？不能着到很渺小的菜籽的空，不可以。为什么？没有要救。早有啊，很容易失功，着空没有要救，所以不要着空。这样了解意思吗？所以这个前贤这个问题很好。不是着空的人容易成佛，而是着空的人要赶快去守住他，预防他自杀。他既然什么都没希望了，是不是要赶快预防？不要使他这个身体不见了。我们借假修真身体不见了就不能修道了所以不要着空，着空很危险。还有吗？你是要累死那个拿麦克风的人，从这边呢赶快跑到那边去。刘讲师好，或许想问说，妙有不有，没有形象，何谓妙有？妙有，刚才我们就是有讲了就是这个空间里面有没有形象这个空间里面有可是没有形象或许呢讲一个我们一般的理论我们不是说色空不二吗？有没有？色跟空它是一那我们的理解，色就是有形象很明显，空就是空怎么会色跟空呢？是不二。那我们就了解到说，我们这个空间里面虽然是什么都没有，可是各位谢谢，这个空间里面它有水火风土，知道吗？假如说有一个空虚太阳光照进来，我们就可以看到灰尘，对不对？那个灰尘累积就是土啦，累积就是土，然后呢，我们用冷气或是用除湿机可以把水集中，我们就可以看到水，对不对？这个空间的这个空气里面有水，然后风跟容易你一手不动，一手动，有没有风？所以这个空间有风，然后呢，这个空间大家都还穿短袖嘛，对不对？有没有火？就是因为有热气我们感到热纵然在冰天雪地一样有那个热火都在。所以呢，我们这个空间里面有水火风土这个呢水火风土就叫妙有。有你没有看到有没有有，了解吗？可以吗？还有没有问题？还剩下6分钟，好，请说，坐着这样。
这个因为啊，他已经见到本性了。虽然他讲的有着空哦，确实他已经把佛性的那个状态那个菩提就是觉，不要落入形象。然后我们的心呢，就是明净，但是没有台，没有形象。然后真的是佛性啊，没有一个东西本来无一物，所以没有地方去惹尘埃了。这个就是对本体的了解。虽然这个都是空啊，可是呢，他已经对本体的了解。所以我们在这个知不知道呢？自己的真心佛性啊，在讲话之中就会呈露出来，就会呈现了。所以这个心性的东西就骗不了了。你不了解性理心法，你跟人讲我知道了。可是从你的讲话，明明你不知道从讲话里面啊，因为言为心声，言语啊，就是我们心的声音。心的声音就是你的语言。所以你的心是什么样状态，你的语言就会讲什么。所以我们在凡尘假如说很累，不用计较了，都是空的，都一口气不来都是什么带不走，那一种呢，他最计较。我们观察了就是这样，对不对？我们一定要孝顺那个人最不孝，所以要提广推广，对不对？所以看到我们社会在推广什么，那个就是我们最切切的了。学校不是在推广品德教育吗？就是因为我们太差了所以要推广还有没有？剩下3分钟，好，请说。好，请说。那个是恩惠的惠，恩惠的惠呢。好，请说。刚才所说的五祖为6祖袈裟点道，那我们现在的人，假如有这样子慧能的智慧，要不要有形象的点灯来求道？谢谢。这个问题很好，各位先生，我们要了解到你有资格点道，要接受上天的指派，上天指派那个天命名师，那个不是说得完的。所以各位先生，我们点道的时候也是点了师然后代表老师，然后一请坛的时候我们老师就来了。是老师借着点燃师的手，把我们的玄关点开，是这样老师借着点燃师的手，把我们的玄关点开，是一代的祖师在做的事这样了解吗？所以我们要了解到说，我们沾道是上天大开普渡，因为斋戒一直平临的降到凡尘来，那不忍说呢善恶俱焚。不管你善不管恶全部都要着解。所以降道整善性，降劫成已完。所以我们要了解到上天慈悲啦，今嘛个无救袂赴现在再不救来不及了。所以就是要赶快求道。你求到了以后我们那个种子都在了，很重要的不要看轻这个我们求道的那一个仪式这样了解是吗？要知道老师呢借着点燃师把我们的玄关打开。还有吗？还1分钟。好，请说。讲师你好。好，请说。或许请问，刚才刘人士所讲的3个问题3个没付还有一个就好一个准时下课。说这个一真让我们修这个真从哪里来才有办法达到真？这样好。在第2个问题说，我们要修这个日日不动，怎么做才日日不动？你刚才所讲的有跟空要走公道，我们要怎么去走？好，谢谢。因为你问的3个问题刚好是一个，就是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本体，只有一个。你的3个问题全部都是在这里。要到一真一切真走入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本体一个。然后呢，你要到达那一个最后的那一个现象这个如如不动。因为我们的真心佛性本体充塞整个宇宙虚空，不用动，如如不动，所以也是一个。
这样了解吗？好，下课的时间。各位点燃师、各位讲师、各位坛主、各位先贤，大家好。不学占道天使的老千千大德，以及感谢你各位前贤给或学机会学讲。我们讲到第16页对吗？对，16页哈。这个五祖又讲跟六祖讲，说习达摩大师啊出来持土，人之未信啊，故传此一以为信体，代代呢相承。这个五祖呢就跟六祖讲，说往昔呀。达摩祖师把这个道用老水还潮还给我们东土的时候人都不相信，所以才有衣钵代代的相承。那么法则以心呢传心，所以这个法在这边呢，它就是一个最上等的时候用的法，这个法呢。也就是佛的老师，法这个法就是佛的老师，因为呢这个佛修法然后成佛了，所以这个法是佛的老师，那么所传的呢也就是这个这个法很上等的。我们在凡尘呢这个所有的万象万事。都称为法，纵然没有形象，是我们的心里所想到的，那也称为法。所以这个法的那个包含非常的广阔。所以这个法上等的法呢，都是以心来传心，那个呢就是一个传承，很重要的。我们呢在6层里面最后那个6层各位都还记得吗？讲讲看。对，就是色声香味触法，最后面一个法，对不对？那这个法各位先生，我们6层的法跟这里面的法不一样，各位都了解吗？了不了解？了解它的差别点吗？知道它里面的意思吗？不知道有的可能知道了，有的可能还没有知道没有很透彻了。那或许就讲解一下，因为我们眼耳鼻舌身所面对的就是这个色声香味触。那我们呢都会把我们的眼耳鼻舌身对着色声香味触说成叫5个欲望。那我们凡尘就是这5个欲望在使我们造业。所以最大的我们的欲望呢就是我们的这个5根呢对5尘的时候所产生。那最后一个那个意所对的就是法。那意因为是没有形象，所以不落入那个尘，它不在尘里面。那我们要了解到我们的这个感官眼睛没有藏意的地方，耳朵、鼻子、嘴巴跟身体都一样。我们看到、听到、嗅闻到，然后呢，我们嘴巴吃，身体呢触摸，没有地方来藏意，就他看的一定要归入意地，在意地里面他才有办法累积下来。
所以呢，把那个眼耳鼻舌身所接触的外面的景象，全部呢都放在异地。那放在异地呢，我们就称为法。所以这个法就是那个五尘所落下在我们异地的影子、影像、影子，这样听懂吗？五尘啊，色声香味触，然后落在异地，落在我们那个第六的那个意呀，异地。那异地呀，我们能够想得出来，那个叫影子啊，影。我们攀岩那个影子，这样了解意思吗？就是呢，把我们所接触的，我们的感官啊，所接触的完成，然后呢，在我们的异地呀，留存。那留存呢，我们就叫法。所以这法，它是一个影子而已。这样了解意思吗？跟这个上面呢，法者以心传心啊，完全不一样。以心传心这个法，它是佛法，一个让我们成佛的那个很重要的方法。那跟我们那个六尘的法是完全不同。这样能够分别得出来吗？可以的所以我们就是要了解到，一样的文字有不同的意思啊。那假如说我们在六尘看到华，那个华就是影子而已。我们攀岩外面啊景象的影子，在讲的范围啊都是很小。那这个华它就很大，已经呢充塞整个宇宙虚空。那么这个法是可以成佛的，是不一样。所以这个法就是呢以心啊来传心，心心相应啊，很重要的。我们是了解，我们修持啊也是要得到呢，这个上乘佛法，让我们呢都能够成佛，这个很重要。那接令啊，自悟啊，自解。所以这个上等的佛法，要我们呢自己啊领悟，然后自己了解。我们在第一次的时候啊，就已经有讲了，各位领悟了没有？有没有领悟我们那个不生不灭的真心？有没有？我们那个不生不灭的真心啊，就是法，就是法。所以这个法以心传心啊，就是这个法。这个法呢，就是不生不灭的真心。这样了解吗？了解了所以这个五祖啊，就跟六祖讲说呢，接令啊，自悟啊，自解。我们自己领悟，然后自己了解，自己解开，要怎么样去行持才能够到达？自古呢，佛为传本体。自古以来这个以前的佛，现在的佛，要传的都是本体。都是我们呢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啊，本体都是传这个本体。那师啊，密护本心，历代的祖师啊，他所传承的，就是我们不生不灭的真心。所以我们就了解到我们的真心那个真心佛性是那个所有的佛在传的，所有历代祖师呢在传承的，就是这个。那我们能够领悟啊，我们就可以成就，就可以成佛，跟佛是一样的。那么一为争端五祖呢跟六祖讲说，这个衣钵就是呢会引起争端，子汝勿传就道理就停止了，不要再传下去若传此一命如悬丝只要再传的话呢就好像一根头发，然后呢承在我们一个身体那个承受不住了，一定会断，就是命都会没了。汝昔速去恐人害。这个五祖呢跟六祖讲说，你要赶快这个离开
怕有人会害你。那么会人起约，都向深处去要从要往哪里去？因为这个六祖慧能都没有出过门不知道外面的世界，所以外面的路怎么走呢都不知道。就向五祖问，五祖讲说：弘怀则止意会呢则长。说你走到呢有那个地名有怀的那个地方你就停止。那遇到呢有会的那个地方呢，你就可以长生呢在那里。就是呢跟那个六祖讲。那么慧能三经领得衣钵云能本是呢南中人。说慧能本来就是呢南中人，是不知呢此三路不了解不认识呢这个三路怎么走，如何吃得江口要怎么样呢才可以到那个江口。那么五祖讲说：汝不须忧呢，吾自送你不要忧愁，我会送你让他呢能够呢心安定下来。那么五祖相送直至九江驿到九江乡九江县的那个渡船头五祖呢令六祖上船，五祖马乳之摇五祖就摇乳，然后慧能就说请和尚坐弟子和摇乳说请和尚坐弟子来劳力来摇乳。五祖讲何事呢吾度汝应该呢是我度你这个就是五祖然后呢度六祖传承那么慧能就讲说迷失师度悟了自度。我们迷昧的时候就是要靠老师呢来度，然后我们已经呢领悟呢就要自己度自己所以各位同学，我们都领悟了，对不对？我们呢都接受呢给老师这个一指点的这个切磋一指开然后呢各个面如来，我们呢都面向我们自己本身的如来，面对着我们自己本身如来所以呢我们领悟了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就已经呢要自信呢自度。这样知道吗？就是要依赖自己的自信我们要依赖自己的自信，然后自己度把所有脾气毛病呢都去掉。佛性里面没有脾气毛病我们把脾气毛病都去掉，要恢复呢到我们本来我们本来呢就是非常的清净都是佛。不要被我们自己的那一些知见障碍，我们呢很多呢见解都不正确所以障碍自己没有成佛。所以这边呢这个六祖就讲悟了自度领悟了以后自己度自己。所以有没有自己度自己的心有没有？要自己度自己自己不度的话别人是没办法的所以要自己度自己。度名虽一用处不同那个度虽然是一样的，可是呢用出来呢就不一样我们假如说能够自信自度发挥出来的力量很大我们可以把所有不善的都改掉力量很大所以我们自己要发挥那个力量。慧能呢生在边荒，语音呢不正，所以或许一看到这边一念到这边这心有戚戚焉为什么？因为或许也是一样语音不正各位都无气不会嫌弃所讲的这个语音呢都不正确因为或许没有
国民学校的毕业证书啊。所以在座的各位一定呢都比或学学高，所以在这边做也很不好意思，很拍谁。书念的不多又跟给各位讲解那么蒙师传法，心以得悟六祖呢就讲说呢这个蒙道呢五祖这个老师传法，那么现在呢已经呢领悟了得悟了，只合自性制度就符合自性制度，我们呢就是也要这样自性制度。那么五祖云如是如是给他应和，说你的见解正确我们在凡尘就是要见解都正确，见解正确我们都成佛了，就是因为见解不正确我们才当众生。那么以后的佛法犹如大喜以后的佛法呢就由六祖以后可以阐扬的很普遍。那么如今呢好去努力向南就是往南方走，不以世说佛法难起因为机缘还没有成熟，所以就不用急着去宣扬所以要等到这个机缘成熟机缘成熟的时候那个时候才出来宣扬，所以这个蛮重要的机缘不成熟呢就不起机没有办法引进众生来修佛道成佛。那机缘一成熟了众生善根累积都够了那个时候就很好度众生很肯花心的来修道所以我们要了解说那个机缘非常的重要不契机讲就没有用。那么慧能慈为指引离开了五祖以后发指南行就努力的向南方行，2月中间走2个月至大庾岭就走到了这个大庾岭。那这边呢就放下来讲五祖这边五祖归回去了，送六祖以后回去了，然后呢4路不上堂不然呢都无上堂讲课。那么众疑众人呢都在互相的猜疑议问曰，就来问五祖说和尚呢少病少恼火这个和尚是不是有身体不舒服或是有什么烦恼的事那五祖呢就讲说病即无并没有依华以南矣那个依华已经呢向南方已经去了。那么他们问谁人这个传授给谁五祖就讲能者得之就是有能力的人他能够领悟的人他得到。这个也是双关语因为慧能的能呢刚好是这个字所以能者得之。那么众乃知焉这个众人呢都知道一定呢就是慧能得到了除获400人来一夺呢衣钵所以这个大家的心还是着重在那个名分。所以我们要了解到这个我们凡尘的这一些名相都是假的很快呢都变化了不真所以不要住那个名，不要住在那个相，名相呢都虚幻不实在，很快呢就变那我们要了解佛性呢都是一样，所有的佛性佛的佛性众生的佛性也都一样，没有差别所以我们领悟是重要，进入自性自度的那个阶段才是重要。那么一生俗性呢成名慧明
陈惠明，先呢是四品将军，曾经呢当呢这个将军，领导呢这个军人打仗，性情呢粗糙，急于参选，他就是一直一定要找到呢这个六祖，要夺这个衣钵。那么为众人先趁机慧能，就比众人早一点呢追到呢这个慧能，所以因为他呢曾经呢当过将军所以比较有那个能耐。那么慧能直下呢衣钵于石上，他呢就讲说此衣表信，可力争也。这个衣是表信物了，可以用这个霸道来争夺吗？那么能引草莽中慧能呢就这个引路立起来躲起来。那么慧明至慧明已经追到了，提错不动。那个衣钵很轻的东西这个四品将军竟然提不起来，是不是很奇怪？所以他就了解这个是神器不是我们凡人可以想象的。衣钵很轻当将军竟然提不起来，所以那个时候他就转念了，念头就转变了，来幻云。行者，就是修行者我为法来，不为衣来。我是为佛法而来，不为这个衣钵来。所以他的心已经转变了，已经不同了，跟那个想要争衣钵、想要当一代的子师已经不一样。那么慧能这个岁初就从隐藏的地方出来，盘坐石上。那么慧能坐离云，所以这个慧明他就向慧能作礼，让他行礼。望行者为我说法，希望这个修行者能够为我说法。那慧能就说：汝既为法而来，可平息诸言，勿生一念。所以或者在讲的说万念放下一念不生那个出来的地方就是从这里出来了所以是六祖讲的，不是或者讲的啦平息诸言就是万念放下，然后勿生一念，一念不生。吾为汝说，在那一种状态之下我才给你指点这个佛法的重要在哪里。那么明良久慧明这样的状态之下，平息诸言让他一直平息诸言，平息到一念都不生已经经过蛮久的时间。然后六祖就讲说不思善不思恶，不思善不思恶所以我们要了解到凡尘的善恶都是我们的佛性，然后出来面对的凡尘的事我们去应对，然后应对的对众生有利叫做善，应对的对众生有害叫做恶。善恶就是这样来的所以你不思善也不思恶，就在本体之中中道所以那个我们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就是这样。各位有没有体会我们已经第3个礼拜了对不对？第1个礼拜讲了以后回去又有7天可以做了，第2次讲了回去又有7天可以做了，半个月了半个月你做下来你一定会很高兴，原来我自己的本来面目这么亲切就跟我在一起。有没有做有没有？还是很早以前就做过了。6
六祖呢跟慧明将军讲，说呢不思善不思恶，正理马时，就在这个时候你没有善没有恶那个我们那个真心佛性都平息诸缘悟生一念的时候整个佛性呢都呈现了。这个时候整个都呈现。我们落入两边以后就变凡夫了，保持这个这个觉性让它能够持久，都成佛了。所以成佛不是很困难，看我们愿不愿意做，愿不愿意做，知道做的方法吗？在日常的生活我们要了解到，我们呢就是要上班、要工作、要赚钱，那个都需要了。那我们就正式的面对，就是呢心都投入专一了，工作就工作，赚钱就赚钱，然后下班以后把那一些事都放下，放下以后回来我们家事也做好了，有空闲的时间我们就做这个功夫能够万年的放下一念不生。只要我们肯做，它时间久我们很专心的做，时间久了以后，我们纵然在睡觉，睡觉的里面自然自己会做。连睡觉都会万年放下，万年放下，一念不生，那个就最理想，很快就会达到真的这个整个本性都清净了。那回到我们那个真如就很快。跟各位有印象了吗？有没有？这个还朦胧了所以这个各位浅显就是要了解到，我们修道的路途就是以一生的投入了要呢这个细水长流，所以呢都呢要想说我们在日常的生活里面可以做，在日常生活里面已经在修道，这样才正确。不是说我们来佛堂了才来准备修道出去就不是了，那样就修得会差得很远我们要把整个这个心胸都投入投入呢在道之中。那只要我们时时刻刻都专一，工作也专一，就是连要去游玩也要专一你努力的去玩都专一，一就是道所以我们呢时时刻刻都要专一。那我们呢可能在修道的那个过程会遇到很多问题所以或许都鼓励有问题就提出来问，把那个问题解开，不能有问题有问题就把我们阻碍就会障碍，我们就进不了。所以或许都鼓励你有问题就问。那可能各位都还不很熟悉所以不敢问或许很鼓励你能够问，因为我们要了解我们在凡尘对两个智障一个就是解，怕感那个解，第二个就是死，大死的死，就是两个。我们打结了，成不了佛，所以要把那个结解开。那就说我们有第二个那个死，那个死70就是我们的欲望，我们的欲望。比如说我们想买一部车子，是不是我们一直要赶快去赚钱，累积一些钱来买，对不对？那个就已经被那个车子在驱使，被他赶，把我们赶。我们要买什么，然后呢我们就去累积赚钱来买，那个叫驱使听得懂吗？
一定会给咱上。那我们呢，把这两个字啊去掉，没有结，没有实，我们本性就清净。那本性一清净啊，就回到我们本体回来。所以都是在我们自己本身要努力的啦，自己要做。那所以或许也鼓励说，你有问题，不要怕不好意思啊，就直接提出来问。可能呢，你问的问题，大家心里面都有同样的那个问题在，你有问了就能够解开。只要是有关于修道方面的大概或许都会回答，因为也还没有成佛了而且还没有成佛，不是无所不知啦，所以还有不知道的地方，先跟各位讲，不要你没有得到答案就很难过了，主要是有关于修道的，大概或许都会有遇到过因为也蛮久了。累积大概有50年的那个经验，所以才敢说有问题你就提出来。我们讲到呢圣于马时就是呢在这个时候不思善不思恶，一念都不生的时候在这个时候那个就是慧明你上座的本来面目，这样懂意思吗？所以六祖就直接给他讲，说已经呢，在你呈现了那个不思善不思恶，这个时候所呈现的那一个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就是你的本来面目，就是慧明的本来面目。那么慧明呢，言下大悟，这个慧明在这个时候，就能够领悟了，原来就在自己身上，那个呢佛性就在自己身上。那么复问语，又悟了上来密语密意外，还更有密意佛，所以我们人都很贪心这个时候这个慧明将军也是一样所以已经讲了那一些密语密意之外，还更有密意佛，还有没有？那么六祖就讲说以如说者即非密也，跟你讲不是密，汝若反照密在汝边。所以各位贤贤，我们就是要了解到，我们能够回光返照，我们能够回光返照，我们就可以成仙做佛了。那我们精神都外放，我们就当众生。那我们呢要了解，造化它都会引诱我们精神外放，精神向外去追求外放。那我们把精神收回来，回光返照。你回光返照了以后就照见了自己的本性。所以呢，那个六祖呢就讲说汝若反照密在汝边，那个秘密就是那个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这个秘密就在你身上。各位贤贤，这样了解意思吗？那么慧明呢又讲说慧明虽在黄梅实未显自己的面目实在没有了解到自己的本来面目。那么今蒙指示如人饮水，能暖自知现在得到六祖的一个指示以后，就好像我们人呢这个喝水，水冷还是水热喝的人知道讲出来呢，别人都不能想象到的。那么今行者即慧明师也那就是感恩就要拜六祖为老师。然后慧能六祖呢就讲说汝若不是无一汝同吃黄梅
我跟你呀，一样，都是拜五祖为老师啦，所以没有那一种要做大的那一种心都没有。善知护持，所以能够得到以后我们看所有的经典里面它一定有这个善知护持，就要保护我们自己的不生不灭佛性本体，让它都能够清净。然后持就是把它拿出来用，护持，我们呢要保护，然后呢要拿出来用，护持，三字呢护持。那么明又问，慧明今后向生出去，这个呢慧明向六祖问说，我今后要向哪个地方去？六祖呢就讲说，逢缘则止，遇蒙则居就是一样有的缘的地方你就停止，然后遇到呢有蒙的地方呢你就居住在那里，这个呢是研究，然后呢蒙山，那么慧明理持，就呢离开六祖了。那么慧能呢或自潮汐又被呢恶人行主，所以这个追逐他的人就是一心一意想要得到，一直呢追，乃以呢是会这个避难类人对，对中还经呢15载，所以我们这个了解说，六祖呢就是在这个类人。那么十一类人呢，随宜说法，所以我们也是一样，对呢，有一些不熟识的人，他假如说喜欢听呢，我们也可以随宜说法，就是呢，要听呢我们就讲，不听就不说。那么类人常令呢所往，叫他呢所往，每见呢生命尽放之。六祖呢。看到这个网中呢有生命他就把它放掉了。那么每次饭食以菜呢祭煮肉锅，所以那个肉边菜从六祖那边出来的。后问问六祖说为什么呢？祭在那个肉那煮肉的地方你在煮菜？六祖呢就讲说呢但是肉边菜。他不吃肉，就是呢吃肉边菜，方便法门。所以我们修道就是了解说，我们方便法门也是要用，有时候给人方便，只要呢不违反到真理的都可以，给人家方便。那么一日思维，时当弘法，不可能顿。不可以再躲起来的，要出来呢这个弘法，遂出至广州法性寺，到呢这个广州法性寺刚好呢持印宗法师讲涅盘经，遇到呢这个印宗法师在讲涅盘经。这个涅盘经呢，就释迦牟尼佛要进入涅盘之前的一天一夜所说的啦。涅盘经，那么时有风吹呢翻动，那么一声耶风动，一声耶呢翻动，所以那个说风动了，已经呢讲到气了，那个说呢翻动还住在形象住相，所以我们要了解都理气相，这个气轰动，然后相翻动，议论不已就争吵，说他的对，他的对。那么慧能呢，进来讲，不是风动，也不是呢翻动，是仁者心动，所以我们就是了解那个心动，就是理，然后轰动呢就是气，翻动就是相，理气相。那在我们这个身上全部都具备了。理就是我们的佛性，气就是我们的运转全身的
那一些呼吸之气以及呢这个血行烦，然后呢这个相就是我们看得见的身体，理气相我们身上全部有了所以我们要了解到这个呢就全部在我们身上。可是呢我们假如说呢住相了以后在形象上我们见不到气也见不到理。各位知道这个意思吗？知不知道？不知道。就是呢，我们呢在凡尘面对这个所有众生的时候我们一看，都一定呢就先看是漂亮的呢还是丑陋，是男的呢女的，是老的呢还是年轻的都已经在相上在用心了，那个叫住相。住相，了解意思吗？我们是不是都这个样子？大部分呢，我们跟人家见面呢，第一个都是从他的外表形象来看重注重。可是呢，我们要了解到要进一层因为呢进一层以后可以看到它的运转全身那个气。那运转全身有一个主宰者谁在主宰那个就是理理气相。那我们呢进入到理，走入理以后我们就可以了解说可以指挥我们的气，然后呢使我们的相呈现什么样的行为动作，对不对？我们的主宰刚才我们的山歌里面也有说嘛我们呢都要当主宰，我们自己呢要主宰自己。我们呢从这个雨天一下来太久了，都呢住相，然后呢六道轮回。那现在呢我们都想回去了，所以呢把凡尘的这个事凡尘事都能够放下。然后把我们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使它恢复它的清净。这样呢我们可以又回到本来了。本来就是佛。那么他们一听到六祖这样讲一众呢害了都说这个见解很不一样那么印宗呢就请六祖到上席为解奥义，就是问他呢一些奥妙的真理。那么看见慧能六祖严谨理当，言语很简单，可是呢那个理真理很恰当不由文字都经过呢这个文字。然后印宗呢就讲说行者定非常人，就是呢这个修行者一定呢不是普通人。那么久闻呢黄梅依法难染，莫是呢行者佛。已经呢很久有听到风声说五祖的那个依法已经呢向南方来了莫非就是你吗？那慧能就讲不敢也是很谦虚印宗呢于是奏礼告请传来衣钵出示大众请呢六祖把衣钵拿出来给大家看，起信大家都能够相信是一代的祖师。那么印宗呢忽问黄梅族父祖如何指授，就是五祖怎么样教人修道五祖怎么样来教人教人来修道。六祖呢就讲说子受即无为论见性，说起那个子受没有就是论这个见性能够见到呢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那么不论禅定解脱就是呢不谈那个禅定解脱我们凡人呢都会比较着重在禅定解脱。可是呢六祖就讲说唯论见性最上圣的不讲那个禅定解脱。那么印宗呢就问说
何不论禅定解脱？说为什么不讨论这个禅定解脱？那么六祖就讲说为是恶法，为就是有为啦，有所作为，有为我们翻成这个有所作为就是恶法，两边的恶法不是佛法为不是佛法是恶法。那么佛法呢是不二之法，所以我们要了解这个佛法就是不二，唯一就是一佛法呢就是唯一。那么印宗呢又问，如何是佛法不二之法？是这个佛法不二之法是什么内容？如何才是？那么六祖呢讲说，法师呢讲《涅盘经》，明佛性是佛法不二之法。我们的佛性就是呢佛法不二之法，就是绝对的，没有对待唯一的，就是一没有二所以呢，这个佛性是佛法不二之法。如高贵呢德瓦菩萨呢白佛言换呢这个四重境。这个四重境各位知道吗？知不知道？我们凡俗呢一般流通呢是讲杀盗淫妄四重境可是呢修呢这个上乘佛法那个四重境不一样它第一个呢是舍正法，把正法舍掉了；第二个是舍菩提心；第三个呢是牵令正法。牵令正法，殊胜的佛法，你知道你都不告诉人，那个叫牵令正法。吝啬的吝一个立心边，在一个文底下一个口那个令。牵呢也是一个立心边，在一个坚定坚固的那个坚牵令圣法，就是呢你知道很殊胜的佛法，可是你要把它呢秘密起来，不给人知道，了解意思吗？我们会有这种尤其我们中国人都会看播了，那个牵令圣法的是看播。把那个好的殊胜的佛法自己要修，不给人知道，那个叫牵令圣法那么在四重境里面呢，它是属于第三个。那第四个呢，就是恼害众生，就是你对众生呢做出一些危害的事情这个叫犯四重境。第一个呢舍正法，第二个呢舍菩提心，第三个呢牵令圣法第四个就是恼害众生，懊恼，然后呢陷害众生，恼害众生这个呢叫四重境。这样知道了吗？那我们凡尘在流通的一般比较通俗的来讲都是四重境叫杀盗淫妄都是讲这四个。可是呢在修这个上乘佛法了以后就不一样了，这样了解吗？那底下呢做忤逆罪，忤逆罪知道吗？不知道我们不是都讲师了吧？那个忤逆罪我们就是了解杀父、杀母、杀阿罗汉、破和合身、恶心出佛身血，叫做忤逆罪以前都没有听过吗？没有对，还是要提出心里面心里面有听过有听过你没讲，我不知道所以一定要讲这个杀父、杀母、杀阿罗汉
然后破和生呐，僧人呐和一起在修道，你把它调拨离间，他们都不能积聚在一起修道，那个叫破和生。然后呢，恶心呐出佛身血，那个佛是现在完成，你想要害他，就是恶心出佛身血啦，这个叫忤逆罪。所以犯忤逆罪要去哪里？要到哪里去受罪？阿鼻地狱啊，就是到阿鼻地狱受苦无间呐，这个叫呢忤逆罪。可是或许现在要讲另外一个因为这个忤逆罪啊，它是讲外面的，那现在或许讲忤逆罪啊，内心的那个忤逆罪，那个是大慧菩萨问释迦牟尼佛说呢，完成这个忤逆罪啊，他会到哪个地狱去？结果释迦牟尼佛跟他讲竟然是修持的最高法门。我们修持的最高法门，他说第一个沙母啊，就是说我们的爱跟贪喜呀，它都在一起。我们把这一些杀掉，把爱、贪、喜杀掉，叫做杀母。然后把无明杀掉，无明就叫护，杀护。所以那个大慧菩萨问的时候啊，不知道呢，释迦牟尼佛会回答那个内五无间，就是我们的内心呐，有5个，不要让它中断，就是把爱杀掉。他这个爱就是我们的私心呐。我们有一句话说，爱不重，不生娑婆，有没有听过？有没有？就是我们的爱太重了，才会生在娑婆。你没有爱就不会生，不会出生在完成。所以把那个爱杀掉，也把贪杀掉，也把那个喜杀掉。这样呢就好像乳母养育啊，去掉了，没有了，没有这一些让我们在完成的原因呐。那护啊，杀护啊，就是杀掉无明。我们的无明，各位有没有无明啊？还这么肯定啊？怎么知道它是无明啊？所以呢，在这个佛的讲解啊，说我们不觉、不知不觉，叫做无明啊。那我们在生活里面啊，不知不觉的时间可以说很长，长不长？我们时时刻刻都不知不觉，对不对？都不知不觉啊。圣贤仙佛先知先觉了对不对？然后我们学者那后知后觉，那我们众生不知不觉，所以我们就当众生了。后知后觉还可以，那我们能够到达先知先觉，那就要努力修持，努力修持就可以到先知先觉。那你先知就可以觉或知了。你知道了以后还觉还不知道的，也让他也都知道知道了以后都一样的，成功都是一样的所以我们就是要知觉，所以杀掉无明，就是杀护，护母就这样，在我们的内心里面时时刻刻无明杀掉，爱杀掉，贪杀掉，喜杀掉。都没有间断，一定都杀掉，这样呢就很理想然后第3个那个杀阿罗汉，阿罗汉呢我们就是了解他独善其身不兼善天下，所以他自私，所以我们呢这个杀掉我们的自私心态，
把自私啊全部杀掉。那或许刚才有讲到一个死啊，大死那个死，虚实啊。那释迦牟尼佛是这样讲，他说我们这知死不现，所有的死啊，其实我们的那个死啊都不呈现，这样了解吗？所有的驱使都不呈现啊，表示我们的欲望没有，就是对凡尘呢那一些想拥有的心啊，没有了，知死不现，如死毒花，好像老死吃到毒药，那个毒药已经发作了，毒药已经发作啊，老死就没命了，对不对？所以我们那个驱使的那一个动力啊，都已经死掉了，就好像杀掉阿罗汉一样，这样了解吗？所以那个杀阿罗汉就是杀掉我们那个自私以及呢我们的欲望，把它呢都杀掉。这个是第三个。那第四个啊，破和合身。破和合身呢这个释迦牟尼佛讲说我们在凡尘的生活，我们呢都在五蕴，五蕴知道吗？讲讲看。对，色、受、想、行、识五蕴。因为我们呢就是这个五蕴让我们这个有形象呈现在凡尘。那我们有形象呈现的时候啊，我们就不要再蕴居，这个五蕴。所以只要我们的生活，我们充满了怨愤，那个已经在酝酿、蕴积要再来凡尘的因了。各位在生活之中有没有经过呢？那个心里面都充满怨愤，都会有那个过程啦。那我们呢就是要了解到这个叫蕴，五蕴蕴积。我们要了解到不要蕴。假如说我们蕴积的这一些怨愤恼怒烦蕴积的太多，这个都是负面的，它都有毒素。所以我们这一生没有了，再来的时候啊，就是毒蛇。各位有看过毒蛇吗？怕不怕？赶快避开，对不对？所以我们这一生呢，在凡尘，只要你有怨恨恼怒烦，人家看到你来了是不是要赶快避开？跟那个避开毒蛇啊，一不一样？一样的。所以我们在凡尘生活不能有那个怨愤恼怒烦，那个都负面的，不要有。我们要充满的喜悦啦，要笑脸迎人。所以我们要了解到我们在日常生活呢就可以布施啦。布施布施不一定都是要钱，我们就是呢很和善的那态度笑脸迎人，那已经在布施了。可是我们大部分这个人与人之间这个笑脸迎人的时间都比较少，大部分都是从厕所里面出来，这样人家看到都不喜欢的，那个布施那个不好，所以我们呢就是要笑脸迎人。所以五蕴我们要了解到，我们自己不要不酝酿五蕴我们就不会落入凡尘。那我们一定呢在生活里面多多少少都会酝酿我们来凡尘的那个因我们都会蕴积都会有。那我们要了解到凡尘一切都虚幻不实在。有现象都是因缘际会，缘际则生缘散就灭了。所以相都是假的，对相不要住相。相我们不住相了，我们就可以解脱很多的烦恼都消失了。我们的烦恼都是住相来的，住相才会烦恼，不住相就不烦恼了。
所以我们在凡尘的时候尽量了解到真理凡尘所有相都是虚幻不实在，假的。先把自己那个内心解脱出来，让它自由自在，能够很逍遥自由自在。那我们要了解到我们对凡尘的所有一切那个受色受，第二个那个受，我们的受都很强烈的。那我们要知道凡尘都是假的，我们所有面对的一切受，要不要实实在在的去接受？我们去面对现象的时候我们是不排斥的，可是要了解，你要在内心告诉自己，这一些都是因缘际会让我碰上的，都是假的。这样了解吗？这个我们在处理的时候不排除现象，我们的内心告诉自己，这一些都是假象。这样了解吗？会不会应用？就是我们内心里面不住这一些遭遇的事情，遭遇的现象我们不住，然后我们就是事来则应去应对，心里面全部都走入真理。这样我们可以凡尘的一切这一些虚幻的事不要进入内心，会吗？会不会做？会没？有没有一点困难？有会有一点困难。因为我们应对的时候都把那一些当成真了，所以会产生很多的烦恼。那假如说我们知道都是假的，烦恼会消失很多。所以我们要了解说，那一些都是因缘际会才让我们碰上，是假的，不真。所以接受的时候我们就内心里面已经能够坦荡荡。这样你看从我们受接受以后会产生想以后会产生行动，从行动以后会留下记忆。那我们一受改变了，后面是不是全部改变？所以我们五蕴就是不要蕴。那不要蕴那个佛就讲破和生，不要让他们和不要让这个五蕴和，这样了解吗？所以那个第四个那个破和生就是破除这个五蕴不要让他们在蕴居，不要蕴居我们就没有来完成那个生的那个因就没有，就不用落入凡尘受苦了。那第五个就是恶心出佛身血，就是我们这个佛世现在凡尘，你嫉妒了你要害他，那个恶心出佛身血那个是外的。内的那佛就讲说我们的自心限量，各位有听过吗？限量。限量就是不经过思索，马上答案都出来，那个叫限量。那我们凡尘在用都是比量，有听过吗？没有。比量就是说我们听到有车子经过，我们说有人，车子一定有人在开嘛，对不对？你没有看到人也没有看到车子你说有人，那个就叫比量。那我们凡尘都会用比量，可是限量是证悟以后，证悟我们真心佛性以后呈现的，不用经过我们想，那个整个呈现，就好像我们照相，整个都已经在相片里面了，整个呈现，那个叫限量。所以限量就是要修正，修正以后才能够到达。不经过思索你就知道，那个都是要有功夫啦。那我们用都是用比量，
那释迦牟尼佛讲第5个那个恶心呐出佛身血，他就是讲我们的自心限量。那我们自心限量现在我们当众生的时候就有什么？我们有8识嘛，对不对？那现在把那个第8的它保留，因为第8呢，它可以回到本来，把第8的保留，前面眼耳鼻舌身意莫那，第8阿赖耶识，这个都知道了知不知道？我们呢这个7识眼识、耳、鼻、舌、身、意、莫那，这个7识，自心限量，我们自心的限量，我们自己的心现在所显现的7识，这个7识身我们呢就把它杀掉，就是不要有了，不要有7识。我们保留我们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第8阿赖耶识就好了，把7识全部杀掉，也就是这一生就是最后生，已经以后没有了，我不再来了，不再到凡尘来了。所以那个恶心出佛身血，就是要有这一种决定的心绝对不贪念凡尘，凡尘不来了。我要把7识身全部呢都杀掉，这样知道吗？所以呢，佛就讲，你能够做到呢内五无间，内五无间，杀父杀母杀阿罗汉，破和而生，恶心出佛身血，那个内五无间，就是呢把爱、贪、习杀掉，无明杀掉。然后自私以及我们凡尘的欲望全部杀掉，然后呢无印不印机，然后我们把这一生的自心限量7识身杀掉，叫做现证，已经到达佛地，已经到达佛地了啦，各位先生。所以我们内心内五无间，这个大卫菩萨问的时候是在问呢，那个忤逆罪，可是释迦牟尼有回答，竟然是修持的法门。这个呢记载在《楞伽经》，所以各位假如说有兴趣的话，可以看，看那个《楞伽经》里面就有这一段，就是内五无间，这样听懂意思吗？懂不懂？有没有听过？这个连外五无间都没听过了，内五无间怎么可能听过？所以我们呢要加把劲，多努力一点一定要自己努力。那么即一忏提，一忏提呢就是没有善根我们要了解这个一忏提。就是呢，那一种起心动念都是恶，都是坏心肠这种人呢，佛就讲是一忏提没有善根，所以我们要了解这个一忏提就害苦自己了，所以我们呢要培养我们自己的善，让这个善能够生根。让善根又可以成熟，善根成熟了，我们就可以遇到藏圣佛法，我们就呢听得进去我们就可以去做，就可以成佛。所以要呢勉励自己，时时刻刻都是要利益众生，就是行善，给众生呢方便。那么六祖呢，跟呢那个印宗讲，说呢高贵德王菩萨呢，那个时候呢在问释迦牟尼佛，说犯四重禁周忤逆罪及一忏提等，当断呢善根佛性否？是不是会断呢这个善根佛性？那么佛呢，释迦牟尼佛回答说，善根有恶，
一则常啊，二则无常。所以各位浅显，它的差别点呢又在哪里？它把善根呢跟佛性啊分开。善根啊跟佛性啊分开。佛性是无二、唯一的、独一的。可是善根啊就有二。它有常有无常。那么佛性呢，非常非无常。我们的佛性啊，它不是常，也不是无常。它不走入啊常，也不走入无常。所以我们佛性啊是绝对。事故啊不断，就是呢这一些犯了很大罪业的他的佛性也是不断。那么名为不二。一则善呢，二则不善。那么佛性啊，非善非不善。我们的佛性呢，也不是善，也不是不善。所以我们了解说，我们应对凡尘的事啊，对众生有利叫善，应对了对众生有害啊叫恶。所以佛性本体啊，它没有善恶。是名不二。运之以戒呀。这个运呢，就是五运。戒呢就是18戒，18戒啊就是我们6根、6尘、6识、36、18，18戒。所以我们了解说，应之以戒啊，凡夫见二。我们看啊，不管是五蕴，不管是6根、6尘、6识呢，我们所看的都是二。凡夫见二，智者了达，其性无二。这个有智慧啊，就进入啊我们的佛性。那进入佛性以后啊，它全部啊都是一呀。说五蕴的相是让我们在凡尘呈现啊众生这个身体。可是呢，我们呢要了解五蕴的性，就是佛性。就是呢一呀，没有二。所以我们了解呢，这个智者了达，其性无二。那我们6根、6尘跟6识啊，36、18戒，那一样呢，我们凡夫见二，看出来呢，都是两边相对待。可是呢，进入到性以后啊，性都是没有形象的，所以没有两边。它是绝对的，这样了解吗？那么无二之性呢？即是佛性。那个无二、唯一的、绝对的，那就是呢我们佛性。所以呢，我们呢修持也是一样，要进入到那个没有相对的，是绝对的那个佛性本体呀。我们要进入到佛性本体，能够呢进入了，我们就可以啊时时刻刻啊在真理世界啊讨生活，就跟佛一样。生活在真理世界。那么印中稳收欢喜合掌言摩胛讲经犹如瓦砾呀。这个摩胛就在讲他自己呀。这个呢印中在讲他自己，说我在讲经呢，就好像那个瓦片呐，砾呢就是小石头啦，就是瓦片小石头。仁者论义呀，犹如真经。现在呢，六祖在讲这个真理呀，就好像真经一样，非常有价值啊。这个是那个印宗他很谦虚呀，他说他在讲经呢，好像瓦砾一样。于是呢，为慧能剃发，是呢把那个慧能的头发把它理光了，验视为师。印宗呢就是要拜六祖为师。那么慧能遂以菩提寺下呢开东山法门，就在呢这个菩提寺下，然后呢开始广收徒弟，然后来教导众生怎么样脱离苦海。那么慧能于东山得法，在无主的那个地方呢得到法，辛苦受尽。受尽辛苦，命是闲思那个命时时刻刻呢都好像要没有了。我们一根头发我们承载整个身体那个头发很快断了。
今日呢，得以使今官僚生离道俗同此一会，就是呢同呢在这个地方积聚在一起研究真理，莫非呢这个累劫之也，就是长时间累积下来的因缘，所以我们要了解到这个前世有修了，前世也修，在前世也修，那个叫累世累世都修集所以我们要了解到，我们的所有修集都在84天中，都累积在我们的那个84天中，在我们现温里面，所以我们要了解到，在凡尘不管行善作恶，所有的呢都在我们现温里面，以后都会再呈现，所以修道呢最重要就是要相信因果，相信了不敢做坏，不敢做坏就没有恶报了，恶的果报就不会呈现，都会行善，行善呢是我们人的根本，本来就是要行善的。那么意思呢，过去生中供养之佛，过去生呢一直在供养之佛，所以各位贤贤，我们要了解到这个供养之佛各位有没有供养之佛？我们会以为就是呢在供桌上我们去供养才算，不是所有众生都是佛我们供养众生就是在供养之佛我们有没有供养过众生有没有那个就是在供养之佛所以我们要了解到假如说我们又不熟识，然后呢他有某一方面困难，然后我们就给他方便，那个就叫供养之佛，这样了解吗？所以我们要了解到，在凡尘众生都是佛了，所以我们对他的所有一切对待我们假如说对他埋怨，就是在谤佛。或许第一次不是讲吗？有没有？我们对众生埋怨就是在谤佛，因为他就是佛，你在诽谤他了，这样了解吗？所以我们就容易进入法性平等。众生都是佛，那佛也是众生，这样就平等了啦，没有那个分别心，就能很容易成就。那我们假如说有分别心就不容易了。或许跟这个老先生生活一段时间呢，听老先生最常讲的一句话，就是讲我们凡尘不是博士这么多嘛，你看哪一个博士成佛了？有没有？有没有博士成佛？有没有？老先生最常讲，博士不是那么多吗？你看哪一个博士成佛了？没有一个博士成佛。为什么呢？知道吗？就是没心他已经当博士了，瞧众生都瞧不起，都在他的底下，他高在上，所以成不了佛了。这样了解吗？所以我们呢，就是心要平等。不管上是总统，下是流浪汉，佛性都一样的，都是平等。没有差别的啦，差别只是在现象。那个现象的差别是他的因缘果报。他能够当总统，就是他历世历代利益众生，众生肯听他的话。他当流浪汉，就是他都不帮助人，所以到后来没有人要帮助他，他就当流浪汉，都是自作自受。自己怎么做，自己怎么去接受。所以我们要了解说，佛性是平等的，外表现象都是因缘果报。那我们在种因的时候就是要累积善因，不能种恶因。对我们这个修道来讲，最基本的。
同这个累劫之缘啦，过去生中呢供养之佛，同种善根啊，都呢共同呢这个善根，所以善根很重要。方使呢得闻如上顿教得法之因，才可以有同种善根，才可以得闻那个顿教的得法之因。所以呢非常呢不容易不容易达到。那么教是先圣所传，这个教顿教法门这个教是先圣呢所传，就是以往已经呢成就的他传下来，不是呢慧能自制，不是呢六祖他自己的智慧去想出来，不是的，是先圣呢这样呢传承下来。那么愿闻先圣教则各令静心，闻了各自持矣。所以呢，我们要听到呢这个先圣的那个教，能够呢让我们都成佛的，各令呢静心就是只要我们清净我们的自心，我们的自信一清净了，我们呢就可以成就，就可以成佛。闻了各自持矣，把我们心中的疑问呢都辞掉。如先代呢圣人无北，这样呢跟呢以往的过去的那个历代的那些祖师都一样，没有这个差别，都已经成就了。那么一众闻法呢欢喜作礼而退，就都很欢喜，然后呢作礼就退下来。各位贤贤，我们还剩下34分钟了，那再讲下去呢，留个下个礼拜。所以剩下来的时间呢，准备给各位发问。不敢问的可以用写的，写上字条传递上来，或许看就答。好，请说。有一位姐姐叫做帮忙，她说齐心起佛，她说齐心不可能是起佛，所以齐心不可能。要拿那个那个麦克风让大家都听到问题。你配稍微等一下。所以这个来源就是那个司空山本净禅师。本净禅师呢依照呢有一个皇帝呢派他去采常春藤的一个人，那是一个大臣他很努力修道，他遇到呢这个本净禅师他就问他这个有关于佛法。那本净禅师很客气说以这个皇宫里面有那个文武百官他们都有在修道，你回去就可以问他们他说既然我都来了能够遇到了，那请你给我回答。他说你要问佛呢，还是要问道？他说佛跟道不一样吗？他说你要问佛的话，即心即佛了；你要问道的话，无心是道。有没有听出巧妙？没有。所以各位贤贤，因为有问到这个问题，所以或者讲，
说释迦牟尼佛呢，叫我们修道啊，不要用心意识。修道哦，不要用心意识，用心意识啊，修不成道。他的心哦，那个释迦牟尼佛讲，心即是记忆、忌讳啊，记合那个记，哦，然后忆啊，就是回忆，然后哦事啊，就是显现，让你知道见之意。它三个都是因缘汇合啊，聚合了。哦，我们的六根对六尘有根有尘，根尘聚合了，才显现我们有心。那我们身体都没有，身体是四大的假合，身体都没有，哪有六根？没有六根啊，就没有六尘，就没有六识，所以心啊就呈现不出来，就没心。无心了就是道。这样了解吗？不用六根，没有六根啊，就没有六尘相对，我们就没有六识，不产生心。那心没有，心都没有了，叫妄尽，妄已经全部都消失了，真显真啊，我们的真啊就显现。了解意思吗？了不了解？哦，心呢就记忆、忌讳，哦，因缘忌讳才有。然后那个意呀，我们用的意，就是呢回忆呀，就是我们以前有经过、有学过，哦，知道，哎，那个意呀，就是属于回忆，一样是很多因缘汇合才有，因缘消失就没有。然后那个事啊，事呢就是现象，让我们知道。那现象让我们知道，又是因缘际会，所以这个属于因缘际会的东西呀，它都不真，它都妄，因为会变化。因缘际会的东西呀，眼聚则生，眼散就灭，都会变化。像之前呢，或许有做过比喻呀，用呢这个，我们呢说这个茶杯很漂亮，我喜欢，喜欢就是心嘛，对不对？啊，这个心呢，就是妄心，为什么？因为要由我们的眼睛看到现象，那个呢，已经是因缘际会，那这个妄心无体，它不像真心呐，它有体。实在的有存在，那这个呢，就是我们呢，喜欢的心呢，会跟着这个它的变化，它会变化，我们不小心把它打破了，已经变化了。那请问呢，我们喜不喜欢？打破了以后啊，喜不喜欢？那喜欢的心跑去哪里？是不是找不回来？再怎么找都找不回来。所以那个叫做妄心啊，无体，随着外境的变化而变化。这样了解意思吗？那我们在凡尘生活，都是用这个心啊，都是用这个妄心，随着外境的变化在变化。所以或者才讲啊，我们男女遇到了那个适婚年龄的时候啊，看对眼了。因缘际会，看对眼了，就很喜欢，对不对？就爱了，然后谈恋爱、结婚，然后结婚以后啊，为了生活各自打拼呐，又各有各的那个生活环境不一样的，他有新的对象，结果外遇了，有没有啊？这个现象还很多，对不对？他们那个时候在谈恋爱的时候啊。不是这个海誓山盟吗？对不对？为什么后来又会有那个外遇的出现？所以你就了解那个心啊，那个是妄心。虽然当时在谈恋爱很真可是
那个真心啊，是建筑在四心上面。哦，那个真心啊，是在生灭心里面会变化。然后我们的真心啊，我们要了解到我们的佛性啊，你有用它，它在；你不用它，它也在，它都在支持着你。它在提供啊你这个动力。你胡思乱想，也是你的真心在提供动力。没有真心佛性啊，就不能胡思乱想。所以我们所有的妄也都是从真出来，叫做从真起妄。而我们修道是要反妄归真，能了解意思吗？我们是反妄归真。好，请说。我想是他刚刚说的是即心不可能即果，他的意思是这样子的。各位都听得到意思吗？说这个即心即佛了。那我们要了解到，我们所有的妄心啊，全部都放下的时候啊，那一个心就是佛，那已经到佛的程度了。我们可以拼除啊，所有的那一些妄的心啊，全部都拼除了。假如说你用这个心啊，就已经是是佛了。所以即心就即佛。所以要了解到，只要有一点妄那个都不算了，它已经全部都没有妄了，那个叫佛。所以那个时候用心佛众生啊，善差别。所以我们要了解到，这个时候的心啊，那个是很真，是真的心。佛也就是这个啦，也就是这个真心。所以那个即心即佛，不要用我们凡尘的心啊来说。我们用凡尘的心太多了啦，千差万别。我们的心啊转得太快，那个都不是了。我们真心不会，我们的真心呢是如如不动。那个如如不动的真如啊，一真一切真，一如一切如，全部呢都是不变的、常住的。那不变常住啊，就是佛。所以即心即佛，那个就是佛，已经是了。一个吗？只有一个问题吗？还是还有？还有一个问题，我们上礼拜在看那个 PPT 他说因为刘老师说咱们2个钟头就可以成佛了，他不可能的事啦，我们2个钟头就可以成佛，绝对不可能的事。大家跟后学，请问你们讲的是？那个可不可能要问自己呀，要问自己呀，可不可能？假如说我们的凡尘的那一种太留恋了，对凡尘的事太在意呀，那绝对是不可能的。那假如说我们凡尘事都能够放得下，都能够时时刻刻呢守住啊自己的不生不灭真心佛性。能够那样的话，那已经够了啦，2个小时就已经太多了，3分钟就可以。所以那个可不可能因为各个根器不同，上等根器啊，所以各位先生，那个禅宗的啊，那个教导人家怎么修道，他怎么表现呢？都是从我们的那个感官的。我们不是有面容吗？你问他道是什么？这样就知道，你看到没有？有没有？有没有？所以禅宗的那个禅师啊，在教导他们弟子啊，不用文字，也不用语言，就用动作了。就是呢，你的眼睛会闭呀，那个水在闭呀。是不是佛性？他说看到那个你很怎样？所以这个有一个呢，那个智贤禅师啊，他也是根器很好，然后他老师呢，在跟他呢这个交往的时候呢，他就跟他讲说，你还没有落入那个胞胎之前，你讲一句话来，我要记你。就是要受记让你成佛。
他竟然找不到一句了，然后就请他老师收。那老师说：“我收是我的啊，你要你自己收啊。”他觉得说没办法回答了，所以就打包行李就回去了。他说：“我以后不修道了，就去整理他的那个田地呀，然后用那个镰刀啊，在割草的时候镰刀去碰到小石头，小石头呢一撞到那个一颗那个石子跌啊，然后石子啊发出声音咚，竟然这一声让他领悟了，说道就是安尼呀，这个就是道，所以他就讲一个句，说一己呀忘所知。一己呀，就忘所知了，他那个能知所知啊，全部都偏除掉，更不加修治，没修啊，已经到位啊，已经到家了。所以他就讲，动容养骨路，动容就是咱的面貌、容貌那个叮当，动容养骨路，在发扬啊。我们那个不生不灭真心佛性一条道路，动容养骨路，不堕消然机。不堕入啊，那个消就是因缘，然就是自然，不堕入因缘，也不堕入自然。我们的佛性啊，不失因缘，不失于自然，都不死。不堕入呢消然机，然后呢声色外威仪。我们的声色都是外威仪，外面的形象啊，那都不关紧要的啦。那个都不关紧要。处处啊无踪迹，你要找你找不到了，没有踪迹。知方达道者，显也上机。所有能够达到这个状态的人啊，都讲这个就是最上的那个根基呀。这样有没有听？听一点啊，这个印象开类。那很费时间呢。有没有浅显要写？因为或许这个好，请说。咱们都相互供养诸佛，那佛是不生气的，不为什么会互相吵架？还有，天地与我并生，万物与我并成。我不伤福心，福有伤我意，何足？所以你问这个问题我们就是要了解到。我们落入凡尘啊，虽然本来是佛，可是呢，我们已经这个迷了，迷昧了，所以才会有一些那个动作出来，那一些动作呢跟真不合啦。可是我们要了解，本性都是佛啦，我们都是佛，所以这个做出来不合呢，那个真理的那一些我们就需要慢慢去改掉，所以呢，我们不要苛求，不要苛求大家的程度，都那么高了，都是到佛的那个程度，给他机会，给他呢，慢的修正。那第二个呢，那个就是我们跟野兽我们要了解到，那个牵涉到假如说，那个野兽你抱一个那个婴儿。抱一个婴儿呢，到那个野兽的身边那个野兽它不会去伤害它，不讲那个野兽很肚子饿的时候了，不讲那个时候，就是你平常的状态之下，你把那个婴儿抱到那个野兽的旁边婴儿会跟野兽玩，野兽不会伤害它，为什么呢？天真，就它的天真那我们为什么人跟那个野兽在一起的时候
不是呢，人要伤害野兽，就是野兽要伤害人，那个就是互相之间有攻击的心，有攻击的心啊，所以野兽因为它也不会起心动念所以你在要攻击它的时候，它已经感受到了，它要保护自己它就要伤害你。所以假如说你是一种光明是一种都没有伤害的那一种心，而且是从骨子里面发挥出来，那野兽它不会伤你。我们就知道那个广清老和尚他就可以降服老虎。他为什么可以降服老虎？到后来那个老虎都去找食物来给。关我们接受的是怎么样不合理的不合理的那个现象，我们都要欢喜心甘愿受。我们只要欢喜心甘愿受，那么这一个障这一个烟线到这个地方就维持了。那假如说我们不欢喜心不甘愿受，我们要了解到还是一样的去处理事情。你把这个这个状况处理完了，因为你不甘愿，所以那个没有了，往后还会再来，还会我们再碰上那个又是不合理的事情又来了，你还要再应对，你一样是一种心态，那就没完没了。所以一定要改变呢，欢喜心甘愿受。就是可能以前我不合理去对待人家，现在人家才不合理来对待我。那我一改变心态了以后，欢喜心甘愿受，那个业就了。从此陌生人他走他的路，你过你的桥，都不相关的。所以我们要了解，我们在处理现象的时候那个心很重要。看我们抱着什么心我们大部分不合理都不甘愿他不甘愿的心表示这个业没有了，还在。你处理都是多余的。在处理之后我们又会造业。所以呢，一定要相信因果。我们呢就已经自己不造因了，然后呢，所有的这个行善，我们也或者都强调不要记在脑海。它就会进入我们性分，我们记在脑海会变成福报。还有吗？人死了，灵性呢从门宫而出师魂邪以后呢，出生呢供佛降相。还是呢7天神。这个问的就是我们呢这个修持了以后那个从泥丸就是我们这头顶泥丸宫我们了解我们那个灵魂出窍假如说没有求道人他能够出窍都是从泥丸宫。那从泥丸宫出去是人死了以后，灵性从泥丸宫出去他就有资格当7天神仙那个王爷妈祖那个呢这个三神土地公三神都有那一个资格去当。那他的期限就看他行持的那个内容他呢是行善很多很大那他的那个期限就会很长，地位就会比较高。那要说是比较普通一般，那一样会比较低比较短。那假如说又来完成当人当了那个供佛降相那个都可以因为那个等于是在管理众生。所以呢，当那个非常大的官一样跟7天神仙是一样的，都是在管理众人。
有吗？我们还有10分钟，好，请说。只想说一个题外话哈，我们有一个前在问，说他妈妈哦吃素，他的祖先哦，他要跟他拜那个素的哈，结果风华都归了，公的让他开馆。这个很有意思啦，因为我们要了解到，我们只要说不执啊，不执着，不固执啊，我们不会当鬼。不固执啊，就不会当鬼。所以当鬼啊会固执。所以这一种现象呢，我们就是要了解，我们要有智慧，要有智慧啊，来辨别。我们假如说拜一些生灵的东西啊，增加他的罪业啊，那他在地府受苦啊，会越苦。他自己本身不知道，只要享受那么一阵子那个气味啊，要受很多苦呢。就像我们众生一样，我们众生有时候也是为了一点爱然后受苦一生，都是这样。所以我们这个做子女的要有智慧，你免跋杯啊，问家己，我当主宰，我让你过好日子，更进一步啊，可以把他们超拔，让你离开地府啊，更好了所以我们要了解到，不要这个父母亲都已经不明理了，我们还增加他的罪业。那些生灵一定去找他，你拜他，他去找他，他找他不是增加他罪业吗？我们这个孝，你就要真的孝顺，要父母亲脱离地狱的苦。不要再附和了，你附和他的话，增加他罪业嘛，他越苦啊。对啊，问出来都很好，我们都可以有答案。我们人有主宰。还有吗？还剩下7分钟而已好，请说。我就想说若是你有没有道场的理念有的不同的话还是为某些人数上的一面，结果什么？各代人把道场分割起来，要有没有算上过河而生？那个是外的破河而生，本来是合在一起修道，你把它弄开的那个是外，不是内。内的破河而生是五蕴不要运气呀，那个是算外，那个头脑够笨的。为什么？真心佛性不追求啊！你去追求人家那个外相干嘛？对不对？够笨的。成天做不追啊，去追那个干嘛？对啊，问出来都很好我们都可以解开啊。追求我们呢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才是重要的那个是回光返照我们呢把自己的真心都收回来不要外放就众生收回来都是这个圣贤仙佛我们把真心收回来，不关外面的事外面是有外面的因缘我们不要去主宰。好，请说。那我们妈想要问的。好啊，请说。他要问那个红白的一辈人长这一句话。那个怀就是那个地名，像我们说台南一个地名你一直走你说你走，然后走到那个嘉义，走到台中，一个地名
你看到那个地名啊，它有一个怀，你就停止，停在那里。你遇到会，就藏在那个四会，也是一个地名。你遇到会啊，就藏在那里，就居住在那个地方，那是那个意思啦。那个是给他说我要去哪里，给他一个方向。你位遐去，你若看到迄个地名，有一怀，你就停止啊。即摆看到有火，你就待遐，是这样的。不是在写吗？我以为说写好了，说剩5分尔嘞，一句我所知。这样好的，你写第二句，我写第一句。你写第一句，我写第二句。对，一句忘所知。更不加修饰，一句忘所知，更不加修饰。然后，动容养骨路，动，容貌的容，养花养的养，古路，古时候的道路，对，动容养骨路，不动，堕落的堕。不堕消染机，因为罪堕消息的消，染自然的染，机缘的机，不堕消染机。然后第5句，这个处处无踪迹。声色外微，踪，踪迹，对，声色外微，不是声音的声，外。微语，的微，声色外微。然后知方达道者，第7，知方达道者，不是这个知，那个言在一个者，方向的方，达道。达道者，道这个道，达道者，闲言上经，闲这个闲，言语言的言，闲言上经。这样，还1分钟，还有没有要问的？好，请说。这里有一段话说：“看似守戒，若逆罪及异常体，像这犯这么重的罪，会堕入阿鼻地狱。”那这里又说不断。这是肯定众生都能成佛。好，等一下。好，因为各位浅显，我们的佛性不生不灭，那我们所做的善恶啊，它都有果报。那我们造了很大的罪业果报，我们要去接受，接受以后啊就没了，又恢复到原来了。
只要你接受果报以后啊，就恢复到原来。啊，所以我们要了解佛性啊，它不会消失掉，不会灭掉，它都在，佛性都在。那我们造了怎么恶啊？就是要去接受那一些果报。那果报很苦啊，你接受了以后，等于说你造的恶跟你接受很苦的果报两相已经抵消了，你回来就是自由身，你就可以再修正，可以成佛，你可以累积善。所以我们要了解佛性啊，不生不灭啦，它不会灭。所以佛性是永远在的。那我们行善行恶啊，都要去接受行善呢，我们接受福报；行恶啊，恶报，都是要接受果报。那我们现在殊胜因缘，行善不要记得，不要接受福报。我要呢成仙做佛，我要坐在公桌上。坐在公桌上啊，就是要有德啦。你要深植德本。那个德啊，我们要种植在我们80田中。我们80田中都有德了，才可以坐在公桌上。所以天上无功德神，天上没有功德，你就不能当天上的神。超过1分钟了，我们下课。各位点老师、各位讲师、各位坛主，大家好。不学占到天师德，老前大德，以及感谢呢各位前贤给佛学机会学讲。然后我们呢3个礼拜最后有讲一首这个句语，各位都还记得吗？有没有抄下来呢？了不了解意思啊？不要解说啊！或许呢，把那个3个礼拜因为已经离下课只有5分钟了，所以比较匆匆忙。那我们呢，把那个里面的含义那个呢是智贤禅师的悟道记，领悟道的记，智慧的智，然后呢贤一个门，底下一个木，智贤禅师。那智贤禅师的师父呢？是灵佑和尚。灵佑和尚呢，因为看到智贤的根器很好，所以要激发他的那个本性的妙智慧所以就跟他讲说，你还没有这个出胞胎还不分别东西南北的时候讲一句来。那个呢，智贤禅师听到以后就把以往所学的这个讲述了。可是呢，有和尚呢都讲说不是，不是那个意思。到后来这个智贤禅师呢就请师父灵佑和尚来讲。那灵佑和尚说：“我讲是我的事跟你无关，你要讲你本身的，还没有出胞胎的时候，那个状态，所以他就呢，没办法回答呢，就收拾行李就离开他这个修道的这个地方，学到了这地方呢，他说已经没办法了，所以他就离开，就回去。那回去以后，我们上次有讲，就是因为在吃那个杂草，那个镰刀就是呢，这个喷到呢，一个小石头，然后去打到呢一颗籽，就发出那个声音结果他就在这一种状态，我们呢把他这一种状态，稍微呢跟各位分析。就是呢，他的师父灵佑和尚，教他呢，这个还没有出胞胎之前讲一句就是要他呢这个万念都放下，不要到凡尘来所学的来讲，那个没有用，那个都是因缘际会呈现的，都虚幻不实在。
那还没有出胞胎呢，那个就是本来的本分的，所以他在那个万年放下的时候啊，那个经过实际的去运作，结果他把所有学的那一些都全部烧掉，他说这个没有用，对我没有帮助，所以他就已经放空了那个心态。那接着呢，他在那一种那个除杂草的时候啊，听到那个石子一打到那个声音出来，小石头打到石子的那个声音啊，就是因为这个声音促成他领悟了，所以才讲这个句。他说呢，这个一击就忘手知啊，这个一打击以后就忘掉能知，那个能知的我相没有，所知的成相没有，所以就全部呢当下。我们前面有讲说，见性之人言下悉见，那个就是言下的状态。那个言下，那个状态呢，就是我们了解说，凡尘的万象跟万事都是因缘际会，缘际则生缘散就灭，所以都虚幻不实在。所以呢，在那个全部呢，把那一些生灭的全部都放下了，放下了以后再剩下来的就是我们还没有出胞胎之前的状态，所以那个没有能知也没有所知，已经回到了我们的真心了。所以问说即心即佛，我们说不可能即心即佛啊，因为我们是把凡尘在用的心那一些世心、生灭的心当成心。可是呢，即心即佛的心就是这一个万年都放下了，没有虚妄的那个心了，没有全部呢把那一些虚幻不实在都放下。放下以后那个听到的那个当下那一种灵明很奥妙的状态之下就是这个这个就是我的本来面目所以那个时候就是领悟了，悟到寂，所以才讲这个寂领悟这样各位了解意思吗？就是借着外缘借着外缘那一些呢在工作都是外缘，然后呢那个小石头打到那个石子发出的声音这个外缘呈现的说就是就是这个所以他就回去赶快沐浴洗澡沐浴换新的衣服，然后朝着那个灵佑和尚的那个方向他就会拜。他说假如那个时候师父跟我说，那绝对没有今天领悟的状态，就是因为不跟我说，才逼得我自己去体会，然后自己体会出来以后那个很亲切就是这个了我们万年都放下了，放下，什么都放下了，那个放不下的那一个没有能守，没有能知，没有所知，所以一击就忘所知了。所以那个讲就是已经到达了，到家了，到目的了。所以他讲，更不假修持，不要再修了，已经到了到达佛性本体了更不假修持。这样了解意思吗？知不知道？还有一点深所以就是要了解到，我们在凡尘的生活看到的万象以及万事，全部呢都是因缘际会，缘际则生，缘散就灭，都虚幻不实在。不要在不实在的那个现象之中我们住相，我们住相了烦恼就产生了不要住相。所以呢，我们就在那一种全部万年都能够放下了，我们那个本性呈现的时候
我们就守住这个本体，我们不生不灭的那个佛性本体，我们能够守住了，能够呢按照这个佛性本体发挥出来的般若妙智慧来应对完成的万事万物，这样就不造业。不造业我们不受苦了，解脱了，就要自己努力的啦。所以那个那个悟道那个智贤禅师的悟道记前面两句就是这个意思。然后第3句呢，就是动容扬补入。动容就是我们这个容就是容貌，那我们容貌一动，历代的那个禅师他就用那个眼睛或是眉毛或是嘴巴，用这个来表示道。问他呢什么是道，然后他的眼睛瞪着你看，那个就是道。了解意思吗？了不了解？谁瞪着眼睛是谁？我们不住相的是谁瞪着眼睛？是不是不生不灭的佛性？所以那个什么是道，就是用这样来表示用眼睛瞪着你看，或是呢，他用有表情的把那个眉毛竖起来，竖起来以后就是这样，这个就是道。了解意思了吗？就是我们容貌会动。那个会动的就是我们佛性在指挥啦。那我们住相就见不到，住在形象，形象呢，我们人都是有那个美丑我们喜欢看不喜欢看的都有，住在形象就见不到了，不住形象，见到呢就是不生不灭的佛性，所以动容已经呢我们容貌在动。然后发扬补入就是呢我们要发扬，我们回到我们那个无极理天的这一条道路，就是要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回去所以我们要发扬这条回去的道路，动容扬补入，这样了解吗？第4句呢，不堕呢消然机，不堕就是不堕入。消呢就是因缘因为消有这个彼此消长像我们白天一直过去晚上就来了然后晚上呢一直过去白天就来了彼此消长，所以我们不堕入那个因缘，那消就是因缘，然呢就是自然，不堕入因缘跟自然。所以我们要了解我们的佛性它是超出因缘跟自然。各位浅显，那个黑板在抄的，我们等一下再抄。现在在解说你不听等一下那个在抄的，我们等一下抄还在等一下还在。可是这个讲解的你现在没有听，等一下就过去了。走呢也不知道意思，然后抄这个以后我们就丧失了了解意思的机会。那意思重要知道意思重要，我们才能够有下手的地方。所以那个等一下抄没关系，黑板都在。我们只要拜托他不要擦掉下课都还在，对不对？所以不要急着抄，我们现在要急着听。不堕呢消然机，就是不堕入因缘跟自然。我们要了解说我们的佛性本体它不属于因缘，也不属于自然。因缘呢都是有因有缘混合才呈现的，佛性不是这样。然后自然有自然的轨道，那佛性也不是这样，所以它很这个超然的超出呢相对待。所以呢我们不堕入，我们呢生活之中连我们的念头也不堕入因缘自然，
那自然而然都是我们佛性本体生发。那佛性本体生发就是般若妙智慧。那个般若妙智慧是从佛性本体出来。佛学第一次就讲，说我们凡心不放下，般若不会发生。一定要凡心都放下，凡尘的心都没有了，般若才有。般若是我们佛性本体生发。所以呢，般若妙智慧称为理智的智。然后我们的那个佛性本体就是理跟智能够合一理智一如。所以我们了解呢，我们要先有智慧。那要智慧之前我们要用方法把佛性启发。启发以后呢，让我们久一点的时间在佛性本体，然后呢，般若妙智慧就有。那有了以后我们从般若妙智慧来帮助我们了解真理。那真理了解了，跟我们这个佛性本体它可以理智一如合成为一那我们开始呢，可以先把它分开。说呢，先呢这个智慧重要。有智了，我们就可以进入那个理跟智一如。所以我们了解说，我们的佛性本体不随言也不随自然。所以我们不堕入萧然之。这个第4句。那么第5句次次无踪迹，就是呢，我们要找我们佛性本体不管你到哪里去找都找不到。找不到呢，我们佛性本体，因为佛性本体没有形象，所以找不到。次次呢都没有踪迹没得看没有办法呢看到这个我们佛性的踪迹没有办法看到。那么声色第6句呢，声色外微，就是呢听到了声音，看到了形象那个色就是形象。我们听到了声音，看到了形象那个都是在外面，外面的威仪不适于佛性本体所以我们了解说声色外威仪不适于佛性本体。然后呢第7句，知方达道者显演上上机。我们呢所有知方就是呢东西南北东南西南东北西北知方各个地方。达道者他已经领悟真理，领悟到道了显演全部呢都说第8句显演上上机，全部都在讲这个就是最上圣的法门上等的根器能够了解的。了解意思吗？知不知道？深不深呢？或许都讲过了，我们不了解就有一点深了，了解了以后就不会精切所以呢就是要用心。所以我们借着那个古时候的这一些修道者，他悟道的方法以及他的经过，我们来了解，然后我们可以学，可以效法。这个呢是智贤禅师的悟道记。那或许呢就拜托呢我们那个超子讲师又抄了一首那个张轴那个轴秀才悟道记因为这个从文字就比较容易了解它的意思轴秀才跟这个智贤禅师他们同辈分时间呢大概在西元800年左右，都是呢六祖的后代六祖的那个徒孙就是从六祖顿教法门出来的那到呢智贤禅师呢跟这个轴秀才，他们大概都是第6世，已经经过第6代一代的一代这样一直传下来，已经大概在第6代所以我们了解说，我们借着那个古时候这一些修禅宗的人的那个领悟那个方式各位现在就可以
是要现在抄呢，还是下课再抄？下课抄哦，对，这样才好啦。为什么？专心哦，专心听讲哦。所以我们了解这个哦，周秀才啊，哦，就是拜的那个十双禅师哦。所以我们了解那个十双禅师呢，就是周秀才的老师啦。那么他领悟了以后啊，他就讲说哦，光明急照啊，遍河沙，凡圣呢，寒林啊，共一家。一念不生呢，前体现；六根才动啊，被影遮。哦，然后呢，这个哦，欲断烦恼啊，从真变；去向真如啊，意识显。然后呢，随顺誓言啊，就无挂碍。哦，最后呢，生死涅槃啊，等空花。念的对不对？有没有错啊？没有哈，然后学呢来解说它的意思。哦，这个光明啊，本来是要在呢那个急躁之后的，可是他因为当秀才，文章呢他很会写，所以把那个光明啊挪到前面来。哦，那个急啊，就是我们佛性本体，不变之体呀，曰急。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啊，它不变。不变之体叫做急，然后随缘之用啊叫做照。随缘之用，佛性啊随着缘来应用哦，叫做照。所以呢，我们要了解到一照了就光明了啊，所以光明放在前面啊，是不是有一点说按来斗病急照照坑在后边，光明啊可以讨前。这个就是秀才的他的那个文思啊，他能够把那个运啊，做得很好，所以就光明急照，遍河沙。所以呢，我们要了解说，我们这个佛性本体呀，它本身啊发出光明，而且释迦牟尼佛形容说，我们佛性的那个光明啊，有100千个日夜。我们一个日夜就已经很亮了，对不对？我们那个佛性的光明啊，有100千个日夜，你看多么亮。可是我们现在都黑暗了，都没有光明，所以我们呢要除掉凡尘的所有生命，所有这些虚幻不实在的，我们呢都把它放下。让我们自己佛性本体产生光明，光明啊，一照了以后，遍那个遍呢就是充满，河沙一粒沙一个佛世界啦，然后遍整个无量无边的佛世界，所以叫遍河沙，这样了解意思吗？一粒沙一个佛世界。然后呢，所有的佛河沙呢，就是所有虚空的佛世界呀，全部都我们那佛性的光明啊，都遍照。所以叫光明急照啊，遍河沙。这样了解意思吗？说得很棒非常的好竟然我们那个佛性本体呀，可以发出光明。然后呢，照遍整个佛世界，非常多的佛世界都全部照遍，所以叫遍河沙。然后凡圣寒灵共讲，凡人跟圣人啊，就是我们凡夫呢，跟佛菩萨，寒灵含着这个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啊，共一家。全部都一样的全部呢融入一体，到达无极啊，一体。所以凡圣呢寒灵啊，一家全部啊合在一起。那一念不生，只要我们能够呢万念放下，一念都生，全体呀佛性全体都呈现全体现。所以或许在讲那个万念放下，一念不生啊，都有根据啊，非常多的这一些呢
领悟者啊，之前的修道者啊，都跟我们讲，我们要有成就啊，一定要一念不生。各位有没有试验看看啊？让我们一念不生，有没有？容不容易？所以我们要了解说，这个他刚是我的呀，头脑是我的，我不生念就不生啊。有没有这样想啊？可能会试试看啊，就努力呀，在空闲的时候啊，你就试着看看，一念都不要让它产生，不要起心动念，看了我们能够支撑啊多久的时间，看看可不可以24秒，可以的话24分，再可以的话我们再增加1个小时，1个小时啊都不要起心动念。有没有那个勇气啊？想试试看？有没有？我们只要一念不生啊，全体的佛性啊，都呈现。我们整个啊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呀，都呈现。我们佛性本体呀是如如不动的。之前啊我们有讲过借着那个照相机的原理呀，有没有听进去呀？有没有？就是我们在照相的时候啊，那个按快门啊，不能动到镜头，动到镜头的时候啊，照出来影像模糊。所以我们呐，那个佛性也一样因为如如不动，所以我们从眼睛照出来形象啊，寥寥分明啊，都没有模糊了。那假如说佛性是局限在玄关的话，那我们玄关整个都在动啊，那整个影像都模糊了啊，我们看没有嘛，对不对？就可以体会说原来佛性是如如不动。所以我们要了解，我们如如不动的真心佛性啊，是充塞整个宇宙虚空，超出呢太阳系啊，我们认知的太阳系啊还不宽广，是在宇宙的一个角度，它还有更宽广的佛世界，像说呢这个西方极乐世界啊，就不在太阳系里面。东方的那个阿次佛世界啊，也不在我们呢太阳系里面，所以很多佛世界啊，全部超出非常宽广那南方呢就是宝生佛，我们要了解到这一些呢都不在太阳系里面，那我们的佛性啊，竟然充满整个宇宙虚空超出呢太阳系。这么宽广，要知道我们的心啊，即心即佛的心啊，这么大，大不大？非常大。所以不是我们日常用的那心啊，那个心不会成佛的。一定要这个心，没有妄念的，都是真心的心，这个心就是佛了。它充塞呢整个宇宙虚空。所以呢，我们了解真理以后，要不要再跟人家计较？要不要？这么宽广的心，我们来计较那么一小小点的事情啊，划不来的，对不对？所以我们要认识真理，说原来我们佛性这么奥妙，这么宽广，可是呢，我们都没有把它认识启发。现在呢，我们研究了，是要认识我们佛性本体。我们求到了，上天已经认定了，你有成佛的资格。所以我们要努力修啊，使自己成佛。成佛了以后啊，可以千百亿化身。我们要到哪个佛世界啊，就可以去啊。要不要到沙佛世界来度化众生，我们也可以发愿。各位成佛了以后啊，愿不愿意再来娑婆世界？愿力都很大要来做什么啊？
要来享受。是呢，我们已经成佛了，然后呢，看到娑婆世界啊，还有很多呢苦难的众生呢，在苦海里面沉溺，那我们呢也一样的度他，使他也成佛，也可以脱离这个苦海。所以我们在这个时期大开普渡的时候啊，赶快引进有缘人，我们周边的亲朋好友，只要他还没有求道，我们要想尽办法去度他求道，绝对不骗人的，可以成就的。或许都讲民国63年那个时候，或许到南部来开法会来带班来参加法会，然后呢看到我们南部的前贤年纪很大的，他们都没有念书了，不认识字，可是很努力在厨房在这个挑菜然后烧火煮饭然后炒菜都忙得很高兴那个脸上都挂着笑。他就问他们说你们怎么肯这个牺牲奉献这个为大家服务他说我们已经年岁这么大了，那从来也没有看过一口气不来，竟然可以生卵如美。他说从来没有看过。各位有看过吗？有没有看过死人死人是硬邦邦还是软绵绵呢？看到道经的话就是软绵绵的看到没有求道呢，就是硬邦邦。所以这么明显的效验给我们看，所以告诉我们，我们所求的道绝对是真，不骗人的。然后只要肯努力修可以成佛的。有没有信心成佛我们了解性理心法，明心见性了以后就可以因为呢，历代的仙佛都是从心性修成，没有从事相、事情形象修不成的，那个都是帮助我们了业的。我们业障六道轮回太久，业障很多，所以呢，帮助我们把那一些业障能够了掉，了掉了以后没有障碍，我们就容易进入真理世界。所以各位贤贤，当你这个有空闲的时候把那个经书一摊开了，会不会打瞌睡会不会？很多贤贤我都跟后学说，就奇怪看别的书还可以只要是经书一打开了，这个眼睛就很涩，然后很想睡各位知道原因吗？知不知道？就是障碍，我们的障碍。所以一些冤亲他要来讨债，最好你都不要修道，你住在凡尘早晚都可以遇到你，早晚一定能讨得到这个债务假如说你一回天了那我要向谁要所以你最好不要看经书你看了你就回天去了，我要不到债了，所以他不让你看，就让你昏欲睡。所以经书不看都很好，精神很好，一看了就打瞌睡了。所以我们要了解我们自己要累积要行善，累积那个善，让你这个善能够生根。善根呢要让它成熟善根成熟了，才可以遇到上乘佛法。遇到上乘佛法的时候我们才坐得住。各位前贤坐得住吗？可不可以坐得住表示我们的根系都还不错，还可以坐得住。
这个心理心法呢，本来就是很深色的。你做住呢，就是有心追求，然后善根啊，也够，那也接近成熟，所以对上根佛法都能够去体会进入。所以呢，我们又回到了这个张周秀才的这个悟道记。说只要我们都一念不生啊，全部的佛性本体啊呈现，一念不生啊全体现，然后呢六根才动啊被云遮啊，这个六根就是我们，说说看，因为第一次的时候我们都会这个。把那个六根六尘啊，都混在一起，所以呢，我们要加深印象。六根呢，就是我们眼耳鼻舌身意，我们呢只要六根啊一动了，然后我们的佛性啊就不见，所以呢，佛性啊就被云遮了。因为啊那个佛性本体啊，就好像太阳，那个光明啊，非常的强。那我们六根动呢，这个中间就有乌云啦，那个我们妙智慧在上面啊，我们人在下面，被乌云啊遮住了，所以啊，没有妙智慧，然后佛性也不呈现的，这样了解意思吗？所以我们六根啊，就不要动，不要起心动念，我们六根呢就对六尘。产生六识，那个心啊都是生灭，生灭的心，我们认识的心啊都是生灭，生灭不要用，假的，不真不要用，我们用的很习惯了，对不对？那现在呢，慢慢的把它转移，说不要用六根，用我们的正念，正念知道吗？什么叫正念？什么叫正念？我无是唔怕讲，没有念头了。我们都没有念头的时候啊，叫做正念。正念呢，就是没有念头；有念头呢，就叫邪念、妄念。都已经呢跟身体啊不符合了。所以我们呢，正念呢就是没有念头。全部都没有念头啊，就是正念。正念的时候啊，可以发出呢佛知佛见，佛的知见啊，就可以整个呈现，就是佛的知见。我们每一位呢都是佛，那佛的知见，佛就在我们身上，可以发出呢佛的知见。那我们用六根呢，都是众生的知见。那我们呢用了很久了，很习惯了，现在呢要改过来，发出呢佛的知见，从本性呢发出来，就是佛的知见。所以呢六根啊不要动，六根才动啊，就被云遮了，就不见佛性了。然后呢断除烦恼，从真变。那个张周秀才呢，他就讲。说我们呢，要断除烦恼，这个烦恼啊，我们就是要了解到，从我们的佛性本体啊生发出来，从佛性本体啊，我们的念头啊，全部都是从佛性本体生发，因为佛性本体呀，才能够生发念头，不是佛性本体的话，没办法产生念头。所以呢，那个生发念头啊，就是佛性本体。那我们呢，就是呢，要来断除烦恼，就是呢，不认识这个真理，以为呢，所有一个实在的那个体呀是烦恼。那我们从真理的角度来看，我们生发的那个念头里面，让我们烦恼。能生发那个念头啊，那个佛性本体，我们了解啊，就已经菩提了。所以六祖就讲，烦恼啊即是菩提。是站在我们能够生发的那个角度来说，
我们生发念头那个角度，所以呢，我们生发出来的一些这个事项，然后呢，让我们烦恼，那我们要把它断掉，这样呢就重增病，又呢增加一重病，病又增加了，就是增加呢念头越多了，我们又要呢生念头来断，对不对？断烦恼要不要生念头来断啊？要不要？要不要？对呀，要生念头才会断掉前面烦恼，所以这样呢就重增病了，又增加呢一重的病。所以呢要了解说烦恼即是菩提。那在这边呢，或许呢是到这个提起说，假如我们进入烦恼的内容，已经在烦恼了，那个烦恼不是菩提那个烦恼是恶法，善恶那个恶恶法，它会害我们造业，然后呢使我们受苦，这样了解吗？不要进入烦恼的内容，烦恼的内容那个不是菩提，而是能够生发烦恼的那个才是菩提，这样可以互变的吗？可不可以？有没有信心啊？你看这细声，有啦，试看卖啦，就是还没有把握了所以我们就是要了解说从真理的角度来认识烦恼那个生发烦恼的，就是佛性本体，就是菩提了，我们呢不要呢再增加念头来说要断烦恼，所以呢断除烦恼重增病，这样了解意思了吗？怎么那么小声呢？没有信心嘛？接着呢去向那个去就是往，往呢往我们要往真如的那个方向，那个目标，去向真如意是邪。为什么呢？周秀才会这样讲，因为我们本身本体现在就已经在真如了，那已经在了，我们还要再去向真如，这样了解意思吗？了不了解？我们已经是了当下，当下呢，就是像那个石头打到那个直直的那个声音，咚，当下就是真如感，就是佛性本体感，已经是了，不要再呢去向，不要再去向真如，这样了解吗？所以呢，这个周秀才会讲说去向真如意是邪，已经本来正了，被我们呢又增加了以后就是头上又安一个头，是不是多了？所以本来是正，被我们一做了就变不正的歪的，所以意是邪然后呢随顺誓言，这个很重要，我们随顺的完成完成的一些因缘，我们随顺的誓言就可以无挂碍。随顺誓言，各位浅浅要随顺不是要攀缘攀缘跟顺缘各位可以分得清吗？可不可以？我们心里面有一个目标，希望对方达到，那个就叫攀缘，这样了解吗？我们希望他呢按照我们的意识来做，那个叫攀缘。那攀缘的话没完没了，所以要随顺随顺的这个誓言就无挂碍。可是我们呢因为那个攀缘习惯了，都会不知不觉走入那个攀缘，攀缘呢就有挂碍。所以呢，我们呢这个修道不可以养宠物了。各位有养宠物吗？猫狗
不能养的哦，修道人不能养宠物，要专心啊，专心修道，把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本体啊修正出来，这个才是目标。那个宠物啊会使我们分心，而且啊那个叫攀恋，以后呢你还要再转世来度它。你只要养了宠物啊，你就要照顾它，你要再来度它。它假如说还没有转世当人啊，那你还要再等。所以呢，这个释迦牟尼佛呢，就把我们呢，这个身外物啊，拼除的一干二净。要呢，我们努力的朝不生不灭的那个佛性本体呀来修持，这样呢一定成佛了，就是很专注。那身外物啊，会使我们分心，我们心啊，就会分散。那心一分散啊，不容易集中，所以效果就不容易呈现。所以呢，我们了解说，原来修道就是要专心，专一就可以成了。知得一呢，就是万事毕。所以我们呢，要专心修道，完成呢最好的、最重要的，就是我们呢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啊。所以使它能够有主宰的力量，可以主宰我们身心。这个就是重要，我们努力的目标方向。所以可以主宰自己的身心吗？可不可以？都可以的。自己的身在做什么，自己的心在想什么，都可以自己主宰，可不可以？可以的程度很高的那个可以彻底的指挥身心啊，那个是啊，然后已经可以摒除尘垢，凡尘的污垢都可以摒除了，已经进入很理想的状态。所以我们要了解到，这个都是要自己本身努力的所以随顺誓言无挂碍，生死涅槃涅槃本空华那个涅槃生死跟生死涅槃，我们了解它是互相对待的，因为我们有生死，所以才要涅槃追求涅槃。涅槃呢就是不生不灭那生死啊就是生灭。所以我们了解说，因为有生灭，我们才追求不生不灭。那假如说我们已经回到了那个真心啊，那个刚才我们讲那个一即忘所知啊，那一种状态，那个真心状态，生死跟涅槃都不要的生死涅槃等就是平等了。空华，空中的花，空中的花知道吗？有没有看过？各位先生有没有看过空中的花？有没有啊？所以我们了解到这个释迦牟尼佛讲经呢最喜欢引用的就是空华，空中的花。那我们要见到这个空中的花，或许有试验过了，就是蹲下来，蹲在地上5分钟，然后快速的站起来，你就可以看到空华。现在的意思了吗？就是那个啦，那个明明没有，可是我看到我们台湾话就讲满地钻金条，被杀得挂掉，就是那个啦所以我们了解那个就是空华，空中的花所以生死涅槃都是空中的花虚幻不实在的，实在的就是我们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所
所以呢，这个是这个张轴轴秀才的悟道记啊，这样了解意思吗？了不了解？那我们呢就这个开始讲这个《六祖坛经》第二品，对不对？这个般若，般若品第二。般若就是我们的本性所具备的那个妙智慧，妙智慧般若。本来呢这个5867果因转那个是在后面比较后面，我们六祖坛经的比较后面。可是呢，要为了使大家能够进一步的马上就能够进入状况修道。所以呢，我们把它提前来说，好不好？好。说5867果因转58，1、2、3是5的5，8，5867果因转，果因果的因因果的那两个字果因，因果果因5867果因转。我们从这一句话里面我们可以来先知道我们怎么修。那个5就是我们的眼、耳、鼻、舌、身5个。8呢就是阿赖耶识。那个这个5867就是我们的八识。八识知道吗？眼识、耳识、鼻识、舌识、身识、意识，末那识呢，阿赖耶识，八识，知道吗？都有学过吗？有可能都有学过，只是我们没有把它记下，都呢了解，只是不透彻而已。所以呢，我们了解说5就是前面的眼、耳、鼻、舌、身5个，然后8呢就是阿赖耶识，那6呢就是意识，7呢就是末那识，那5、8呢就属于果，6、7就属于因，果因转。这样了解了吗？了解以后再来解说它的内容。5867果因转，5跟8呢是果，那我们呢下手的地方这个果转不动了。比如说我们现在坐这边，他说呢要到这个车站买票，我们这边呢算因地，然后呢要到车站的地方是果地那你现在在因地买不到车票，一定呢要走到车站去才可以买到车票。所以那个5、8是果，6、7是因，所以我们呢下手的地方要从因下手，就是要从第6、第7，这2个呢下手。那因为我们要把这个八识转成4智，4个智慧第6呢那个意识要把它转成妙观察智。第6个意识我们不用，我们用妙观察智。那第7呢那个末那识我们也不用，把它转成平等性智。那前面的眼、耳、鼻、舌、身就转成成所作智。那第8的那个阿赖耶识转成大圆镜智，就是八识转成4个智慧。因为识我们了解是生灭的，然后智不生不灭。那我们呢，把我们八识这个生灭的转成不生不灭的4智。第一呢，先从那个意就是我们生活之中最时常用的那个意，我们意呢不要用我们用妙观察智。那六祖呢就讲说妙观察智见非功，见道呢非有为功用，
那既然是非有为，就是无为，那无为就是佛性本体。所以妙观察智啊，就可以见到佛性本体。妙观察智，所以又叫做始觉智，开始觉悟的智慧，开始觉悟的始觉智啊。然后我们来关照佛性本体，叫做本觉理，本觉就是佛性本体，它实以离体的离。那我们用始觉智啊来关照本觉理，然后何以大觉而成究竟觉？究竟觉就是佛口味那大觉就是我们那个佛性已经充塞整个宇宙虚空。所以我们从这个妙观察智入手，这样各位会了吗？从妙观察智就是不要用智慧，用我们不要用我们的意识那个第六个意识，我们用意识呢，都是我们直观很强的，那个自我意识，那个是实以生灭的，那我们不要用，我们用妙观察，就是呢来观察凡尘的所有现象，所有事情。都是因缘际会才呈现，缘际则生缘散就灭，都呢不实在，虚幻不实在，这个叫做妙观察智。那我们有这个智慧了，知道凡尘的万象万事都是假的，那既然都是假的，我们就不住相，就已经呢可以离相。一离相了以后就可以进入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了。我们之所以没办法进入就是住相。各位住不住相住不住相？看到好的形象喜不喜欢看喜欢看看到不好的赶快避开，对不对？所以这个呢都是我们的习惯性。那佛性里面没有了，没有这一些喜欢讨厌的，所以没有分别心。我们的佛性里面没有分别心，所以我们就是要努力从真理来了解说为什么可以没有分别心。就是因为走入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所以可以没有分别心。只要到达没有分别心就成佛了。那我们要入手就是要关照凡尘的万象万事怎么来的，怎么形成的，都是因缘际会，缘际则生缘散就灭，这一些都虚幻实在。那我们在虚幻实在的形象上面不要住，不是说把它灭掉，不用灭，只要不住就可以，不住相就可以。我们一离相了，我们就可以走入佛性本体，就离相。所以我们了解说还是要自己努力所以呢，从第六个意识转成妙观察智。这样知道了吗？然后呢，我们把那个第七呢那个末那识叫做意根，第六是意识，那第七就是意根，意的根本就是第七所以我们只要皱起眉头在想，那个都是在用第七识各位有没有？皱起眉头在想事情的时候，有没有？那个时候我们已经用到第七识，就是很深沉的，恒审思量，那个就是呢，末那识第七识，也就是潜意识所以这个潜意识已经存潜在我们的那个佛性那个本体已经进入了，所以我们只要呢这个立了清口，烧了
我们都看到千口宝轮一升天啊，晚上睡觉的时候做梦都不敢吃分的啦，对不对？那个就是已经进入了潜意识，很深的那个意识啊，都很坚持，不可以，我不可以吃分的。各位有没有经验呐？所以呢，这个叫做已经深入了。那我们在修道只要肯用这个嘞，那个很深的那个潜意识啊，一定可以成道，绝对可以成就了。我们那个力道我们的潜力呀无量无边，发挥出来非常的大。然后我们要把它启发发挥我们的潜力。所以呢了解说呢，我们把那个莫那识转成平等性质。平等性就是凡尘啊，都是平等。虽然他的外表形象以及他的职业工作都千差万别，可是我们佛性都一样，佛性都平等。上至总统啊，下面是流浪汉，佛性都平等的。那呈现的现象呢，是他的果报。当总统有总统的果报，就是累世在利益众生，对众生呢都有利益，所以他可以当总统。那流浪汉啊，就是往事啊，照顾自身呢都照顾得不好，所以就当流浪汉了，没有办法呢，在社会啊跟人家平起平坐，都是果报的呈现啊，那些都虚幻不实在的，所以我们呢，就是要见到平等，在差别之中啊见平等，差别就是形象，平等就是佛性，佛性都是平等，佛的佛性跟众生的佛性都一样，没有大小，没有分别，所以我们了解要呢把那个莫那识啊，就是我们的意根啊转成平等性质。那我们的一已经转了这个呢6、7啊，就是一，然后呢我们再来转前面的5、8，先呢从那个5啊开始转，眼耳鼻舌身那个5啊，然后我们用呢妙观察智啊跟平等性智来指挥前面的眼耳鼻舌身。这样会吗？我们现在的眼睛、耳朵、鼻子、嘴巴、身体呀，谁在指挥？谁在指挥？假如说是佛性指挥，那就太理想了。为什么？因为都不是的。什么人在指挥？他自己在指挥。眼睛呢？眼睛他自己有喜欢看的。耳朵呢？耳朵有自己喜欢听的。鼻子呢？有喜欢闻的气味。嘴巴有喜欢吃的东西身体有喜欢摸的那一种触接触。所以自己发出意念，自己喜欢。有没有发现？尤其我们坤道，假如说经过那个服装店，会不会看里面那个橱窗的服装？会不会？那个时候谁在指挥啊？是不是眼睛在指挥？看一看里面有没有我刚好很适合穿的，对不对？所以我们要了解到，我们的感官他自己会当家就是因为他当家，所以才造业，造了很多的罪业，然后一口气不来眼睛、耳朵、鼻子、嘴巴、身体全部都不负责任，全部都走开了，要谁来收拾啊？佛性要来收拾，所以佛性很委屈平常都指挥不动，叫你卖看那个背，不是这样吗？所以各位浅显，
不要说眼睛不会自己有主动不当家做主，那才真的很奇怪当我们呢遇到很喜欢看的时候，你就只会说那个都是假的，不要看，成功了。这样会不会？想不想做？真的吗？那真的修道就很标准了这个眼就不乱视了，眼睛都会听佛性的话，那佛性就很安慰了那接下来耳朵、鼻子、嘴巴、身体，全部呢都不要当家给佛性当家那个最理想。我们修道就是要这样，要佛性当家，时时刻刻呢都请佛性出来当家，这样会吗？会不会很困难？很容易，对不对？都谈佛性的为的话记得各位都在这边已经答应了成已经发誓说会，我一定要佛性当家那出去的时候这个一下了课一出去了以后，马上要兑现这个当你这个眼睛、耳朵、鼻子、嘴巴、身体在自己要当家做主的时候你就要跟他讲不可以听佛性的话，那修道绝对成的啦。那我们呢在这个第六纪区已经呢转成妙观察智平等性质的时候来指挥前面眼耳鼻舌身你按照我的命令你去做，所以叫成手作智，完成我的命令你去做，成手做成手做的智慧然后呢已经呢都全部听话了，那最后就剩下第八呢就是阿赖耶识。那阿赖耶识它是含藏识我们也有这个研究过，含藏万象万事，全部都含藏在第八识。然后我们呢就把第八识转成大圆镜智就像呢我们这个这个整个脸就变成一个圆镜子啦，我们照镜子那个镜子事来呢得呈现，事气不留，事来则应事气则静大圆镜智那大圆镜智我们要了解到就是我们不容易做到，我们一看到形象都会进入内心，然后产生分别，对不对？那以后呢我们就是要当一个大圆镜，来了你就来，去你就去我都不影响这样很理想都已经到达了我们修道要求的状态大圆镜智因为呢我们在讲这个般若品之前先能让我们了解说我们在日常生活之中应该怎么样马上可以入手，马上可以去修的去改的就是这个地方就是让我们的感官不要当家，最困难就是这个了，因为感官的当家已经很久我们六道轮回已经很久，所以他当家的那个时间非常久，那一下子我们把前面全部都剥夺了，不给他当家，他会反扑了，会不会？会反扑而且那个反扑的力道很强，既得利益我们那个感官叫做既得利益。那现在呢不给他当家我爱看你拢无爱看我爱听无爱听，我爱吃无爱吃，会怎么样？我们台湾话讲抓狂会会抓狂所以呢我们在修的时候就要循序渐进先呢要妥协
先呢给感官一半的权利，然后我们佛性呢一半的权利，一半一半，这个分北当家，这样会不会？现在这个新盖的那一些房子里面都整理得很干净，所以呢到大门口以后就要脱鞋子，然后穿拖鞋，所以那个告诉我们先妥协各位有没有妥协啊？有没有？人家里面已经整理很干净了，你连鞋子都穿进去，有没有啊？有啊。那么没有礼貌，所以那个是告诉我们我们在修道先学这个妥协给感官也一下子不要说把权柄全部都去掉，给他一半跟他商量我们的佛性呢跟他商量说你这个一半那个不好了。像我们眼睛这个喜欢看那个色情片，那个 A 片，那个不好，你修10年看了5分钟的话所以那个不要看，所以感官呢，他也会听话，那佛性呢要坚持，说不要看，才不会污染我们心灵，心灵不要受到污染，然后耳鼻舌身一样，都呢先跟他妥协一半一半，然后呢我们尽量的朝着理想的佛性呢全部当家为目标，这样会吗？会不会？所以呢讲这个5867果因转，让我们能够在日常生活就可以修了，不会说一直只有讲理论，他不知道怎么做了，那样呢就不实际了。所以呢，我们回到了这个般若品第二次日就是隔天呢，唯识君请益，就是唯识君他呢又要请六祖呢来回答一些问题。那么六祖师生作告大众曰。总净心念这个摩诃般若波罗蜜多，六祖呢就跟大家讲说呢要总净清净我们的心，我们的念，让我们的心清净，让念也清净，然后呢来进入摩诃般若波罗蜜多，这个摩诃底下呢六祖都会解说了，摩诃就是我们刚才讲的那个净虚空遍法界，叫做摩诃大，非常的大，很广泛，超出呢我们太阳系不只有我们这个太阳系里面的运转，甚至呢超出整个宇宙虚空，那叫做摩诃，非常的大。般若呢就是妙智慧，各位浅显，这个般若有时候直接就用到佛性本体我们佛性本体也叫做离体，道理的体离体，那离体就是佛性本体，所以我们呢就是了解说摩诃有时候讲妙智慧那有时候就直接讲佛性本体所以我们用非常大的那个妙智慧来到达波罗蜜多。波罗蜜多就是清净的彼岸因为呢我们都讲凡尘是苦海，那既然是苦海要有那个彼岸清净的彼岸，让我们能够上到清净的彼岸所以呢，他的意思就是已经回到家了，很温暖了我们都回到了我们的本位每位呢众生都是佛，都已经回到佛的本位，已经呢都是了摩诃般若波罗蜜多
它的含义呀，也就是要我们来追求我们自己的不生不灭佛性本体可以充塞整个宇宙虚空。那么护云六祖呢又讲善知识菩提般若之智世人呢本自有之这个善知识、善知、善事我们呢就是呢善知真心、善事佛性，这样可以知道真心了吗？即心即佛那个心是真心不是我们的世心因为世心是生灭，是妄心，所以那个不会成佛，一定要真心所以呢我们要呢善知善事认识佛性，认识佛性以后我们呢才会着重凡人呢不认识佛性着重在身体佛性呢没有形象，他就呢忽视了不看重它我们呢已经了解说有，虽然没有形象，可是它有一个体在有一个本体在，那我们要把本体整个都修正出来，我们能够证了就是成佛了所以成佛不是很困难，是看我们有没有心想要成就有的话我们努力研究去做去实践就可以到达菩提般若那个菩提就是觉那个般若我们呢那个佛性的妙智慧那个菩提般若之智那个智慧妙智慧世人本自有之。我们凡人每个众生呢本来都有这个般若妙智慧。我们看文字就是般若，可是呢我们就按照梵文呢因为般若的意思非常多了，不把它翻成中文。那翻成中文的话呢最接近就是妙智慧用智慧我们会落入聪明聪明不是般若所以呢加一个妙妙智慧就是般若。那么此言心理不能自悟那个言就是因为此因为我们心里不能够自己领悟，自己领悟自己有真心佛性自己没有办法知道真心佛性有妙智慧不知道。西甲大善知识示导见现那个甲就借着，西要借着那个大善知识大善知识呢本来就是讲佛的意思佛就是大善知识所以我们要知道呢这个佛他可以引导众生成佛，所以他有资格来引导因为他走过了走过的道路然后来引导我们后人来走，这样都正确可以成就。所以呢要借着大善知识来示导开示教导，让我们都能够见性。所以前显见性的没有有没有都不敢肯定对自己都没有信心。所以我们了解说那个儒家仁义礼智信，信是基中，对不对？然后统事端，仁义礼智，然后兼万善。那我们也说信为道源功德母，长养切知善根，所以信非常重要。那么这个信不是我们要去相信外面的事物，不是是相信我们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各位相不相信相信。启发的美要真的做我们在研究心理心法，我们实际的去做
万念都放下，放下又放下，那个我们放不下的就是我们的不生不灭真心佛性，所以就是要见这个啦，这样知道吗？不是很容易吗？太容易了，我们就会怀疑不可能吗？是这样吗？